只罢年前蔚蓝的天空突然电闪雷鸣，随后一座高塔赫然立在城市中央，无数怪物犹如潮水般屠杀着人类。就在人类灭亡之际，部分人觉醒了超然天赋，他们不仅掌控着超能力，实力更是堪比开了挂的超人，就连怪物在他们面前也只能瑟瑟发抖。也因此他们获得了大量的财富与人民的仰慕，而这些超能者们被统称为执法者。此时年轻男人羡慕地看着屏幕中意气风发的少年，虽然同为18岁，可他至今却只是一个外卖员小哥。回到家中，破旧的信封里铺满了贷款与母亲的医药单。我真是在期待些什么呢？家里乖巧的妹妹早已为他准备好可口的蛋糕，为了这个蛋糕他可是仔细挑选数十家店，可他的衣服明明已经旧得发白了。男人心头一暖，轻轻地揉了揉妹妹的头，随后接过妹妹为他写的爱心卡片。然而打开信封后，他愣在了原地许久，里面的内容正是他日思夜想的执法者邀请函。他简直不敢相信，天啊，他终于要成为执法者了！这样一来，他们不仅可以过上好日子，母亲的病也一定能够治好了。怀抱着梦想的男人激情澎湃地来到了执法者大墓，前台美女笑着让他心中默念打开系统本，这样就能明白他的等级与属性了。然而打开系统后，他的特殊天赋里竟然带了一个问号。听闻此事，前台美女震惊地看着他，祝贺您，没想到您竟然是特殊执法者，有问号是因为您还没有觉醒您的天赋，我竟然是特殊执法者。听闻这个消息的男人激动得颤颤巍巍，我也可以成为那个18岁的天才少年吗？而旁边的前台美女则是让他平稳下心情，接下来会有专门的训练师来让他觉醒天赋。然而下一刻他就睁大了眼睛，眼前正是18岁的天才执法者刘昊天，而他的来意竟是亲自教导这位新晋的特殊执法者。虽然不符合规矩，不过前台美女还是替他们私自处理了。随着他们来到传送门，男人的心情开始激情澎湃起来，他暗自决定一定抓住这来之不易的机会。然而踏过传送门后，竟有buff怪物等待着他。面对男人的惊慌失措，刘昊天让他不要紧张。宇泽啊，接下来我哥为你展示我们执法者的利益。每个执法者需要在不使用技能的情况下击杀100只哥布林，如果花费4-5个小时是高级执法者，2至3小时内则会被评为精英执法者，若是只用了1个小时内将是超级执法者。而作为特殊执法者，所花费的时间仅仅需要10分钟，而眼前这位天才执法者仅仅只用了1分钟就清场了所有哥布林。这正是因为特殊执法者的潜力超出常人100倍，而他要求亲自教导宇泽的原因也很简单，他立志要创造一个全是精英执法者的公会，所以需要大量的天才人员，尤其是宇泽这般优秀的特殊执法者。接下来他会亲自教导宇泽如何觉醒能力。看着眼前面容狰狞的哥布林，宇泽紧紧握住大剑狠狠劈下，这一次我一定要改变自己的人生。5年后，传送门后的树林中，一个男人正举起大剑狠狠劈向魔物，他用尽全身力气才将魔物斩杀，随后他瘫软地跪在地上大口喘气，仅仅是一只哥布林而已，没想到他竟然这么弱小啊！男人颤抖地打开属性窗口，他不甘地捶打着地面，为什么上天要如此对我？本以为5年前执法者的邀请函是他的起点，没想到如今的他杀一只哥布林都需要1个小时，谁会体会到他从天堂落入地狱的感受？天底下岂会有不能升级的特殊执法者？可即便是如此弱小的男人也能拥有训练师的工作，因为他这5年来早已摸清地下城的分。此刻的他正做着香喷喷的饭菜，为这帮新人讲解生存的技巧。虽然新手们在他的指导下已经学会了如何在地下城生存，但是这并不能让他们在地下城横行罢了。在地下城里最恐怖的维克层的守护者，也可以将他们称之为门神。打败这种怪物虽然能获得大量奖励，但是就连精英小队也不愿意面对这种恐怖的怪。看着瑟瑟发抖的新人们，宇泽笑着安慰道：放心啦，我们早就掌握了他们的刷新世界，而且很多特殊工会也在专门狩猎这些宝，大家基本是看不到这些守护者。然而宇泽并不知道的是，不远处的森林里传来野兽的吼叫声，而一只巨型哥布林露出狰狞的笑容，有头看向他们所待的方向。在这5天内，凭借宇泽丰富的经验，新手们已经熟练地学会了游击之术，他们依靠着紧密的配合不断击杀着怪物，只要熬过明天，他们就可以打专职的考试。伴随着憧憬，他们美美地进入了梦乡，而宇泽正忧心忡忡地看着漆黑的夜空。5层里的怪物吗？那第2天清早，新手们已经成为独当一面的哥布林杀手，只要再升一些等级就可以再进入第5。然而荒野中突然传来轰隆轰隆的沙暴声，宇泽看着异象，心里暗自不安，他让众人赶紧破例战斗离开这。多年的训练师让他感知敏锐，这里不是游戏里的副本，而是血淋淋的现实。听闻同伴传来的惨叫声，宇泽急匆匆回头，一位新手由于操作不慎被怪物打碎了腿。就在他即将命丧哥布林时，宇泽的长剑千钧一发地挡住了攻击。看着远处越来越近的沙暴，宇泽祈祷着千万不要出事。然而好巧不巧的是，眼前的怪物正是 BOSS 哥布林。随着他的怒吼，手下的哥布林全部化身狂暴形态。宇泽看着守护者，虽然心中绝望，但是多年的经验还是让他恢复了理智。他急忙扔出了烟雾弹来遮住怪物的视野。随着烟雾弹的爆炸，新人们也一一脱离了战场。通过宇泽多年的经验，他们来到一个山洞埋藏身，捡回一条命的新人们瘫坐在地上喘个粗气。他们从未见过如此巨大的哥布林，而中了哥布林剧毒的新手已经昏去。可是宇泽打开背包并没有找到解毒剂，原来当时逃亡时背包不经意的断开，
而重要的解毒剂也碰巧掉落下来。作为一名训练师，应该负责新人的安全。于是宇泽准备一个人去外出求援。尽管新人们对他这种危险的举动表达不妥，但是他还是笑着安慰道：“放心啦，新手教程区域我早就跑遍了。虽然我只有1级，但是我可是新手区的专家。”谨慎的宇泽在偷偷前行2分半后，发现这里已经被哥布林占据，只能绕。就在他隐蔽地走向距离最近的据点时，一声巨吼震响了整个商。巨型哥布林正狰狞地站在他的身后，伴随着骨折声，宇泽被巨型哥布林狠狠击飞，背后撞在厚重的墙壁上。他引爆了手中最后一颗烟雾弹，而后捡起掉落在地上的信号枪。只要我引走他，新人们就能被探索队找到。心中的责任感让他毫不犹豫地发出信号弹。只要我冷静下来，一定会有活下去的机会。然而下一刻，他愣在了原地。眼前的巨大铁门正是5层考试区，对于只有1级的他来说，进入此地无疑是自杀行为。他不甘地靠在大门上，哪怕是4级的执法者也不敢在这里。但是身后的巨型哥布林已经将他逼向了死角。既然横竖都是死，那我也没什么好害怕的。宇泽怒吼着打开了铁门，就让我看看这里到底有什么鬼东西。伴随着一道亮眼的白光，宇泽耳边响起一声机械音。伴随着系统声音响起，宇泽颤抖着爬了起来。他疑惑地看着眼前的系统框，里面赫然写着第1项的考试为猎杀山羊。那你这5级秘境的任务就这。随着宇泽潇洒一剑捅穿山羊，系统提示他已完成任务，并将为他发放属于他的完美级奖励。宇泽本以为自己逃进此地将是九死一生，没想到这个秘境竟然雷声大雨点小。噗的一下，他耳边传来奇怪的异响，下一刻一团漆黑的漩涡就将他包裹住。然而诡异的东西并未伤害他，而是轻轻地附着在他的身上。惊恐的宇泽醒来后发现周围漆黑一片，而远处传来一个朦胧的声音：“您就是我的主人吧？”随后他的脑海里传来系统声音：“黑银请求与您签订契约，是否同意？”模模糊糊之间，宇泽点下了确定键。宇泽睁开眼，眼前人好像是自己乖巧的妹妹与管理员。激动的妹妹向他说清了来龙去脉。原来在他发射信号弹后，尽管工会将巨型哥布林打成重伤，但是他依旧逃脱了。但是宇泽的努力没有白费，他的队员们被保护得安安全全。在管理员的帮助下，妈妈的病情也逐渐好转了，一切都在向美好的前方发展。而在通过第5关的秘境后，宇泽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尽管他等级依旧停留在 LV1， 但是现在的他已经脱胎换骨。传送门内，低级的新手们正在与怪物搏杀。下一刻，一只脚踏入了低级怪物区域内，新手们宛如被定身般愣在原地。在男人走到下一层的传送门后，他们才敢说话。喂，那个人真的那么有名吗？真的假的呀？我的腿都吓软了。5年间未曾升级的宇泽曾被人赋予无法升级的废物这一称号，但是现如今的他荣获了一个新的称号——新手村的屠戮者。而我们的主角宇泽此刻正面临着无穷的哥布林的攻击，右手的戒指剑光闪烁，随后幻化出一把黑色魔剑。在此魔剑的加持下，宇泽犹如高阶执法者，只一阵众多哥布林就被宇泽潇洒清场。名字吗？此时宇泽想起了在签订契约前那个声音请求为他取。将眼前一众哥布林切成2半后，宇泽灵光一现，那么以后就叫你鹿。什么名字？砰！没错，你就是杀戮的鹿。宇泽在为鹿取完名字后，他的系统矿被无数电流划击杀了众多哥布林后，宇泽的系统矿也发生了变化，他的职业不再是无，而是黑影斗。伴随着宇泽的大肆屠杀，鹿的等级也在不断上升中。此刻宇泽正在思考如何能使用特殊技能灵魂链接。忽然他摆出一个中二的姿势，大喊着：“出来吧，我的灵魂！”然而并没有任何反应，甚至树上的鸟看了都为他尴尬。奇怪啊，我不是为他取名为鹿了吗？为什么不能使用技能？嗡的一声，一道红光闪过，空中唰的一下出现一个蓝色光球。就在宇泽疑惑之时，天空突然席卷起狂风，而引起这异象的源头就是那颗神奇的光球。它不断吞噬着身边可吸食的一切物质，甚至将宇泽的衣服也吃得干干净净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它终于停止了吞噬，而巨大的能量将树林中心都填为平地。一阵鸟兽散过后，宇泽睁开了双眼。此刻他的眼前竟是一把拥有眼睛的魔剑。2个半小时后，宇泽终于弄懂了这把魔剑的来历。他是黑鹰种族，与他签订契约乃是机缘巧合。而他不仅拥有巨大的威力，还配备了极高的战斗智商。至于宇泽担心的安全问题，他也一一回答清楚。我们黑影的选择权只在主人手，黑影也无法攻击主人，而且主人死后签订契约的黑影也会消失。既然如此，就让我来试试你升级后的威力吧。伴随着咔嚓声，又一位强壮的哥布林倒地，吸收兽人的血液后，路的刀身红光闪，
此刻的他正源源不断的升级，在将宇泽的宝石吞噬后，他成功苏醒，而拥有了他的加持下，宇泽的收获速度也数十倍增持中。此刻将宝石卖掉后，本想继续狩猎的宇泽却被人叫住。原来这段期间传送门很奇怪，本是 F 级的图层进去后竟变成了 C 级，而这件事已经导致4位潜力无穷的执法者死亡了。虽然管理员了解宇泽迫切的需要升级变强，但是还是希望他避开这种危险时期。然而传送门里的水晶宝石比新手村的收入高太多了。宇泽思来考去还是舍弃不下，毕竟母亲的医药费与贷款还是一个难题，而出现特殊传送门的概率也很低。想到此，宇泽坚定地点击了召集的页面，并且与此次任务的团长签订了合约。在地球上出现的传送门分别有2大种类，其一是一次通过后就消失的传送门，其二是可以重复攻略的传送门，所以第一种传送门的奖励自然比第二种高很多。而这次宇泽他们选择攻略的正是第一种。宇泽悄悄地瞄了下队友，明明是求职网站召集的队员，后面那2人却看起来很熟悉。突然听觉灵敏的弓箭手提醒大家前方有状况，眼前迎接他们的正是魔物大军。未等指挥说话，队内的肉盾大哥就不由分说地冲在前方，随后重重的盾牌将挡在前方的魔物撞得4分5裂。在宇泽这种箭势袭击时，队内的弓箭手也早已瞄准了魔物的脆弱部位，在他们井井有条的配合下，眼前的魔物被一扫而空。而令指挥震惊的是宇泽恐怖的团战能力，只见他犹如切瓜砍菜般将怪物全部斩杀。肉盾大哥看得津津有味，甚至忘了自己盾牌上还挂个怪。众人原地歇息了片刻，决定继续向前行动。陆泽悄悄地向宇泽抱怨，用他来砍斧是简直侮辱他的能力。而宇泽一心只顾安慰陆，并没看到角落旁队友正在窃窃私语。他们心中早已为宇泽制定了一个完美的计划。来到 BOSS 房后，队长开始为队友们排兵布阵。在他们用腐蚀药水将铁门摧毁后， BOSS 正背对着他们。队长随后使用了弓箭手的绝技爆炸箭矢，被惊醒的 BOSS 分内的举起双拳冲向他们，却是早已准备好的肉盾大哥举起大盾狠狠冲向最前，没后硬生生抗住了 BOSS 狂暴一击。在肉盾大哥飞出去后，2位剑士则勇猛地承接了攻击的众人。在被2位剑士狂砍了10几刀后， BOSS 睁着血红的双眼开启了技能，只见他蹲在地上萎缩成一个肉球。趁此机会，宇泽高高飞起。此时耳边传来与陆同化率提高的消息，通过重力，宇泽将积蓄已久的一剑狠狠劈下。就在众人吃惊的目光中， BOSS 被宇泽一击打败。而在陆吞噬了 BOSS 的血后，获得了新的技能。王宇哲也没想到还有这种好事，而小队的其他成员震惊之后，竟然发现这个 BOSS 竟然还出了一把武器，而且还是附带麻痹效果的短剑。而这时队伍中的战士找过来，一脸坏笑的说道：“兄弟，想要那个短剑吗？一会儿我跟剑士出手帮你抢过来，怎么样？”王宇哲闻言当然明白对方的想法，只是没想到会是以这种方式拉拢自己。就在小队准备分配战利品的时候，那名战士竟然突然发难，向着队长冲去。但是没想到王宇哲竟然一把将其拦下，并按翻在地。原来在一开始，王宇哲就已经注意到这个队长不简单，而一直跟随在他身边的那个女人更是给他一种十分威胁的感觉。而此时再看2人的反应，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而发生了这种事，王宇哲也不愿在此多做听业，随即拿起麻痹短剑说道：“这个就当做我刚刚救了你的谢礼吧。现在 BOSS 也打完了，我想再去副本其他地方转转，就不跟你们一起了。”而王宇哲的真正目的却是想要试一下自己的新技能。通过这段时间的摸索，他也渐渐弄清了黑影鹿的能力，不但可以通过杀怪获得经验值，鹿还会通过吸血增加自己的属性值。哥布林的血可以增加敏捷属性，兽人会增加力量，而丧尸的则会增加生命。虽说自己的等级依然还是1级，但是在黑鹰属性的同化作用下，他已经远超同等级执法者。但是当王宇哲再次回到 BOSS 房间准备领取通关奖励离开时，却发现 BOSS 面向的墙壁竟然泛起一阵阵云波，直觉告诉他这里面似乎藏着什么好东西。王宇泽打穿 BOSS 房中的墙壁，走进一个密室中，待到灰尘散去，一柄白色长剑赫然插在石块中。随着王宇泽的靠近，白色长剑仿佛发出扑通扑通的心跳声。王宇泽双手握住剑柄，传来了女人的声音：“你好，我的主人。”王宇泽发现自己的意识进入了白色空间，和上一个黑影幕的感觉完全不一样，于是开口问道：“你就是隐藏在剑中的黑影吗？”对方回应道：“我一直在这里等待着自己的主人，能麻烦您给我起一个名字吗？”王宇泽不假思索地说道：“以后你就叫艾尔吧，并黑影艾尔与您签订契约。”王宇泽握住白剑艾尔，没想到这次竟然这么顺利。他的话音刚落，整个密室开始垮塌，系统提示响起，被艾尔封印的恶魔已经苏醒，因封印被解除，传送门开始崩塌。杜和艾尔急忙催促王宇泽离开，无数巨石从顶部落下，王宇泽使出吃奶的劲，终于在最后时刻进入了传送门。传送门被回引来了社会的关注，但此时的王宇泽已经悄悄离开，整理这次冒险获得的水晶，还额外获得了一张守护卷轴。虽然他无法治疗妈妈的病情，却可以稳定病情，而且我也可以通过卖出水晶来治疗妈妈了。随后王宇泽来到魔塔的第5层，这里完全就像一座城市了。王宇泽穿过人类据点，来到6层，又开始了刷怪之旅。7层、8层以及9层
在前几天我做梦都不敢想到过会来到这里。看着手指上的鹿和艾尔，虽然因为要分摊经验导致升级速度变慢了，但是多亏同化的技能，自己也变强了不少。艾尔告诉王宇泽，他由于长时间封印，一只恶魔失去了力量，顿时让王宇泽压力大增。我必须抓紧收集更多的黑影，来提升自己的实力。鹿问道：“你知道哪儿有黑影吗？”王宇泽转头来到了拍卖场，他坐在观众席上看着场中的拍卖，心中问道：“你们有没有感知到什么？”鹿和艾尔都表示没有感知到。王宇泽这才感觉出来，黑影这种东西不是烂大街的货。正当王宇泽以为白来一趟的时候，最后一件拍品伤心手镯被摆了出来。鹿和艾尔几乎同时说道：“那是黑影。”最终王宇泽以大价钱拍下伤心手镯，觉得这价格也太贵了吧。艾尔安慰王宇泽，没办法，毕竟是稀有物品。而鹿则嘲笑王宇泽是个穷逼。王宇泽又想到自己的那把麻痹短剑卖出60万，顿时露出了猥琐的笑容。于是王宇泽特地去超市买了食物，准备好好犒劳一下自己。吴泰龙打来电话，得知王宇泽刚刚进了传送门，大骂起来。王宇泽表示自己只是进了一个 F 级的传送口而已。和吴泰龙挂断电话之后，王宇泽走在回家的小巷子。现在我也有肉吃了。听着鹿和艾尔吵嘴，觉得生活好像充满了希望。当王宇泽走上长长的台阶，一个传送门出现在他面前。温馨提示：刚出现的传送门没有危险，请及时联系协会，禁止进入，保留好证据。作为第一发现者，协会给予售卖或者优先攻略传送门的权利。传送门管理部部长吴泰龙看着最新的传送门情报，这不是在宇泽家附近吗？发现者就是王宇泽。吴泰龙很快赶到现场，找到王宇泽，想跟他好好谈谈。两人来到一家咖啡厅，吴泰龙一杯咖啡咕咚咕咚的下肚后，这次的传送门是 F 级，你是想自己去攻略对吧？王宇泽笑道。你也知道，我现在比以前进步了很多。吴泰龙知道王宇泽的倔脾气，不再阻止。你现在爬到几层了？王宇泽说道。第11层。我今天刚刚通过了10层的考试。吴泰龙说道。我给你4天的时间准备，然后来找我，我要测试一下你的实力。如果准备不足，休想进入传送门。4天过后，王宇泽跟着吴泰龙来到总部地下对练室。吴泰龙邀请王宇泽加入协会，以他现在的实力可以胜任要员或者其他职位，但王宇泽拒绝了。他看着吴泰龙，只是解开了袖口。不是说对练吗？您的武器呢？吴泰龙尴尬的挠挠脸，看来我一直坐办公室，没想到被你小瞧了呀。吴泰龙只是简单的一个直拳，一道罡风猛烈的冲击向王宇泽。吴泰龙笑道：“臭小子，我可是超级执法者。”吴泰龙仅仅摆出一个准备姿势，就散发出恐怖的威压。王宇泽马上意识到自己是打不过他了，但他也不会轻易放弃。请多指教。话音刚落，一个大脚就来到他的面前。王宇泽急忙将路切换成长剑进行格挡，他直接被震飞了10几米远才停下。吴泰龙好奇地问道：“你真的做好进入传送门的准备了吗？给我认真一点，在传送门里稍有不慎就会丢掉性命。”王宇泽这才意识到自己太自满了。在3天前，他来到西门装备批发市场，他假装在打电话，实则是让鹿和艾尔寻找黑影，转了一大圈都没有任何的发现。便宜没好货，好货不便宜，这句话真的一点不假。这时，一个跟人争论的小孩吸引了王宇泽的注意力。小鬼，你能不能带我去你爷爷的店看看？正在拉客人的小孩一脸兴奋。好啊，跟随小孩走进地下室。鹿、艾尔，你们没看错吧？艾尔说道。放心吧，主人，那孩子穿的衣服里就有一件黑印，虽然是人为添加的，但拥有着跟黑影同样的力量。鹿的声音响起：“你这混蛋，抢我的台词！”小孩打开店门。爷爷，我带客人回来了。老者说道。小豪，爷爷说过不要带不识货的人过来。当房门打开之后，王宇泽惊讶地发现这间店铺里所有的装备里面都有黑影。王宇泽来到一间平凡的商店，没想到里面全是拥有黑影的装备。铁匠黄志宏看也不看王宇泽：“我是不会把装备卖给一个什么都不懂的人，你还是回去吧。”王宇泽说道。我可以使用啊。黄志宏满是不屑。别胡说八道了，看完赶紧走吧。王宇泽拿起一把剑说道。无名之剑，等级79级。这下轮到黄志宏震惊了。不会吧，你能看到那把剑的属性吗？王宇泽反问道。当然了，难道你也能看到吗？黄志宏叹息了一声。那你随便挑吧。身为一名铁匠，我希望有慧眼的人使用我制造的武器。王宇泽拿起那把剑。现在开始，你叫夏福咪。黄志宏和小豪看着像傻子一样的王宇泽。艾尔传音道。看来他不喜欢这个名字。王宇泽连续试了很多剑都没有反应，他都有的怀疑里面到底有没有黑影了。陆傲娇的说道。不是每个黑影都那么喜欢主人您的，我和艾尔是没有办法了。直到最后一件盔甲，王宇泽无力地摸向他。你的名字是布尔哈特。顿时一阵光芒乍现。黑影布尔哈特与您签订契约，佩戴者能力不足，无法发挥布尔哈特的全部力量。回到王宇泽和吴泰龙对练，王宇泽猛然冲向吴泰龙，在吴泰龙面前高高跃起，双剑同时向吴泰龙斩去。
没想到吴太龙只是右臂轻轻一挥，就挡下了王宇泽的攻击，大声呵斥道：“你到底在犹豫什么？快使用全力攻击过来，不然你可是伤不到我一根汗毛！”王宇泽握住还在抖动的双剑，部长以前可是一名超级执法者呀，又是全力挥出一剑。吴太龙撇头躲过，一个闪身来到王宇泽的身后，握紧那足有沙包大的拳头，朝着王宇泽的腹部猛烈一击。布尔哈特启动被动技能，反弹了对方的大部分伤害，一阵轰鸣声响起，王宇泽直接飞了出去，重重撞在身后的墙上。王宇泽掉落在地上，就是一阵难受。吴太龙扔来一瓶药品，这东西可以治好内伤。王宇泽手臂都有点发颤，一时间无法拧开瓶盖。真是的，这么贵重的东西，为何要装在这么个破瓶子里面？吴太龙说道：“臭小子，你合格了，没想到你真的能伤到我。刚才你是怎么做到的？”王宇泽笑了一下：“我只是使用了装备而已。”第二天，吴太龙和王宇泽来到传送口，说明了要求，在7日内没有攻略完传送门，协会的要员们就会出手。我给你5天时间，如果你还没有出来，我会亲自进去揪你出来。王宇泽笑道：“没那个必要吧？”吴太龙说道：“我出面至少能少花点钱。”吴太龙又是一阵唠叨，王宇泽心中暗想，这里的传送门跟上次的不一样，他有必要这样吗？我走了。随即王宇泽踏入传送门，进入传送门之后，一只饿狼扑面而来，王宇泽一剑从其喉咙刺入，往上一提就将饿狼斩成了2半，随即看向从洞穴中慢慢走出的狼群，升级之路开始了。一阵刀光剑影，随着一大片饿狼倒地，路、艾尔和布尔哈特的等级都在快速提升。王宇泽看了一下手表，差不多打了5个多小时，看着身边掉落一地水晶 S 级传送门中的小怪，对付起来还是蛮轻松的。以他现在的实力，不自攻略虽然有点勉强，但也算我运气不错了。王宇泽原本想考一个执法者证件就好了，但是考试的时候必须卸下所有的装备，如果没有黑影他们在身边，王宇泽只是 LV1， 根本无法通过任何考试。艾尔说道：“只要主人的能力变强了，就算离得很远，灵魂也是能连接的。”话虽如此，王宇泽却不知道怎样才能使自己变强。鹿说道：“哪儿来的那么多顾虑？”听到鹿的话，王宇泽随即想起来鹿的技能同类相识是什么意思？你该不会是……鹿仿佛知道王宇泽想到了什么，你疯了吗？想什么呢？王宇泽站起身来，看着自己的背包装满了水晶，看来得买一个空间袋了。看到最外面的增益药水，王宇泽觉得把它们喝完了就有位置了吧。王宇泽咕噜咕噜的一口气全部喝下，力量、速度、体力等属性都加了5，直接朝着 BOSS 的方向走去。前方传来光亮，艾尔说道：“BOSS 就在前面了。”王宇泽从山洞中走出，在前方的山谷中央，有一只巨大的狼王就趴在那里。王宇泽觉得这栋无数次被攻略的其他传送门不同。苍狼察觉到有人到来，张开眼睛露出红色的眸子，站在那里发出低沉的怒吼之声。鹿说道：“我擦，他好像很厉害啊。”艾尔也说道：“主人，请您务必小心。”王宇泽也察觉到苍老的压迫感比上次的塔勒强太多了，这才被称为 BOSS。苍狼仅仅是用力一个跳跃，便快要逼近王宇泽的身前。王宇泽急忙将鹿和艾尔挡在身前，往左侧一个挪步，一剑刺向苍狼的脸部。没想到苍狼的皮太厚，刺得太浅了。苍狼也没有想到自己主动攻击之下，而自己竟然受到了对付的伤寒，压低自己的身体，猛然往上一个冲击，直接用头将王宇泽顶飞起来。王宇泽飞出好几米远之后，在地上又滑行了好几米才停下来。他也没有想到 BOSS 的防御力那么高，看来只能打拉锯战了。看着苍狼那凶猛的样子，王宇泽也是完全不怂，毕竟他可是很擅长打拉锯战的，一人一狼在山谷中你来我往，最终还是狼王被王宇泽击倒在地，身世惊险啊！幸亏来之前喝了增益药水，再加上布尔哈特的帮助，否则我早就死了。看着心有不甘的苍狼，王宇泽再次将鹿切换成长剑，我现在就来送你上路。随着一剑刺入，恭喜您打败传送门 BOSS 苍狼，您获得了经验值。鹿吸收了苍狼的生命值，增加了敏捷属性。系统界面一阵晃动，在王宇泽的一阵懵逼中开始使用同类相识。随着一阵血花飞溅，庞大的苍狼身形正在慢慢消逝。鹿吞噬了苍狼，苍狼已被黑影化，一颗蓝色水晶漂浮在空中。王宇泽看着掉落在手中的蓝色水晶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鹿回应道：“我也不知道啊，竟然能把怪物黑影化，这简直闻所未闻。”王宇泽向艾尔问道：“你遇到过这种事吗？”艾尔也表示自己没有遇到过，对不起，没有帮到您。王宇泽也只能无奈地说道：“好吧。”这时旁边的鹿很是不服气：“你对艾尔为什么那么温柔啊？”王宇泽没有回应这个问题。现在你能召唤苍狼吗？鹿回道：“不可以。”王宇泽自言自语道：“这就奇怪了，艾尔好像没有同类相识。”王宇泽于是看向自己的属性窗，没想到黑影苍狼竟然在自己的属性窗上，召唤他难道又要大呼他名字吗？想到当初召唤鹿的时候，差点把自己的内裤都吸收了，算了，以后再说吧。于是站了起来，既然知道了同类相识的技能效果，还得到了一颗比紫色水晶高一级的蓝色水晶，
也该去奖励房了。王宇泽四处张望，却没有在附近发现一点动静。如果想去奖励房，要触碰 BOSS 的身体，但苍狼的尸体被鹿吃掉了呀。在太阳永不落山的传送门里面，王宇泽整整寻找了2天。艾尔建议道，离开这里向外寻找帮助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法。王宇泽说道，不行，如果像秋丽式的传送门一样发生崩塌的话，我肯定会被怀疑的，而且我出去之后找不到攻位的方法，估计会出现传送门扭曲现象，最终导致大量人员死亡，解铃还须系铃人。艾尔夸奖道，主人好有责任心啊。而鹿吐槽道，他不就是在自讨苦吃吗？王宇则骂道，不要吵了，过几天泰龙哥就要进来了，这样至少能避免最坏的情况发生。鹿也表示那个人类确实很强。第3天，王宇则将山谷翻了一个遍，但没有任何收获。王宇则吃着棒棒糖，看来只能将剩下的怪杀完了吧。随后王宇则进入每一座狼穴，在第5天将最后一头恶狼击杀之后，外面的山谷发出一阵耀眼的光芒。画面一转，王宇则和吴泰龙来到一间装有隔音结界的浴室。如果你再晚出来2个小时，我就要杀进去了。按照你的实力，我以为你只要2天就够了。王宇则和吴泰龙坦诚相待，其实第1天我就打完 BOSS 了，只是出了一些问题。吴泰龙看向王宇则，什么问题？你不是打完 BOSS 吗？王宇则说道， BOSS 尸体突然消失，导致我进不了奖励房。吴泰龙问道，那后来你怎么解决的？王宇则说道，我直接杀光了剩下的所有怪。吴泰龙这才知道，见到王宇则时他抱着那么多水晶，当我杀完最后一只怪之后，传送门所有的能量就汇集在刷新 BOSS 的地方。当时的场景就像整个世界开始碎，并把碎片强行塞进某个洞一样，最后所有能量汇聚成为一个光球。恭喜您获得黑影碎片。吴泰龙问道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王宇则说道，有可能整个传送门就是一个黑印。王宇则和吴泰龙沟通过后，吴泰龙将王宇则获得的水晶卖了，他大约获得了30万。两人走出执法者总部，吴泰龙问道，你是不是要去医院啊？王宇则表示，虽然他打电话确认过，但还是想过去看看母亲的情况。吴泰龙拿出车钥匙，上车吧，我送你过去。于是王宇则不情不愿地坐上了吴泰龙粉红轿车，向着医院驶去。来到医院之后，王宇则带着妹妹出来买点东西吃。躺在病床上，王宇则的妈妈说道，谢谢您一直以来照顾我们家宇则。吴泰龙摸着头笑道，您客气了，其实被照顾的人是我才对。妹妹凌云一边走一边哈欠连天。王宇则问道，马上要考试了吧？凌云转过头说道，我刚当兵一会儿，就是为了通宵学习。王宇则说道，别太勉强自己，保护身体。凌云狡黠地笑道，那哥哥给我买一张守护系的符咒吧。这时对面走过来一个老婆婆，你就是凌云的哥哥吧？凌云问道，老婆婆您还没睡吗？老婆婆笑道，我出来走走，听到你的声音就过来看看。抓住王宇则的手臂，有你这样的哥哥，难怪凌云这么懂事，你这小子可真有精神。王宇则笑道，谢谢夸奖。老婆婆从2人身边走过，没走几步回头看向王宇则，你身体里有好几种能量，千万要守住本心啊，希望你可以逆流而上。王宇则看着老婆婆消失在走廊中，他是什么意思？难道他知道什么吗？第2天，王宇则从陪护室中走出，医生找了过来，请问您是李真蕊的家属吗？王宇则问道，两位有什么事吗？医生咳嗽了几下，我能跟您单独聊聊吗？魔塔入口处，几个人正在商量接下来去吃点什么。看到王宇则从旁边走过，那不是新手区屠戮者吗？我可是他的粉丝，想上去打个招呼，但是看到王宇则那狰狞的表情，只得作罢。原来那天医生告诉王宇则，他妈妈的情况已经很严重了，虽然他自己很难受，但一直没有告诉母，他最多只能活1年了。王宇则目光泛红，只能奋力迎上面前的巨怪，这都怪我，如果我早点鼓起勇气进入第5层，就不会发生这样的悲剧了。魔塔19层，数名执法者听到动静，看着背着大包小包的王宇则，天哪，他的背包里面不会都是水晶吗？他该不会就是半个月从11层打到19层的疯子吧？突然一道不合时宜的声音响起，你不觉得很重吗？要不要我们帮你拿点？来人正是无法无天的鲜血执法者集团蓝精灵公会带头之人笑道，你聋了吗？问你话呢？王宇则直接将路切换成长剑架在对方的脖子上。那名男子尴尬地说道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王宇则散发出浓烈的杀气，闭嘴，不然就得死。在你亲人生命垂危之际，听到最好的消息莫过于得知了万能药水的下落。在王宇则和蓝精灵公会对峙之时，一名协会的人员跑了过来，那名蓝精灵小头目马上顺势跑开了。发生了什么事情？王宇则转头看向协会成员，那名协会成员亮出证件，我是执法者协会19层管理员程鹏，请您配合我们工作。王宇则指了指跑掉的蓝精灵公会，是他们要抢我的东西。程鹏看了看王宇则身上那么多的物资，实在是您太招摇了。对了，您是王宇则吧？画面一转，王宇则被带到了吴泰龙的办公室，想到程鹏竟然因为找到自己获得了奖金，我犯了什么事？竟然被通缉了。吴泰龙笑道，还不是你进了魔塔之后失踪了半个月。王宇则有点惊讶，就因为这个理由吗？吴泰龙说道，
还有其他事情。你母亲还有一丝希望，你应该知道一个可以治疗所有疾病的道具——万能药水，是号称可以治疗一切疾病的灵药。王宇泽这段时间为了治疗母亲，当然打听过了，到现在只有3瓶。在魔塔刚现世的时候，第一个通过50层的马克安德雷获得了1瓶，而剩下的2瓶来自传送门的通关奖励。而这2个传送门的共同点就是迷宫型传送门。据说在迷宫传送门里面分布着不同等级、种类繁多的怪物，更有强大的 BOSS 和各种陷阱，是号称最难挑战的传送门。而且进去的条件非常简单，就在2天前，北美那边出现了第3座迷宫型传送门。你洗澡之后去医院看一下你母亲，还有你背包里面的东西，我会帮你卖掉的。在看过母亲之后，王宇泽来到执法者总部找到程鹏。程鹏笑道：“部长让我来给你当向导，资料和相关手续已经办好了，物资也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我们就直接出发吧。”王宇泽叫住了程鹏，花费了20分钟通过了魔塔第20层。恭喜您通过考试，技能同化进阶为同化翼。王宇泽看着自己的属性窗，虽然我暂时只能共享 35%， 但比之前强了不少。而一旁的程鹏看着王宇泽只花费20分钟打通第20层，王宇泽问道：“我们出发吧。几点的飞机啊？”程鹏说道：“我们直接去第5层。在广阔的魔塔里，因为很多区域问题，很难遇到其他国家的执法者，但魔塔也连接着世界上的各个区域。”王宇泽和程鹏来到第5层的协会据点，走进有2个守卫看管的电梯。王宇泽感叹：“在电力严重不足的魔塔里面，你们竟然安装了电梯，这东西是靠什么驱动的？”程鹏露出自豪的表情：“这是用一种水晶驱动的，这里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，所以说这整座建筑都可以算是一种道具。”当电梯门打开，一排排的传送装置出现在王宇泽的面前。王宇泽也没有想到自己有一天可以用到这种装置，这可是机密中的机密，这也表明吴泰龙部长是一个能量巨大的人。于是王宇泽和程鹏跨入属于北美的传送装置，来到北美洛都之后，王宇泽看着收集来的情报，此次一共有3名超级执法者来攻略这个传送门，北美的迪安、斯尔德，欧洲的雅典娜，以及我们新摆的魔王。王宇泽也不知道能不能从这些人手中讨得便宜。在一排排坦克的防守前，王宇泽看到了第3号迷宫型传送门海拉迷宫。一个暗处的女子看着正在通过检查的王宇泽：“那是我们新摆的人，巴尔，你知道他吗？”巴尔动了动眼镜：“我也是第一次见到，好像是协会那边的人发动了探视相关的技能。他采 LVE， 没有任何技能不说，看起来也不像一个特殊天赋者。”紫发女子也认真看向王宇泽，有点意思，他还是我喜欢的类型。在海拉迷宫入口处，王宇泽躲开巨大的蜘蛛，程鹏趁势拿着长矛冲了上去，随着长矛刺入蜘蛛怪的头部，嘣的一声，蜘蛛怪就爆碎开了。王宇泽笑道：“辛苦了，你也该回去了吧？”程鹏将自己的长矛收了起来，已经快过去15个小时了，考虑到回去的时间，我建议您现在出发吧。王宇泽感谢过程鹏之后，拿着可以无限喷漆的道具做下标记，开始对海拉迷宫进行探索。拿出了一个毛线团，这是一个一次性道具，在使用之后可以回到传送门的入口，这也是吴泰龙交给王宇泽的保命道具，这可是十分宝贵的道具啊。但王宇泽也决定了，在找到万能药水之前，他是不打算使用这个毛线团的。突然传来一个小女孩的惨叫声，王宇泽急忙切换陆和艾尔：“你们有没有听到小女孩的惨叫声？”陆劝说道：“主人，我觉得不太对劲，劝你不要过去。”王宇泽却觉得如果是陷阱，前去打探一下也没有什么坏处，说不定还能避免更大的麻烦。随着王宇泽找过去，很快便看到一个小女孩被魔藤缠住了。王宇泽看到这个女孩也并没有掉以轻心，一个小女孩怎么可能随便出现在传送门里面？难道是幻觉类的陷阱吗？这时小女孩哭着说道：“妈妈，对不起，我还没有弄到你的住院费。”这下子恰好触碰到王宇泽的软肋，他觉得这个陷阱连7岁小孩都骗不了吧，但还是忍不了。几个剑花切碎藤蔓救下小女孩，两人来到一个小墙角。王宇泽盘问道：“你说你跟队伍走散了？”名叫郑雅莲的女孩是个觉醒增益技能的特殊能力者，她哭着说道：“一不留神他们就不见了。”王宇泽也知道增益类的能力者很抢手，便顺理成章地接受了郑雅莲的身份，将一张驱怪符递给她，她可以维持1天，这期间你应该能找到你的队员了。郑雅莲猛然站起，大说：“你可不可以带我一起？”即使看到那眼泪汪汪的可爱表情，王宇泽也没有放弃原则，直接拒绝了他。身为执法者，你应该自食其力。郑雅莲抓住王宇泽的衣袖：“求你了，我擅长辅助，肯定能帮上你的忙。”王宇泽转过头说道：“我的目标是打通这座传送门，所以无法带你离开。如果我通过了传送门，万能药水也不能分给你。”郑雅莲急忙说道：“我可以不要万能药水，希望你带着我。”王宇泽也不得不接受了这个可以辅助的队员。在郑雅莲的辅助加持下，接下来的2周，王宇泽开始快速杀怪升级。王宇泽和郑雅莲在墙角有说有笑地吃着食物，突然后方传来动静，王宇泽往后看去，后方北美的超级强整迪恩·斯尔德带领着大批正义联盟的成员走了过来。王宇泽觉得对方是超级执法者，肯定已经发现了自己，如果把我误会成探子，说不定会被攻击啊。
就在王宇泽准备离开之际，一把大剑打破王宇泽身后的围墙。弱小的蚂蚁往往自作聪明，躲避在大象的庇护下，却没有想到大象只要动动脚，就将它轻易踩死。敌烟，斯尔德随手将自己的重剑丢出，旁边的手下问道：“会长，您怎么了？”斯尔德看着破碎的围墙，没事，估计是我看错了。另一边，王宇泽和郑雅莲逃到一个山洞之中。好什么啊？我们又没有做什么坏事。王宇泽谨慎地说道：“如果对方将我们当成探子，会被攻击的。”郑雅莲问道：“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要不要躲远一点？”王宇则却是说道：“不用，我们只要保持距离，一直跟着他们就行。毕竟他们是一支强悍的队伍，跟着他们可以减少我们走错路的几率。”一路跟着正义联盟的标记，王宇则果然没有遇到什么怪物。正在他得意的准备向郑雅莲炫耀之际，发现他竟然不见了。路和艾尔传来警报，快逃！这时斯尔德突然出现在王宇泽的身后，臭老鼠，终于抓到你了！王宇泽来不及做出任何反应，斯尔德仅是一掌就把他拍在了地上。他这才意识到自己飘了，虽然可以伤害到部长这名超级执法者，但毕竟部长那是放了水啊！意识渐渐模糊，陷入昏迷。一个大耳刮子打醒王宇泽：“你终于醒了，快说，是谁派你来的？”王宇泽不会说英语，他也猜到他把自己当成了间谍。斯尔德看着王宇泽：“你到底是谁？你用什么办法骗过了我的感知？只要你说实话，我留你全尸。”王宇泽当即大叫起来：“我不是间谍，我只是在打怪而已。”斯尔德很是惊讶，难道他不会英语吗？他不会在演戏吧？看向后方的罗杰斯：“看你的了。”王宇泽认出这个人，他在新百被报道过，登上了名人榜。罗杰斯靠近王宇泽：“你应该认出我了吧？毕竟我在新百也很出名的。我们看完包里的东西过后，才发现你是个新百人。哎呦，这里面可都是高级道具啊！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们会长现在特别敏感。”王宇则顿时觉得这个感觉不错，既然对方给我安排了翻译，应该不会害我了吧？罗杰斯笑问道：“你是那个工会的，为什么要跟踪我们？而且是用什么办法躲避会长的感知？”王宇则急忙说：“这都是误会，我只是来打怪的，本身也没有加入过任何工会，而且我也没有做过欺骗你们会长感知的事情。”罗杰斯笑道：“这样啊！”直接拔出了腰间的匕首，猛然刺入王宇则的大腿。顿时王宇则发出了杀猪般的惨叫：“你这小子也太弱了！我真搞不懂你这种弱鸡为何要来这里，这才刚开始就想让我浪费药水吗？估计你的目标也是万能药水吧。”后方一个老者看着常见状态下的鹿和艾尔，这两把剑非常特别，我看不到他们的任何属性，而且钝到连兽皮都割不开。斯尔德沉思了一下：“你先好好保管着，回去以后交给攻防处理。”那名队员顺势拍了一下马屁，在会长的圣剑卡利恩面前，一切武器都是破铜烂铁。罗杰斯将王宇泽的治疗药水倒在刚刚他捅出来的伤口上，正是可惜啊，浪费了这么珍贵的药水。也有那种眼神看我，这都怪你太节约了，所以你可以招了吗？到底是谁派你来的？王宇泽说道：“我的目的不是为了练级，但确实是一个人进来。”罗杰斯一个大耳刮子：“你敢耍我？在你醒来之前，我们已经看过你的等级了，我们甚至没有专门使用束缚执法者的道具，那只是一根普通的绳子。像你这样的废物，这么可能是自己进了传送门，真当我是傻子吗？”斯尔德说道。罗杰斯，先休息一下，吃完饭再继续。罗杰斯直接赏了王宇泽一脚：“我劝你还是识趣一点。”王宇泽这才意识自己是多么愚蠢，竟然奢望自己可以在超级执法者的面前占到便宜，他甚至连一根普通的绳子都挣脱不开。在另一边，欧洲的势力探查到了正义联盟的位置，转头看向他们的圣女雅典娜。被正义联盟囚禁的3天里，王宇泽的手指和脚趾被砍断27次，肢体被切割63次，贯穿伤多达121次，殴打更是数不胜数。那一地的血渍仿佛就在述说这3天的惨状。斯尔德看着王宇泽：“算你狠，如果你这小子有点实力的话，说不定我会招揽你。”布鲁斯，把他的剑拿过来。本来想把你的剑融掉的，但我该变主意了，我不能侮辱你这种战士，就让你的剑送你上路吧。斯尔德接过路之后：“放心吧，不会太疼的。”斯尔德将鹿抵在王宇泽的腹部，恰好达成条件，您与黑影木的灵魂重新链接。王宇泽猛然挣开绳子，转手将鹿夺了过来，猛然往斯尔德刺去。没想到王宇泽的全力一击竟然被斯尔德单手抵挡了。原来你隐藏了实力，怪不得你身上有魔王的气息，终于知道他为何对你感兴趣了。看来你这小子是被他利用后抛弃的玩物。王宇泽想把剑抽回来，却发现对方纹丝不动。话说你是怎么做到的？这种事情即使是魔王也做不到吧？就在王宇泽犹豫要不要使用毛线团的时候，雅典娜发动了攻击，阿尔忒斯之剑刺穿了斯尔德的手掌。好久不见了，斯尔德。斯尔德完全不在乎手上的伤势，直接将阿尔忒斯之剑折断。你这是要向我们正义联盟宣战吗？雅典娜笑道。我们何时停战了？猛然将手中的长枪掷出，斯尔德也开始认真，将自己的圣剑卡利恩立在自己的面前，一道巨大的盾牌挡在他的面前。长枪和盾牌碰撞之后，发出震耳欲聋的响声。斯尔德看向罗杰斯，盯着那个小子，别让他跑了。随即拔出卡利恩，带领正义联盟的成员向雅典娜杀去。
顿时山谷中就像地震了一般。罗杰斯笑道：“仅仅是打斗声都能让人毛骨悚然，不觉得他们很恐怖吗？我偶尔会觉得他们是高高在上的神呢，你觉得呢？看来你已经快要坚持不住了。如果失手将你杀死，相信会长也不会怪我吧。”罗杰斯突然从原地消失，来到王宇泽的身后。既然被你发现我是变态，那为了我的名声，我必须将你斩草除根。就在罗杰斯即将砍到王宇泽的时候，王宇泽施展了布尔哈特的反击技能。罗杰斯一不小心被炸得七荤八素，待到烟雾散去，罗杰斯已经躺在地上一动不动。而布尔哈特因为超过可承载的极限，布尔哈特的灵魂消散。面对一个折磨了你3天3夜的敌人，当他落在你的手中，你会选择饶他一命吗？看着倒地的罗杰斯，王宇泽举起鹿。罗杰斯哭喊道：“求你饶我一命！”可王宇泽也并非圣人，直接用鹿刺穿罗杰斯的身体。做完这一切之后，王宇泽倒在地上休息。这时一个女子走了过来：“宇泽哥。”王宇泽迷迷糊糊的，以为是自己的妹妹凌云呢。郑雅莲骂道：“我是雅莲呀，如果我救你一命，再给你一瓶万能药水，你要怎么报答我呀？你可以一辈子做我的奴隶吗？”王宇泽沉默良久，那再加一个条件，杀了斯尔德，毁掉正义联盟。郑雅莲笑道：“这不是2个条件吗？你当当只说加1个呀？好吧，我答应你了。”在王宇泽昏迷的最后一刻，还有帮我抢回那把白色剑。郑雅莲看到王宇泽陷入昏迷，对着后方的巴尔说道：“刚才我看到了很有趣的一幕，此人看起来很善良，但本性却很邪恶。你看到刚才他杀人时的表情了吗？他并没有害怕，而是准确地刺入了对方的要害。”巴尔看着还没有凉透的罗杰斯，这小子怎么办？郑雅莲迈出一步，原本矮小的个子快速生长，头发也变成了紫色。如果他没有死，那就留给王宇泽吧，毕竟复仇这种东西就像酒一样，时间越久味道越纯。巴尔笑道：“天哪，魔王降临了！”郑雅莲骂道：“闭嘴吧你，那就是好事之人，随便给我起个称号，我可是要诛杀魔王的人。”王宇泽的意识陷入到一个牢笼中，他的面前出现一个水桶，抬头一看，原来自己身处井底之中。这是在讽刺自己是井底之蛙吗？是啊，我只是运气好而已，除此之外我并没有任何的本事。一道血红色的身影出现，笨蛋，断了一次链接就自暴自弃吗？什么借来的力量？其他人与你有什么区别？不管是自己努力还是靠你的运气，最后都不是得到力量了吗？就在王宇泽疑惑血色黑影是谁的时候，一道洁白的天使出现在王宇泽的身后。我们都是您的力量啊，请您不要再消沉了。王宇泽猛然惊醒，看到了被放在一旁的艾尔，也看到了站在一旁的巴尔。你和郑雅莲难道是魔王的人吗？巴尔没有回答王宇泽的问题。你再休息一下，虽然使用了恢复药水，但最好不要剧烈运动，因为现在可是非常的危险。随着巴尔的话音落下，王宇泽就看到了飞在空中的魔王，而他的面前一道空间乱流涌动。王宇泽问道：“那是什么？”巴尔笑道：“那就是这迷宫的主人，巡团长洛克斯。”在他面前，王宇泽和巴尔就仿佛像是蝼蚁一般。面对高达上百米的军团长郑雅莲，在他面前仿佛不值得一提。王宇泽呆呆地看着这庞大的迷宫之主，我之前竟然想独自对抗这种怪物。魔王的身后出现一道传送门，巴尔吩咐王宇泽躲到他的身后，割破自己的手掌，血液滴落在地上，竟然成为了一个结界，将王宇泽和巴尔护在其中。而迷宫之主身后的传送门中涌出无数的魔物，他们嘶吼着冲向郑雅莲，一阵光芒闪烁，靠近郑雅莲的魔物瞬间爆碎，大片血肉竟然汇聚成为一把足有200米的长剑。迷宫之主在他面前仿佛一个矮子。王宇泽突然想到了罗杰斯的那句话，这些超级执法者就像是神明一般，巨剑直接斩下，剧烈的爆炸声响起，待到烟尘散去，迷宫之主早已渣渣都不剩了。王宇泽来到奖励房，打开宝箱得到了万能药水，一旁的郑雅莲和巴尔打开宝箱，也各自得到了一瓶万能药水。郑雅莲为了让王宇泽的伤势快速恢复，竟然将属于他的那份万能药水递给了王宇泽。王宇泽拿着他递过来的万能药水，自己拼命去争取的东西，没想到他竟然轻易地送了出去。为了变强，王宇泽也不再矫情了，他可不想再被鹿训斥。看向郑雅莲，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你想让我做什么？难道是让我当你一辈子的奴隶吗？郑雅莲笑道：“怎么可能呀，你当我的徒弟就好了，但是你现在还不够格，等你爬到50层再来找我吧，到时候我会全力培养你的。”说话间，郑雅莲抱住王宇泽的脑袋，轻轻地往王宇泽的脑袋一点，一道紫色的电光钻进了王宇泽的左眼。这是签订契约的标志，也是一种通讯装置，为了解开你身上的秘密，努力提升自己的实力吧，少年。郑雅莲看着已经切换成戒指状态的鹿和艾尔，你那2把剑很有意思，反正现在距离传送门关闭还有一段时间，我教你强化其中一把剑的方法。在王宇泽喝过万能药水之后，郑雅莲带着王宇泽找到了正在和雅典娜对战的迪恩斯尔德。王宇泽感觉自己肯定是疯了，竟然听信郑雅莲的话来挑战斯尔德。斯尔德看向郑雅莲，没想到一不留神竟然让你把迷宫之主偷了，
郑雅莲笑道：“传送门又不是你家开的，徒弟加油呀，快按我说的去做。”王宇泽顿时明白外人叫他魔王的原因了。王宇泽看向斯尔德 ：“I will kill you。”滴滴滴，斯尔德直接暴怒，没想到这个虫子竟然敢出言不逊，一个箭步来到王宇泽的身前：“你这小子是成为了魔王的手下吗？不管如何，你今天都得死。”在王宇泽喝下万能药水的时候，并没有出现什么巨大的变化。郑雅莲解释道：“那当然了，你的肉体锻造才刚刚开始，改变的只是你的潜力，在生死对战中才会有明显的感受。”就在斯尔德一剑斩下的时候，王宇泽竟然能跟上对方的速度了，快速的拉开距离。斯尔德那敏捷的身法，现在看起来也没有那么快了。郑雅莲看到王宇泽的反应，恭喜你踏上通往超级执法者的第一步。但现在王宇泽依旧不是斯尔德的对手，在那一击失败过后，斯尔德肯定会进行全力攻击，但你也不要怕。在斯尔德的又一剑斩杀而来的时候，王宇泽听从郑雅莲的建议，将艾尔挡住斯尔德的攻击。在艾尔和卡利恩接触的那一瞬间，圣剑艾尔已觉醒，开始吸收卡利恩的能力。而由于王宇泽的能力过低，艾尔只是吸收了一部分，但这也够让斯尔德惊讶了。王宇泽趁此机会拉开距离，毫不犹豫地使用了传送道具毛线球，一道白光快速在王宇泽身边旋转，斯尔德当即冲了过去。王宇泽看到斯尔德那气急败坏的样子，竖起自己的中指，在斯尔德巨剑斩杀来之前消失在原地。而后方的郑雅莲看到气急败坏的斯尔德，来陪我玩玩吧。在传送门的入口处，程鹏推开车门走了下来，看到了老实坐在卫兵旁边的王宇泽。王宇泽立即和程鹏返回新柏，将自己的母亲接回了家。毕竟在医院使用万能药水也太招摇了，同时也告诉了吴泰龙部长自己回来的消息。在送别程鹏之后，王宇泽便进屋看到了苏醒过来的妈妈，情绪激动之下，妈妈的病情再次加重。王宇泽立刻拿出万能药水喂给母亲，顿时母亲发出一阵紫色的光芒。王宇泽看到万能药水起作用了，一放松下来，竟然倒在床边睡着了。时间来到深夜，发着紫光的母亲缓缓睁开了眼睛。哥哥失踪了1个月，终于现身，竟然只给凌云发了一个消息之后，任凭凌云如何电话轰炸，王宇泽都不做任何回复。凌云当即就要爆炸了，急匆匆地往家赶去。当他一脚踢开家门之后，直接破口大骂起来。待看清家中之人的时候，凌云马上泪水就涌了出来。房中刚刚睡醒的王宇泽听到外面的谈话声，那扇门之后是他梦寐以求的场景了。努力平复自己的心情过后，王宇泽打开房门，笑着走了出来。看到妈妈，当即就愣住了。妈妈怎么变得如此年轻了？凌云也看到王宇泽的表情，他还比我更惊讶呢。美美的吃过妈妈做的晚饭后，凌云看到了新闻中播报迷宫型传送门被攻克。哥哥，你真的打败了一群高手，获得了万能药水吗？看到妈妈的皮肤都要比自己还要好了，凌云也希望哥哥给自己一瓶万能药水。一阵欢声笑语中度过了一晚上。第二天吴泰龙便找了过来，看到王宇泽的妈妈变得像是18岁的美少女，她的老脸竟然都红了。两人来到一个酒店，王宇泽看到吴泰龙点好餐之后，泰龙哥，你该不会喜欢我妈吧？听到王宇泽这么直接的询问，刚喝进口中的酒马上就喷了出来，开始语无伦次起来。你在说什么啊？王宇则拿起纸巾擦掉脸上的酒水。其实我之前就发现了，我不在的时候你也经常照顾她，不管怎么样我全力支持。吴泰龙马上转移话题，询问王宇泽迷宫型传送门中发生的事情。王宇泽谨慎地叫吴泰龙在周围放置隔音结界，方才放心告诉迷宫中发生的事。听到王宇泽受到正义联盟的虐待之后，吴泰龙直接爆炸了，当即就想去干死他们。王宇泽却笑着表示他会自己报仇的。吴泰龙看到王宇泽那信心十足的样子，来吃口烤肉鼓鼓劲。王宇泽想到了那个逼迫他进入无层魔塔的 BOSS。吴泰龙笑道，昨天已经有一支 C 级讨伐队出发了，这种配置估计都能攻略30层的 BOSS， 估计过不了多久他们就凯旋而归。画面一转，在魔塔5层的荒野中，一个断臂执法者正在快速狂奔，他一定要把全军覆没的消息传出去。但那头怪异的 BOSS 突然来到了他的身后，随即一阵惨叫声响彻荒野。在王宇泽和吴泰龙会面之后，程鹏找到王宇泽，拿过王宇泽的手机，输入了自己的号码，以后他就是王宇泽的私人秘书了。帮王宇泽卖掉了跟随万能药水一起爆出来的黄色水晶，将一半的金额还给吴泰龙之后，又为王宇泽在江北挑选了几个不错的住宅。之后两人带着提出来的500万现金来到了小豪家的装备店。布尔哈特还是赊来的，他现在有钱了，便马上送了过来。铁匠铺内，老铁匠露出监视肌肉在挥打着。小豪进来告诉他宇泽哥来了。老铁匠出来看到王宇泽之后，感觉王宇泽几个月不见，他的变化好大啊。看着王宇泽那略显沉默的表情，老铁匠就察觉出布尔哈特可能被毁了。得到王宇泽的回复之后，老铁匠说道，这就是装备的意义，你能告诉我他是如何保护你的吗？第二天，王宇泽和妈妈正准备一起出门，凌云穿着睡衣走了出来。你们是要去哪啊？王宇泽说道，我和妈妈去检查身体。凌云揉着眼睛发现王宇泽变高了。来到医院之后，程鹏也找了过来，
他看着王宇泽那充满肌肉美感的身体，你可以去娱乐圈发展了。程鹏也觉得王宇泽很是神奇，竟然在一晚上长高了3-4公分，看来那个万能药水真是个宝贝啊。王宇泽也吐槽道，我妹妹也说过同样的话，原本王宇泽就在锻炼身体的，但没想到这次喝下万能药水之后，自己的变化是如此的大，看来这就是淬炼身体的效果。程鹏看到王宇泽的身体数据之后，得出了王宇泽现在的身体素质相当于10级执法者，但王宇泽的魔力数值和运用魔力的能力已经达到了 SS 级，跟超级执法者不相上下。王宇泽觉得这很正常，毕竟魔王已经告诉过他了。这时吴泰龙走了进来，王宇泽妈妈的测试结果也出来了，他的身体经过万能药水的改造，他现在也能使用装备了。同时告诉王宇泽，他关注的4层 buff 没有被消灭，反而是 C 级讨伐队失去联络了。我们下周准备组建一支 B 级讨伐队，想请王宇泽帮个忙，因为他怀疑那只怪物把人当成了经验池，必须得赶紧消灭。一支 B 级讨伐队最少30人，有近60%的队员是 B 级执法者，而喝下万能药水的我依旧还是 LV1 亿。吴泰龙建议王宇泽趁此机会去做一下执法者测试。王宇泽回忆起高中的教科书 ，B 级不是要100级以上吗？我才1级，光靠潜力如何进行测试？原来那些特级天赋者，不管是1级还是100级，对于他们来说是没有意义的。执法者重要的是属性值，而不是等级。王宇泽担心自己突然升到了 B 级，这也太高调了。毕竟现在正义联盟还对他虎视眈眈，于是便放弃了测试。为了能加入 B 级讨伐队，王宇泽只能临时加入某个工会，通过这种方式参加讨伐队了。王宇泽看着参加讨伐的工会名单，名叫耀星的工会吸引了王宇泽的注意。来到魔塔的第4层集合，王宇泽很是感激王浩然同意自己加入工会。王浩然笑道，之前要不是您，我们早就死了，而且我们才7级，反倒没能帮到您什么忙。不过这一次讨伐队里可是有位大人物，那就是王海东队长，听说他快要升到 A 级了。王宇泽看到王海东在前面开路，真的有那么强吗？如果和魔王与斯尔德相比的话，路当即嘲笑王宇泽是个眼高手低的家伙。文婷凑到王宇泽身前，您是整容了吗？怎么感觉您变帅了？王宇泽临时编了个理由，他在魔塔5层拿到了专属技能时变高了一点而已。一旁的壮汉们看着王宇泽几人喜笑颜开，一个个面色阴了。在搜索组去寻找失踪的执法者后，王宇泽几人坐下来进行休整。浩然是弓箭手，文婷是魔法师，向浩是剑士，向龙是坦克。在几人讨论接下来的计划之时，那帮壮汉走了过来，一群垃圾竟然赶来这里郊游。王浩然向王宇泽介绍，这是兄弟会的 B 级执法者李成，他们讲究弱肉强食，概括一下子就是倚老卖老。那几人在一旁开始阴阳怪气起来，向龙忍不住准备起身出言反击，文婷拉住了他。兄弟会再次教训了几句，觉得没有意思，就转身离开了。王宇泽一直低头不语，而前方的王海东感受到强大的杀机，艾尔赶紧说道，主人您冷静一点，你想打开杀戒吗？陆野大喊，给我控制住自己的情绪。面对 B 级执法者的挑衅，王宇泽突然很是愤怒，那压抑不住的杀抑制不住的涌上心头。这时察觉到异样的王海东走了过来，需要帮助吗？王宇泽站了起来，我们这里刚刚发生了点矛盾，我希望能跟李成比试一下，毕竟战斗可以增进感情。王海东也很是惊讶，你想好了吗？ C 级和 B 级可是有天壤之别的。王宇泽表示自己知道，并提出自己获胜之后将自己所在的耀星工会与兄弟工会互换，成为主力部队。李成也笑了起来，你这是开什么玩笑？我为什么同意跟你比试呀？王宇泽大手一挥，只要你打败我，300万就归你了。在执法者共同的见证之下，没有人敢耍无赖。李成当即觉得自己赚大了，他该不会是故意送钱给我吧？王海东也没有多加阻拦，他正好趁这个机会看看王宇泽的实力。很快众人便将王宇泽和李成围了起来，王海东充当裁判，王宇泽将陆和艾尔交给王浩然保管。在这种距离下，王宇泽也可以与陆、艾尔进行灵魂连接了。李成很是嚣张，打算先让王宇泽一拳。王宇泽看到李成身上全是破绽，难道他是故意的吗？于是使出全力冲了上去，拳头擦破空气，猛然轰击在李成的肚子上，直接倒地口吐白沫，昏死过去。在场的众人都惊呆了，就连队长王海东都没有看清王宇泽刚才的动作，看来此人会成为这次讨伐队的变数。这时搜索组狼狈的回来了，执法者协会的会长室中，协会会长在质问吴泰龙为何如此的照顾王宇泽，让他使用协会专门的练习室和国际传送门，更是让他的家人住进了协会医院，希望吴泰龙解释一下原因。而魔塔4层中，讨伐队找到了 BOSS 的位置，他正在残忍地咀嚼执法者的尸体。虽然执法者们常年作战，早已经将生死置之度外，但是当他们看到自己的同类沦为盘中餐后，依旧背后发凉。王海东队长率先发动攻击，一招暴云斩轰击在 BOSS 的后背， BOSS 居然瞬间恢复伤势，发出愤怒的咆哮。讨伐队的全员也开始展开攻击。讨伐队的战术很是简单，每个人释放威力最大的技能，吸引 BOSS 的注意力，然后坦克们上前抗住伤害。后面的地级队员使用爆炸道具进行远程输出，无数电光火球飞向 BOSS。这样的战术虽然效果不错，
只是一旦失败，就将变成大混战。BOSS 抗住一波输出之后，他打飞最近的坦克，王海东队长马上迎了上去，华丽的一个斩击，可并没有造成太大的伤害。BOSS 恢复的速度太快了，这时王宇泽终于准备出手，他缓缓地走向战场，侧身避开 BOSS 的一个斩击。他在刚才已经发现了 BOSS 的破绽，这个 BOSS 和普通的兽人没有什么区别，最大的不同就是他的再生能力。王宇泽那天已经豪横地买下了许多装备，他的鞋子冒出电光，这就是新获得的技能神速，瞬间在 BOSS 的身上展出了10多剑，血光四溅。王海东正准备提醒王宇泽这家伙恢复力惊人，却发现 BOSS 身上被王宇泽展出的伤口无法复原，这就是王宇泽脖子上挂着的凋零的技能了。BOSS 眼看自己竟然被压制，顿时手中的巨斧四下乱挥，王宇泽猛然跳起，又是在 BOSS 的身上斩下10几剑，他完全是压着 BOSS 打，两者的交手速度越来越快，其他众人也只得进行旁观。不过一会儿 BOSS 就倒在了王宇泽的脚下，陆也发动了同类相识的技能，直接将 BOSS 的身体吞噬了，其他人都是目瞪口呆。庞大的 BOSS 身体很快消失在了原地，只剩下了那一地的血渍。王海东反应过来，吩咐大家赶快救治伤员，并把王宇泽叫到了一边。王宇泽原本以为他要质问 BOSS 掉落的道具在哪，没想到他向王宇泽抛出了橄榄枝，希望王宇泽加入他的工会。王宇泽婉言拒绝，表示自己近期并不打算加入工会，但还是收下了王海东的名片。众人从协会总部走出，王宇泽很是好奇地问道：“你为何没有加入你表哥昊天的卡因工会？以你和他的这层关系，要是加入他们的话，肯定会飞黄腾达的。”王浩然笑道：“我讨厌关系户，想靠自己的双手打出一片天地。”于是把话题抛给王宇泽：“以您的实力，昊天哥肯定是每天都在盼着你加入吧？”王宇泽表示自己再想想，婉言拒绝他们晚上聚餐的邀请。手机传来消息，吴泰龙要王宇泽去找他。坐上电梯，吴泰龙表示协会会长那个老头子要见一见你。王宇泽顿时感觉紧张起来，国内执法者协会会长除了是个绝顶的强者外，没有人知道他的真命，但他怎么突然想见我了？当电梯到达10层之后，这不是你的家吗？吴泰龙说道。那个老头子想要自己下厨，但王宇泽还是很疑惑，那为什么在你家啊？吴泰龙打开房门，老头子，我们回来了。当王宇泽走进屋子后，便看到一个身材魁梧的老者，老者对着吴泰龙不满地说道：“你能不能收拾一下屋子？简直就像个猪窝。”但却微笑地向王宇泽伸出手：“我是执法者协会会长吴泰恒。”王宇泽感觉自己在他面前仿佛蝼蚁一般，光是气势就把王宇泽压倒了。吴泰龙在后方提醒道：“你这样吓到他怎么办？”父亲。王宇泽满脸的问号，泰龙哥竟然是协会会长的儿子。王宇泽吃着丰盛的晚餐，吴泰恒笑道：“泰龙可是常常提起你，甚至还动用了部长的权力。”吴泰龙劝说道：“老头子，吃饭能不能不要谈工作？”吴泰恒却不管吴泰龙的质问，说出了一个提议：协会想雇佣王宇泽。从吴泰龙家离开之后，王宇泽依然在考虑同不同意成为协会的佣兵。虽然吴泰龙表示这样王宇泽可以获得更多的权利，也想到了自己还在一级徘徊之时，王昊天的卡因工会已经位列国内前10，我一直受到人家的帮助，总不能一辈子让人家庇佑吧。昊天，我们过段时间在魔塔中见吧。魔塔26层中，2名执法者在打怪，一只老虎从树丛中冲出，其中一个战士一剑将其斩杀，却发现空气突然冷了下来，两人看向远处的树林，没想到竟然被冰封了。冰场中央，王昊天坐在无数怪物的尸体上，还是没有找到。算了，我们走吧。执法者周刊公布消息，在上周末安吉拉工会打通魔塔80层后，引爆了全世界的舆论，其中最让人关注的依然是传说级人物阿修罗，超级执法者中的超级执法者，也是最神秘的人。王宇泽看着新闻吐槽吴泰龙：“你这出身也太好了吧？”吴泰龙叮嘱王宇泽别乱声张，这可是机密，拿出一枚戒指放在桌子上。王宇泽顿时感觉你好恶心啊，是不是搞错求婚对象了？吴泰龙说道：“这是给佣兵的身份证明，这样你也就有了相当于部长的权利了。具体的事项程鹏会告诉你的。”在北美的正义联盟大楼之中，斯尔德神情严肃地站在窗前：“你找我有什么事？”罗杰斯做出了决定，他要回新柏，为此哪怕付出自己的一切。没想到斯尔德竟然直接在新柏设立正义联盟分部，让罗杰斯来管理，并赐予圣剑烙印。斯尔德同意罗杰斯的请求，就是他向魔王复仇的第一步。原来他被魔王卸下来了一条腿。画面回到新柏，王宇则盯着艾尔的属性，他吞下圣剑卡利恩之后，等级升到了89级，但是接下来他去那里找那么多圣剑啊？到目前他还没有学会如何使用苍狼的力量。程鹏开着车向谭荣那边驶去，那里出现了特别的传送门，需要王宇泽这个协会佣兵去打通。王宇泽得知这第一个任务，也不免有些紧张起来。程鹏却说起了王宇泽的称号，没想到和王浩然的工会名一样，叫做耀星。画面一转，王宇泽和程鹏来到传送门前，当地的协会成员立马向王宇泽行礼。王宇泽害羞地说道：“
你直接叫我名字就行了。就在程鹏和那人在交换情报之时，王宇则不自觉地走向了传送门，顿时空间中发出一阵剧烈的震颤。传送门是要崩溃了吗？其他人急忙联系总部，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在王宇则的面前出现了一个属性窗。您要签订契约吗？这扇传送门竟然是黑翼。没想到有一天，王宇则要成为亡灵之主古王的主人。王宇则看着传送门出现的弹窗时，程鹏从后面拉住了王宇则，这也太危险了。两人来到临时的办公室内，王宇则先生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今天你就把传送门搞崩溃，那明天你岂不是要操控怪物工程了？王宇则尴尬地摸摸头，我也没有想到会这样，虽然只是持续了一会儿，但是刚才传送门确实出现了崩溃的迹象。程鹏将一个面具递给王宇则，传送门出现崩溃迹象的消息会引来无数的记者，还有从外面紧急召集而来的执法者，你肯定不想自己上新闻吧？在程鹏的交涉之下，王宇则依旧是第一个进行攻略传送门的人，虽然有人反对，但是在看到王宇则是协会的佣兵之后，纷纷闭上了嘴。王宇则签订契约，进入传送门之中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开始考核。王宇则将脸上的面具拿了下来，路和艾尔只跟我要了名字，但这次传送门不一样，这里好阴森啊，为了我的身心健康，快攻略吧。这时传来轰鸣之声，无数的骷髅骑兵从了过来，而在那最后竟然有一个无头将军，这分明是终极 BOSS 啊！王宇则手持路和艾尔，施展神速冲了上去，斩杀了挡路的几个骷髅骑士之后，按照擒贼先擒王的准则，王宇则朝着无头骑士攻击而去。没想到无头骑士那么弱，王宇则轻松地将其斩杀。他很快来到一片墓地，在月光下摆放着一口稀释的棺材。按照剧情来说，最终 BOSS 要出场了。王宇则谨慎地将鹿握在手里，很快一个散发恐怖魔力的亡灵法师飞了出来，四周的魔力涌入他的体内，嘴里发出咔嗒咔嗒的声音。王宇则认识这个怪物，他分明是高级传送门或者魔塔6世纪以上才会出现的亡灵法师古王。亡灵法师突然问道：你想成为我的主人吗？王宇则顿时一惊，亡灵法师指着王宇则问道：你是不是想成为我的主人？王宇则这才确认自己没用听错。王宇则既然要成为古王的主人，你就是这个传送门的黑影吗？亡灵法师发出咔嗒的声音。没错，我就是此地的管理者，想要成为我的主人，那就先证明你的实力吧。随即他召唤出一柄法杖，就在王宇则快要冲到亡灵法师面前，一颗巨大的火球飞了过来，就是一阵剧烈的轰鸣，待到烟雾散去，王宇则倒在了地上，而亡灵法师又召唤了无数的羽箭。你也太弱了吧！在无数羽箭倾泻而下的时候，王宇则快速地躲到了一边，闪过无数的箭，刀高跃起来到亡灵法师的身边，将鹿狠狠斩下。鹿和法杖对撞在一起，发出了剧烈的轰鸣。亡灵法师嘲笑道：就这点实力，没有资格做我的主人。王宇则回身一转，阿尔猛然斩在亡灵法师的胸前，似乎是圣剑的力量对亡灵法师有天然的克制。亡灵法师爆发痛苦的怒吼，他抚摸这不能恢复的伤口，我还是直接秒掉你算了。顿时无数的箭雨漂浮在墓地的上空，阿尔催促王宇则挥舞自己，他有办法克制这招。鹿表示自己可以轻松的解决，但是王宇则不想冒险。但随着箭雨越来越密集，王宇则只得同意使用鹿的办法，将鹿斩在箭雨之上，顿时发出系统提示，鹿在吸收这些魔法。身为魔道宗主，鹿正在开始觉醒，请献出祭品，让他彻底觉醒吧。很快血色的光幕笼罩了墓地，亡灵法师也被这一幕惊讶到了，于是也放出了自己的大招，从墓地里爬出了无数死尸，他们混在一起组成了庞大的巨人。亡灵法师站在僵尸巨人的头上，控制僵尸巨人重重地挥出一拳，王宇则却随着他的手臂快速而上，来到僵尸巨人的头部。我现在有资格做你的主人了吧？随着王宇则飞过，亡灵法师被拦腰斩断，他也终于认可了王宇则，请赐予我的名字。王宇则思考给亡灵法师起什么名字，却看到亡灵法师死后化作了一阵黑烟，涌入了路中，顿时路光芒大作。哈哈，看到了吗？这才是我的真正实力，我是不会看着这把圣剑比我还强的。看到鹿肆无忌惮的样子，王宇则很是疑惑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另一只手上的圣剑艾尔解释，他进入混乱状态了。鹿却赶紧叫艾尔闭嘴，表示自己累了，回到了王宇则的手指上。王宇则也不再询问什么，看着属性窗思考起亡灵法师的名字，想到了为自己而消散的布尔哈特。那你的名字就叫布尔哈特吧。就在王宇则为亡灵法师起名布尔哈特的时候，传送门外已经汇集了大批执法者，看着这随时可能崩溃的传送门，大家都露出了担忧的表情。这时吴泰龙也到达了现场，看到那些还没有被清场的记者自己过来送死，也怪不得我们了。很快传送门就出现了无数的裂痕，在传送门外的执法者们纷纷做出反应。吴泰龙也拿出了自己的武器，从众人的头顶越过。王宇则，我会为你报仇的。恰好王宇则从传送门里走出，您叫我吗？吴泰龙反应不及，整个人摔倒在地。王宇则挠挠自己的面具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时一阵闪光灯亮起，
是您解决了即将崩溃的传送门吗？您手上的戒指是装备吗？记者们噼里啪啦地问了起来。来到吴泰龙的家里，吴太恒脸色阴沉地说道：“原来如此，怪不得你的成长速度如此之快。”王宇则表示，现在的这个黑影还在稳定作业中，估计是传送门关闭之后出了岔子，而陆成为魔道宗主之后也陷入了沉睡。吴泰龙说道：“真没想到你可以跟传送门的主人签订契约，当然你也不用担心外面的记者，协会会处理好的。”可是打脸来得很快，王宇则的电话响了起来，刚一接通，凌云就直接问道：“那个阻止传送门崩溃的英雄就是哥哥吧？你手上戴着的戒指和项链早就暴露你了。”吴泰龙和吴太恒的手机也同时响了起来，一条新闻火爆网络：孤身一人拯救传送门崩溃，难道又有新的超级执法者出现了吗？这条新闻火爆网络，魔王也看到了这条消息，感觉自己找到了一个好徒弟。不管是在那个世界，最令人讨厌的人依旧是那些喜欢挖掘别人秘密的狗仔。吴泰龙也很是抱歉，估计这次事件和那个讨厌鬼有关。他曾经是特别有名的执法者，名叫高洪哲，你以后躲着他点。第二天，王宇则来到小豪家的铁匠铺，现在陆陷入沉睡之后，没有了他的吵闹，王宇则倒还有点空虚了。老铁匠看着王宇则笑道：“你现在可是大名人了，我卖你的吊坠、凋零和鞋子赫尔墨斯看起来挺上镜的，我是不是得给你广告费了？”王宇则笑道：“其实今天我来找您就是为了这事。说实话，你这些装备太显眼了，所以我想找件东西来隐藏自己的身份。”老铁匠想到了新闻中王宇则戴着的面具，那个确实挺丑的，不过他也没有类似的道具。想到网络上已经快要扒出自己的底细，实在是不能明目张胆地戴着3枚戒指。老铁匠指了指货架说道：“手套和拳套在那边，你自己去看看。当初在这里，王宇则就只和布尔哈特签订了契约，而现在自己成长了，应该能唤醒其他黑影了吧？你以后就叫奥伯伦。”一阵黑光闪过，王宇则的手上出现了一副钢铁拳套。王宇则活动着自己的手臂，虽然很不适应，但还是非常满意奥伯伦的技能，是临时增加自己的力量。王宇则带着拳套试着召唤鹿和艾尔，只见拳套里面光芒闪烁，鹿和艾尔出现在王宇则的左右手。王宇则又将奥伯伦挂件化，拳套化为了一双黑色的手套，完美的解决了王宇则的问题。看向老铁匠问道：“这个要多少钱啊？”老铁匠表示：“这个就不需要你的钱了，只希望我需要帮助的时候，你能帮我一把。”第二天，王宇则从协会走出，在协会门口蹲着无数的记者。上次舆论爆发之后，他们每天都会找过来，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是王宇则这个假面执法者。为了躲避这些人，王宇则决定自己还是去魔塔升级吧。来到魔塔的一层，王宇则随手打倒一个哥布林之后，一个呼唤声响起。王宇则四下查看，却没有发现任何人。当他抬头看去，在他的前方出现了一个黑球。他很快想到了鹿出现时的窘境，大喊不要呀！可是空中的黑球并没有任何反应。系统提示音响起：“您还没有定义布尔哈特的形态，请帮他选择一个吧。当你拥有一件得心应手的道具之后，你肯定不希望他失去。”王宇则看着还是初始形态的黑影，和布尔哈特虽然相处短暂，但他在消散之前救下了自己的性命。于是王宇则决定了黑影的形态，光芒汇聚在他的胸前，一个小孩的声音传进王宇则的脑中：“主人，很荣幸再次和您见面。”系统提示音响起，黑影继承布尔哈特的记忆，现在这个黑影也可以算是布尔哈特。打开布尔哈特的属性窗，它有着一体化、反伤、吸收、支配、开启和关闭传送门的技能。王宇则顿时觉得布尔哈特好强啊！使用了布尔哈特的新技能开启，一个传送门出现在王宇则的面前，他顿时觉得这个技能很不错啊！他可以控制传送门的开启和关闭，那样的就可以随意刷怪。王宇则花了好几天熟悉布尔哈特的新技能，也顺便找到了28层的 BOSS。热身结束，王宇则右手路，左手艾尔迎了上去，一个照面就在虎爪上留下了2道伤口。老虎吃痛发出震耳欲聋的咆哮，一个虎扑冲击而来，王宇则侧身轻松躲开，但老虎依旧不依不饶，虎掌朝着王宇则轰击而去。王宇则直接使出了布尔哈特的反伤技能，巨大的震动传遍整个树林，老虎已经被反伤给震死了。王宇则来到老虎面前，一剑劈下，只是爆出了一颗紫色的水晶，虽然没有爆出装备，但老虎的尸体也值不少钱了。开启自己的传送门，将爆出来的水晶扔了进去。王宇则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把自己的传送门进行升级，相当于在提升布尔哈特的实力。打扫战场之后，王宇则来到了29层，而在王宇则传送的不远处，卡因公会的人和蓝精灵公会的人碰撞在一起。王宇则老远就听到了战斗的声音，原本王宇则还不打算去看热闹的，但是当他听到那名蓝精灵公会的人是在准备埋伏王昊天，王宇则果断选择出手，突兀地出现在那人身后，直接将他按进了土里。王宇则散发出恐怖的压迫感。你是准备埋伏谁来着？心脏剧烈的跳动着，王宇则一击将那名蓝精灵公会的成员问倒。此时他的眼睛闪着紫光，此刻他的内心杀意就要喷薄而出。蓝精灵公会为何要袭击卡因公会？我需要冷静，但王宇则冷静不下来啊！
看着冲上来的蓝精灵公会成员，一阵剑光四射。虽然王宇泽还是第一次杀人，但他下手却没有丝毫犹豫，切割血肉的快感正蔓延全身，让他心潮澎湃，犹如狼入羊群一般。这些蓝精灵公会的人被王宇泽无情的收割。艾尔呼唤王宇泽，他才从那激动的状态中恢复过来。与卡因公会的人交谈之后，得知他叫李金鹏，表示很高兴见到了王宇泽，毕竟会长经常提到他。昊天会长一直希望您加入我们公会，但他怎么觉得和会长说的不同？王宇泽不是个心地善良的人吗？为何刚才出手狠辣不说，实力还和昊天会长差不多？王宇泽很是好奇蓝精灵公会为什么盯上昊天，李金鹏也不是很清楚。于是李金鹏准备拷问一下被抓的蓝精灵公会成员。王宇泽识趣的走到了一边，当初他参加讨伐队的时候，也是完全无法控制情绪，当时我还以为是拷问后遗症，但是现在我听到拷问二字之后，我并没有什么反应，而且我刚才杀人时会感受到兴奋，看来是魔王那时候对我做了什么。王宇泽走向场中的拷问现场，李金鹏很是抱歉，让王宇泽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但是他也没有问出什么。就在王宇泽和他交谈之际，王宇泽察觉到有人靠过来，从树林中走出许多蓝精灵公会的成员，他们将王宇泽和卡因公会的几人包围了起来，看向李金鹏问道：你联系公会或者协会了吗？李金鹏说的：我联系公会了，但他觉得来不及了。就在他想掩护王宇泽逃跑的时候，王宇泽率先动手，只见他的身形一闪，瞬间就解决了7、8个对手，直接把卡因公会的人看呆了。好在很快反应过来，也一起冲了上去。王宇泽觉得杀这些恶人就和杀怪一样，他没有丝毫罪恶感，反而有种莫名的兴奋。一道烈焰划过战场，将王宇泽逼退。蓝精灵公会会长屠杀者方程出手了，刚才那道攻击，那可是他从别人那里抢过来的高级装备，没想到王宇泽竟然避开了，而且他在王宇泽的身上闻到了同类的气息，一脸邪恶地问道：要不要加入我们公会？我让你当高层。喜欢在魔塔里为非作歹的这群人，被世人称为鲜血执法者。由于魔塔内部鱼龙混杂，各国也只能在传送门安排警卫，禁止他们入内。而身为原精英执法者的蓝精灵公会会长方程，放弃了荣誉和财富，变成了一个嗜血的变态杀人狂。这时他居然在邀请王宇泽加入，表示王宇泽和他是同类人，想到自己眼冒紫光的样子，但还是严厉拒绝了。这时方程身边的副会长骂道：不许对会长不敬。可没想到的是，方程一招爆掉了他的脑袋。看着副会长的尸体倒在地上，方程仿佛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。抱歉，我们公会的人素质不太高，现在副会长的位置有空缺，只要你加入我们就能当上副会长。王宇则却是问道：你们为什么要对付卡因公会？方程兴奋地笑道：我们要出塔，总不能一辈子待在这里吧。王宇则心中一惊，为什么他们会知道那件事？这可是昊天的秘密，他的第2个特殊天赋。方程看出王宇则也知道刘昊天的秘密，对王宇则越来越感兴趣。可是王宇则直接动手，逼近方程的身边，看着王宇则那凶狠的眼神，方程兴奋地斩出一刀，两人在场中辗转腾挪，交手了10几个回合。王宇则觉得此人的战斗经验无人能比啊！看到王宇则有那么一瞬间的愣神，方程抓住机会攻击过来。虽然王宇则使用了气势之后力量比方程强，但这也持续不了多久。就在王宇则思考的时候，方程一记鞭腿抽在王宇则的腰间，直接被抽飞了10几米，最后用路和艾尔插在地上才止住了身形。对方的速度怎么变快了？艾尔却说对方没有变快，是自己出了问题。方程玩着手中的火焰之角，我这把武器会给对方累积伤害，所以我从来不怕持久战，你赶快投降吧。王宇则骂道：你怎么不早说？施展神速逼近方程，方程也施展了自己的大招地狱之火，宛如一头恶魔笼罩在王宇则身上。王宇则使用双剑展开火焰冲击而上，艾尔和对方的火焰之角接触，在承受对方攻击的同时发动了布尔哈特的反击，一刀火龙卷冲天起，一道人影从中飞出，那赫然是刚刚不可一世的方程。王宇则笑道：真没想到你居然主动说出了破绽，来到方程的身边，发动了的吞噬技能。系统提示出现，执法者方程被黑硬化。待到做完这一步之后，王宇则也有点站不稳了，但后方的蓝精灵公会还在虎视眈眈，他们并没有因为会长被杀而伤心，反而很是激动，只要现在杀掉王宇则，他们就可以做蓝精灵公会的老大了。王宇则看着这群疯狂的蓝精灵公会成员，他虽然击杀了蓝精灵公会会长方程，但自己在使用反击时也受到了严重的伤害，现在他的情况非常糟糕。就在他焦急地想着对策之时，无意间释放出恐怖的气势，那群步步紧逼的蓝精灵公会一时也怂了。无愧是方程会长看上的人，但总有个别胆子肥的人，他们打算凭借人数优势耗死王宇则。看着近在咫尺的几人，王宇则却嘴角露出笑容，怎么现在才来？一道冷霜飞过，王宇则身前的蓝精灵公会成员直接被冻成了冰雕。刘昊天站在冰雕之上笑道：好久不见了宇则。看向场中的蓝精灵公会成员，我们等会再叙旧吧，先解决眼前的敌人。在手中画出一把冰刀，数了数场中的敌人，等我3分钟，从冰雕上跳下，宛如一道白光，开始收割敌人的性命。
王宇泽看着那飞溅的血光，昊天他比以前更强了，但现在我们的差距也在一点点缩小了。拿出一瓶昂贵的恢复药水喝下，恢复了大部分伤势之后，也冲进了人群之中。刘昊天看着惨叫的蓝精灵公会成员，嘴角微微笑道：“看来1分钟就够了。”在收拾完蓝精灵公会的成员之后，刘昊天看着王宇泽笑道：“你的变化也太大了吧，我差点认不出来。还有你的眼睛是怎么回事？”王宇泽也很是惊讶，难道连瞳孔也变色了吗？果然和他有关，但还是打了个马虎眼，估计是技能的原因吧。刘昊天笑道：“真没想到，你就是戴面具的执法者。”王宇泽叹了一口气：“我也因为这件事遇到了大麻烦，所以才躲进魔塔中来。不过现在热度应该降下来了吧？”刘昊天笑道：“确实已经降下来了。最近协会会长在公众面前暴露了自己的长相。”王宇泽很是惊讶：“该不会是为了我吧？毕竟当初他可是打下包票的。”刘昊天露出了手指上的佣兵戒指：“我们佣兵之间的关系也是非常复杂的，所以要好好隐藏自己的戒指。”王宇泽看向刘昊天问道：“别人怎么知道了你的秘密？”你的第二天赋是召唤传送门，蓝精灵公会就是想借着刘昊天的传送门离开魔塔。刘昊天不管身在何处都可以召唤传送门，这可是足以轰动全世界的能力。按道理来说，外人不应该知道啊，估计卡因公会的人都不太可能知道。那蓝精灵公会是如何知道的？刘昊天看了看时间，我们先向上头汇报吧。王宇泽笑道：“那我来联系人吧。”画面一转，王宇泽把刘昊天带到了吴泰龙的办公室，这里毕竟有免费的隔音结界，吴泰龙都想收王宇泽几块水晶了。你们解决了蓝精灵公会，是有什么事情要拜托我吗？原来刘昊天在几个月前的公会干部开会时展现了自己的特殊天赋，但不巧的是有一个人被蓝精灵公会抓走了，估计是他们撬开了他的嘴。过段时间协会应该会组织对蓝精灵公会的清剿，我们卡因公会也报名参加，防止蓝精灵公会的残党将情报散播出去。王宇泽和吴泰龙看着刘昊天先行移开，他的心里肯定很难受，毕竟昊天一直把公会的成员当成了家人。吴泰龙看向王宇泽：“你的精神状态没事吧？这可是你第一次杀人。”王宇泽表示自己也没多大的感觉，反正他们都是该死之人，我也没必要自责，但问题是我感觉我杀人时会有快感。吴泰龙摸了摸王宇泽：“你不用在意，毕竟我们这个圈子每一个都不是省油的，最重要的是你能不能克制心中的杀意。”第二天，王宇泽又来到了29层，看着树叶上的冰霜，不愧是昊天啊，不知道他现在多少级了。王宇泽来到30层的入口，他已经经历了3次试炼，第一次狩猎山羊怪，第二次是狩猎兽人，第3次是米洛斯，那些都是些简单任务。但这一次王宇泽明显的感觉到了战力，这时他的身体在警告自己。吐出一口气之后，王宇泽也不再纠结，直接进去吧。随着王宇泽推开石门，系统提示响起：您符合条件，已获得进入资格，您进入特别试炼。王宇泽走入一片沙漠之中，前方隐隐约约有着一个稀世城堡。就在王宇泽前行之时，地面剧烈震动起来，从沙子中翻出数头沙漠毒蟹。王宇泽原本想先下手为强，没想到踩在沙子上失去了平衡，被毒蝎的2个钳子夹住。挣脱之后，王宇泽使用双剑直接将其斩杀。就在王宇泽准备踩着毒蝎进入城堡之时，鹿的声音传入王宇泽的脑海中。王宇泽急忙问道：“你什么时候醒了？”鹿说道：“这个不重要，快去那边的城堡中，那里面有我的身体。”鹿终于从沉睡中醒来，王宇泽很是惊讶：“你说你的身体在城堡里是什么意思？”鹿却不愿多说。这时一只沙漠毒蝎攻击而来，王宇泽只得先处理当下麻烦，高高跃起，在空中借助鹿当跳板，鞋子发出光芒，王宇泽直接从众多毒蝎头顶飞过。布尔哈克夸赞王宇泽好帅。鹿听到他的声音：“这是谁？”王宇泽介绍道：“这是继承布尔哈特记忆的黑翼。”布尔哈特对着鹿一阵夸赞，搞得鹿都有点不好意思了。就在鹿和布尔哈特交谈之间，王宇泽来到了城堡的入口，看到后方追上来的毒蟹，他急忙走入城堡。穿过大厅之后，他来到了2个巨大的石像面前。鹿催促道：“快点，我的身体就在那扇门后面。”王宇泽也感觉到了这扇门之后有着了不得的东西。这时看门的2个石像举起巨大的斧头攻击而来，直接将石板砸得飞溅。幸好王宇泽速度快躲开了，不然就算是有布尔哈特也必然重伤。王宇泽双手持剑，分别斩在石像的双脚之上，但却没有多大伤害。王宇泽站在门口，要不要直接开门冲进去？但考虑到一会被前后夹击就惨了，于是高高跃起，打算先攻击石像的头部，快速挥出10几剑，没想到一点效果都没。这时另外一个石像的巨斧劈下，王宇泽直接被轰到了墙边。吊坠凋零的力量对这些石像毫无作用，我得找找办法。这时鹿提醒道：“你要学会借力打力。”王宇泽躲过2个巨斧的扫击，顺势将其导向另一个石像，一个砍中了另一个的脑袋，他也被砍中腰间。王宇泽也滚出去了很远，虽然有点狼狈，但总算是解决掉了。他站了起来：“鹿，我们该好好谈谈了。你的肉身为何在这里？”鹿说道：“房间里的是我生前使用的肉体，生前的我实力非常强大，现在的我在我面前跟蝼蚁一般，但现在没有灵魂的话，那就是一个空壳。他现在只靠着自己的记忆醒世，连身体都不完整，
王宇泽在进入大殿之前，服用了疗伤药水，状态也拉到了最高。当王宇泽走进大殿之际，一股强大的气势扑面而来。你就是唤醒我的人吗？王宇泽很是震惊，不完整个陆都散发出这么强大的气势，他之前到底是何方神圣？陆的身体从王座之上俯下，朕可不叫陆，朕乃魔道君主，朕的名字叫……王宇泽再回想起遇到艾尔的场景，那个恐怖的恶魔居然是陆的手下吗？陆的身体恶魔之王说出自己的名字，但出于某种禁制干扰了王宇泽的听力。王宇泽笑道：陆，我可以摧毁你的身体吗？陆毫不客气地说道：那就是一副躯壳，虽不知是谁所为，但帮我毁了它吧，我可不想被别人随意玩弄我的身体。王宇泽直接冲了上去，一剑斩在恶魔之主的肩膀上，他只是微微一笑。王宇泽见状连续输出无数剑，却被突然出现的剑光挡了下来，剑光调转方向，朝着王宇泽击射而来。王宇泽施展神速，快速拉开距离。陆，你的身体好强啊！恶魔之主看着王宇泽，你的实力不错，但这种雕虫小技还伤不到朕的魔体。王宇泽问道：你平时都是这么说话的吗？陆顿时都无语了，虽然很不爽，但他说的没错，只要那些剑墙还在，王宇泽就无法伤到恶魔之主。恶魔之主一个响指，竖立在他身后的无数飞剑直直朝王宇泽射来，一阵巨大的爆炸声响起，王宇泽却从原地消失，来到了恶魔之主的身后。就在王宇泽准备攻击之时，无数飞剑攻击而来，还在空中的王宇泽承受了无数的伤害，倒飞出数米才得以停下。可是飞剑不依不饶，再次攻击而来，王宇泽费尽心力地进行抵挡，这比单纯的物理攻击还要烦人，让王宇泽觉得独自在面对数名剑客。想到恶魔之主曾说自己是所有魔剑的主门，询问陆是否可以吸收这些魔剑，陆表示如果能做到，自己早就做了，但他还有其他的办法。这个空间非常特殊，我应该可以借一些力量给你，但你得拖延一些时间，虽然很是困难。王宇泽还是只能硬着头皮上了，只得期望陆快点成功。在又一波攻击到来之时，王宇泽使用了反伤，一阵巨大的爆炸声响起，王宇泽挂在墙上，成功了吗？回应他的却是无数个锋利的魔剑。就在这时，陆终于做好了准备，系统提示响起，魔力感应度已上升，同化等级已到达 C 级。恶魔之王也是一惊，他居然可以调动死亡的力量。王宇泽从陆的身上学会死亡之力，吓坏了下方的恶魔之主，这明明不是人类能拥有的力量。他越来越激动，竟然召唤出无数的血剑朝着王宇泽射去。王宇泽将陆挡在自己的胸前，无数的血剑顿时直接调转方向，朝着恶魔之主席卷而去。王宇泽看着升起的血雾，干掉他了吗？没想到恶魔之王举起10米长的血剑，猛然朝着王宇泽斩来，他急忙侧身躲过，没想到这家伙还能活蹦乱跳，陆生前到底有多强啊？打算再次借用陆的死亡之力，陆却告诉他只能使用一次能力了，不然王宇泽的身体受不了。但王宇泽觉得一次机会也足够啊，他使出无数剑光，而恶魔之主又是举起那10米长的血剑，势大力沉的朝着王宇泽压来。他没有选择躲避，使用陆和艾尔进行格挡。恶魔之主看着王宇泽那吃力的药，蝼蚁终究是蝼蚁，你准备怎么办？难道要跟朕比力气吗？在他猖狂之际，却没有发现王宇泽的手上少了一把剑。陆悬浮在恶魔之主的身后，你好。陆直接释放无数血雾，将恶魔之主笼罩，顿时恶魔之主就发出了凄厉的惨叫声，整个躯体开始快速融化，最终消失在这个大厅之中。王宇泽见状一个踉跄，一下子就摔倒在地。艾尔急忙喊道：主人，你可不能死啊！王宇泽躺在地上翻找着东西，脸上挂起微笑，放心吧，我只是累了。王宇泽将药水喝下之后，传来了系统提示音。王宇泽只觉得眼前一闪，他来到了奖励房，前方放着2个瓶子。恭喜您通过特别测试，现在开始发放奖励，达成完美条件，您获得了额外奖励，您获得了合成，您获得了富裕，同化等级提高。王宇泽看着自己的属性窗，好像增加了很多技能，我现在可以合成和赠送黑影了。那把陆和艾尔合成，是将艾陆还是陆艾？陆和艾尔急忙发出抗议声，您的脑子是不是刚才被打坏了？王宇泽站了起来，开玩笑的了，朝着2瓶药水走去。没想到又一次获得了金香和宝石香，没想到王宇泽打开金香一看，里面居然有3颗黑影碎片，这不是只有传送门才有的吗？王宇泽没有仔细深究，将其收了起来，说不定以后会用到。打开剩余的宝石箱一看，没想到里面放着3块骨头，而王宇泽右手指上的陆泛起红光，这群混蛋竟然敢拆散我的肉体！王宇泽来到30层基地，找了一间协会直属咖啡厅，将陆放在桌子的一边。陆，你应该告诉我这是怎么回事了吧？王宇泽看着桌子上的陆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或者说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身为魔剑的陆说道，就像我肉体说的那样，我就是恶魔之主，也就是恶魔们的王。你在4层见过的那个变异者，或者阿尔封印的那个恶魔，曾经也都是我的手下。王宇泽很是好奇，那你怎么会从恶魔之主变成了魔剑？而布尔哈特激动地说道，王啊，这也太帅了吧！陆骄傲地说道，你觉得拥有自我意识的存在，在漫长的岁月之中，该用什么办法才能让自己不崩溃？王宇泽好奇地说道，弄台手机。陆无语地说道，是遗忘。想要熬过那段艰难的岁月，就要学会遗忘，不然我可能会随着时间的流逝逐渐失去自我。虽然我是恶魔之主，但是因为几个叛徒，我失去了身体，只能被困在这把剑，所以
为了保持意识，我选择遗忘了一些东西，包括我的改姓、姓名，否则我也坚持不到现在。但觉醒成魔道宗主之后，被我封印的记忆被激活了，但却没有完全恢复记忆，导致我很混乱，所以我最后决定重新封印这些记忆。最终，王宇泽没有从这次对话中得到什么有用的情报，而王宇泽也没有强迫他，没有继续问下去。关于他肉体的问题，王宇泽也搁置了下来。不管他过去怎么样，陆氏给予我希望的黑翼，我带着他重新开始就可以了。我今天回家好好休息一下，毕竟明天还有很多事要忙。本部长吴泰龙的办公室，程鹏走了进来，吴泰龙还是啪啪的敲着键盘，辛苦了，你先下班吧。程鹏说道，我不是来打招呼的，我知道您最近为了蓝精灵工会的事情很忙，但您已经2天没有休息了，还是赶紧下班回家休息吧。待到程鹏走到吴泰龙身边之后，才发现吴泰龙打字的时候居然催动了魔力，就算再忙也没必要这样吧。吴泰龙一指敲下，大功告成，明天我得去见真蕊女士了。不对，我要去帮王宇泽搬家了。调新工会的几人来到王宇泽的新家前，露出了惊讶的表情。王宇泽笑道，进来吧，宇泽哥，这就是你的家吗？我感觉我的家就是地下室啊，相比我们工会的建筑就跟垃圾一样。王宇泽笑着打开房门，妈妈和妹妹凌云笑脸相迎。王浩然把礼物递给妈妈，我是要新工会的王浩然。妈妈笑道，我听儿子提起过你，多谢你一直照顾他。众人惊讶了，她居然是王宇泽的妈妈，你也太年轻了吧，我还以为您是王宇泽的姐姐呢。妹妹凌云问道，昊天哥来不来？王宇泽说道，他有事来不了。凌云很是无奈，我朋友是他粉丝，他托我要签名来着，要不哥哥你直接摘下面具，到时候我就拿着你的签名去卖了。王宇泽不再理会妹妹，少说废话，快去帮帮母亲，我去门口接客人。本部长吴泰龙和程鹏很快便到了。你们2位来得这么快啊？吴泰龙说道，工作顺利完成，所以就来了呀。程鹏微笑说道，对不起了，王宇泽先生，最近工作太忙，都没有提前准备礼物。王宇泽笑道，不用了，这个房子都是你给我找的，是我该谢谢你才对。吴泰龙开口问道，我就不用给礼物了吧？王宇泽吐槽，我们家的家具都是你购买的。当然不用了，原本我们的家具都够用了。说实话，您不会是为了自己能够过来住吧？吴泰龙红着老脸狡辩，这怎么可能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，可是很快便被啪啪打脸了。傍晚，众人吃过晚饭之后，开始一起收拾桌子。吴泰龙对着王宇泽说道，你过来一下，我们好好谈谈。两人来到阳台，王宇泽问道，什么事情啊？非要出来说？吴泰龙说道，马上就要公布了，但我也要提前跟你说一声，正义联盟准备在国内设立支部，虽然协会一直在反对，但安吉拉工会出手干预了，他们2家工会好像做了某种交易。安吉拉工会毕竟是国内第一的工会，我们协会也要给面子。说到最后，吴泰龙觉得自己还是去帮忙刷碗吧。看着留在原地的王宇泽，收一下杀气，不然吓到家里人怎么办？而远在 M 国的正义联盟大厦内，看着戴着小丑面具的王宇泽，罗杰斯露出了阴森的笑容。我不管他变得有多强，只要我手中有圣剑，这都不是问题。在王宇泽送别客人之后，他一个人走进了地下室，得知正义联盟要在国内开设分部，而且分部长还是罗杰斯。王宇泽觉得自己报仇的机会要来了，不过这段时间得抓紧提升实力。这间宽敞的地下室是王宇泽特意吩咐的，而且入口还是在家的外面，他可不想自己家里出现怪物。程鹏真是帮了大忙，这次的对手可是正义联盟分部，但这个小小的分部实力也跟国内的卡因工会相当了。3个月不多不少，我要提升自己的实力了。首先是我在魔塔30层获得的技能合成和赠与，启动合成技能。系统提示，王宇泽选择主黑翼，他毫不犹豫地选择了鹿。王宇泽打算选择鹿作为主黑翼，苍狼作为副黑翼，开始合成。电光闪过，狼影符现在王宇泽的面前，融合成功，鹿成为苍狼鹿。鹿大骂，打断王宇泽的幻想，你是在开什么玩笑？王宇泽笑道，我就是想一想了，在还没有掌握这种力量之前，我不能操之过急。合成拥有自我意识的鹿，艾尔、布尔哈特危险性太大，而奥伯伦、凋零、赫尔墨斯都是我的主力装备，现在缺一件也不行，看来只能合成方程、苍狼和其他黑影了。这时胸口的布尔哈特说道，主人，让我来吧，我也想变得跟鹿和艾尔那样强大，帮主人更多的忙。王宇泽说道，这样太危险了，我也不知道结果会怎么样，说不定你可能会失去自我意识，或者变成另外一件装备。布尔哈特表示自己也很担心，但总感觉不会出事的，毕竟我曾经也死过一次。最终王宇泽同意了布尔哈特的选择，开启了布尔哈特的融合，马上就有金色光芒笼罩王宇泽。这是什么？难道这就是黑影碎片吗？随着光芒汇入王宇泽的胸口，很快合成便结束了。王宇泽摸着胸口的布尔哈特，停止融合，可是系统提示音却响了起来，准备进入传送门。王宇泽很快便来到了那个墓园，系统提示响起，布尔哈特与黑影碎片合成成功。融合黑影碎片之后，布尔哈特的传送门有可能受到影响。王宇泽看向自己的前方，便发现了变化，这好像是巫妖的棺材。王宇泽摸向那口棺材，暂时没有传送门管理员，你可以使用黑影碎片制造一名管理员。王宇泽的脑海中出现了好几种怪物，最终选中了巫妖，利用剩余的黑影碎片将其具象了出来。此传送门以后将会由巫妖管理。巫妖直接跪在王宇泽的面前，王宇泽感觉别扭坏了，毕竟不久之前他还和自己拔刀相向。你现在就是传送门的管理员了吧？那你可以控制传送门内部的怪物。
巫妖抬头说道：“属下办不到，现在属下的支配度太低，还无法控制这里的怪偶。如果属下和主人打败这里的怪偶，那我就能支配他们。”王宇泽看着冲过来的亡灵，不就是在打一架了？反正我对这里很熟，再来一次又何妨？他直接跳进了亡灵群中，开始了大战。王宇泽家的门口，妈妈和妹妹找来了吴泰龙和程鹏。王宇泽已经消失3天不见了，妈妈露出担忧的神色，这可把吴泰龙心疼坏了。放心吧，宇泽他也很强大。程鹏看着关闭的地下室房门，他最后一次去的地方是地下室吗？你们有进去过吗？妹妹凌云说道。没有，哥哥说不管什么事情都不要去打扰他。吴泰龙和程鹏来到地下室，吴泰龙觉得这里也没有什么异常了，可是他又被打脸了。在地下室的中央出现了一个传送门，这可把他们2人吓坏了。吴泰龙还感受到了强大的魔力，而王宇泽在2人震惊的目光之中从传送门中走了出来。这一幕怎么这样熟悉呢？两位你们怎么来了？吴泰龙问道。你这暴涨的魔力是怎么回事？难道这3天3夜你都在传送门里面呢？王宇泽摆摆手，我找您有点事，正要联系您呢。吴泰龙直接抓住王宇泽的耳朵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知道你母亲担心坏了，知道吗？王宇泽吃痛的说道。我上次不是攻略了一座传送门吗？我刚从那里出来，我现在可以自由控制它了。这可把吴泰龙和程鹏吓坏。随意的控制传送门的开启或关闭，那你不就是行斗的核弹了吗？吴泰龙问道。这件事你没有告诉其他人吧？王宇泽抚摸着耳朵，我这也是第一次用，在完全掌握它之前我本不想告诉任何人。吴泰龙问道。那就这样吧，你找我什么事？王宇泽说道。我想和你比试一下，试一试我到底变强了多少。吴泰龙骂道。你把我当成了什么？王宇泽急忙说道。帮忙了，过段时间我安排母亲和你一起吃饭。吴泰龙马上就答应了下来。以后的事情再说，你还是去见见你的家人吧，他们担心坏了。王宇泽花了3天3夜把支配度提高到了100%，就因为怪物经过了强化，所以他才花费了不少时间。但一想到他们之后能为我所用，瞬间就不觉得有多累了。同时我将巫妖命名为了哈特，但是被布尔哈特、路艾尔给否决了。第2天，王宇泽和吴泰龙来到了协会的地下室。拜托您了。吴泰龙脱下自己的衣服，你先试试解放自己体内的魔力。解放魔力就是意味着解放自己体内所有的魔力，虽然随着等级的增加，魔量也会大大增加，但大部分人会选择隐藏。所以当强大的执法者解放自己的魔力时，被压抑了许久的魔力就会像洪水一样爆发出来。吴泰龙看到王宇泽那汹涌的魔力，看来昨天不是自己的幻觉，我得认真一点了。召唤出直接的长枪，这次我要使用全力了。协会的办公区内，大家发现大楼在震动。对了，本部长好像是去了练功房，不会是因为他吧？王宇泽和吴泰龙激烈交手，恐怖的气浪冲击着墙壁。一个女子说道。那怎么可能？练功房可是有好几层结界的，别说震动了，就连魔力都散不出来，本部长也没必要使用全力吧？王宇泽的双剑斩击在吴泰龙的长枪上，吴泰龙侧身划开攻击，一个肘击将王宇泽击倒在地，然后猛然刺下。王宇泽急忙使用反伤，爆发出了剧烈的响声。协会大楼的某一层中，一个少女问道。奶奶，你也感觉到了吧？一名老者说道。这股震动看起来不寻常啊，有2股强大的魔力在碰撞，起码是2个精英执法者实力的高手。王宇泽在承受了1击之后被撞飞在墙壁之上。艾尔劝说道。主人，您还是不要勉强自己了，那个人好强。王宇泽弯腰做出攻击之势，实力变强之后，我反而更清晰的知道实力察觉的巨大，他的攻击居然能穿透我的手甲，而正面挨上了反伤，居然没事，要是换成其他人早就挂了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使出全力吧。没想到王宇泽施展了神损，吴泰龙居然也轻松躲开了，不愧是前超级精英执法者比蒙，而这边来源于他的这把传说级武器比蒙之矛。面对吴泰龙强烈的攻势，王宇泽选择使用鹿的死亡之力，顿时协会大楼传出巨大震动声。程鹏走进练功房，看着那满目疮痍的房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们在这里投放了核弹吗？程鹏很快拿来治疗药水，两人使用之后快速恢复。泰龙哥，我是不是变强了？吴泰龙将药瓶捏碎，你还差得远呢，你的实力提升太快，身法显得略微笨拙。虽然你不怕那些小喽啰，但面对真正的强者还是会手足无措。首先你要看透对方，第二让对方看不痛。王宇则笑道，练技术这种东西只能靠实战积累了。吴泰龙心中暗自想到，他没有技术的加持，最多只发挥了1半实力，但我这把传说级武器居然被他打出了裂痕，如果他熟练掌握之后，那还得了。好，我们去给你注册精英执法者吧。在练功房被王宇泽和吴泰龙破坏之后，3人便走了出来。你不用担心注册精英执法者会暴露身份的问题，可别忘了你还是佣兵啊，协会是不可能公开你身份的。虽然会出现意外，但这种几率很小了。不过就算正义联盟想要对你图谋不轨，以你现在的实力也足够对付了。没想到王宇泽居然害羞了，有必要冒着风险去注册精英执法者吗？佣兵的权限已经足够了呀。吴泰龙挠挠头，这个你还是去问问程鹏吧，我先回去休息了。在送王宇泽回家的路上，程鹏说道，成为精英执法者有2个好处，首先是您在协会里的影响力会提高，还能拿到平时接触不到的情报。简单来说就是您以后可以不通过本部长就可以直接使用权力了。王宇泽好奇地问道，佣兵拥有的权力不是和本部长的差不多吗？程鹏解释道，没错，但行政方面
还是有点不一样，这个解释起来很复杂。第二个才是最重要的，你也知道。精英执法者和超级执法者隶属于国际协会，虽然佣兵在国内影响很大，但精英执法者可是走向了世界。王宇则若有所思，这怎么听起来不太真实的感觉？程鹏笑道：“我可以保障，您很快便能走向国际舞台。”王宇则红着耳朵说道：“你不要再灌迷魂汤了，既然大家这么劝我，不就是精英执法者吗？我去登记就好了。”程鹏直接无语了，不就是精英执法者呀？王宇则这才意识到自己说的不对，急忙向他道歉。一般的人要晋升精英执法者，需要打公开战，王宇则为了隐瞒身份，需要打一场非公开战，这样协会也是可以接受的。到时候有3名以上的精英执法者前来，他只需要跟其中1人对电即可。在魔塔的第45层，一头恐龙冲向他面前的冒险者，他正准备大口咬下，却被雾花公会的会长刘莹直接踩到其头顶。红角恐龙是个皮糙肉厚的怪物，所以比起正面对抗，还不如直接踩到他的脑袋上，攻击他的眼球。恐龙吃痛的咆哮起来，刘莹轻松的从他的背上跃下。如果不想这么多的话，直接攻击他膝盖后面的薄弱处也行。随着刘莹的剑光闪过，红角恐龙被大卸8块。成员们看着刘莹帅气收剑入鞘，不愧是会长，实在是太帅了。物品保管室内，一个老者劝说刘莹：“你现在也应该把导游的工作交给其他人了吧？”刘莹笑道：“我很喜欢这份工作，父亲曾经说过，帮助那些新人比升级更有意义。他曾经跟我说起过，有一个热心的导游帮助了他。”看着手机中非公开战的信息，他奶奶说道：“这就是协会内定好了，走个形式吧。”刘莹正气凛然地说道：“那不是在走后门吗？这不就是在抢新人的位置吗？”看着王宇则的信息，我绝不会让他得逞的。如果他有我父亲说的那个导游一半好就可以了。不过他长得好山哦。王宇则也收到了通知，这次非公开战的3名观战者有协会长吴本部长以及精英执法者刘昊天。王宇则吐槽道：“怎么都是熟人啊，搞得我像是在走后门一样。协会不怕有人非议吗？”程鹏解释道：“他们不是会以权谋私的，最重要的是您的实力早就达到了高级精英执法者的实力了。其实我还是比较担心您的对手。”王宇则滑动手中的平板，在最下面，这是他这次非公开战的对手，不夸工会会长刘莹。王宇则说道：“这人看起来好眼熟啊。”程鹏笑道：“王宇则先生，最近不兴这样撩女生哦。”王宇则尴尬说道：“我可没有那个意思，只是觉得似曾相识吧。”在协会的第2对练室内，王宇则的非公开战开始了。程鹏作为裁判，将王宇则和刘莹2人叫到中央，诉说本次对联的规则，禁止下死手，如果有一方选择放弃，对练就结束。而一旁的刘昊天热情地为王宇则加油。刘莹看到这个场景，更加默认王宇则是个走后门的了，他可不会轻易放过他的。如果你没有那个实力，我会向上层提出抗议的。随着程鹏宣布比试开始，2人向着对方冲去，一上来2人就猛烈撞击在一起。刘莹利用身法快速绕到王宇则的身后，猛然刺出一剑，王宇则迅速躲开，反手向着刘莹攻击而去。做出点评，很好，控制好力量和速度，用技术对付他。这个女人是个不错的对手。2人快速的对砍着，挡住对方的攻击，或者直接闪避，不要正面对抗。吴泰龙问道：“这孩子怎么在跟对方玩啊？这也太无趣了。”协会长吴泰恒说道：“这2个孩子都很优秀。”刘英与王宇则的交手中，逐渐感觉到他的实力很强，不像是个走后门的。他完美避开了我的攻击。这个男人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本来不想使用那招的，他双手握剑，一股森冷的寒气在剑上冒出，快速的挥出一剑，无数道剑光在对练室内肆虐。王宇则急忙向后方撤退，我看不到他的剑，这是幻觉系技能吗？看来我也得认真点了。王宇则使用神速，瞬间来到刘莹的面前，猛然向着刘莹刺出一剑，直接将刘莹的长剑给打飞了。他当即承认自己输了。陈峰宣布王宇则胜出，你现在就是真正的精英执法者了。刘莹很是懊悔，这是在打我的脸吗？真是丢死人了。王宇则伸出手，辛苦了刘莹小姐，我们好久不见。刘莹很是疑惑，你认识我吗？王宇则笑道，你父亲是不是叫刘华然？之前我是他的导游，刘先生经常提起你，当初参加葬礼的时候见过你一次，一开始我还不敢确认呢，当时你还是高中生，没想到你长这么大。想到王宇则是父亲的恩人，刘莹顿时羞红了脸，对不起，真是好久不见了。吴泰龙3人笑道，恭喜你成为精英执法者，我们先走了。程鹏拿出平板说道，2位过来签个字。在王宇则签字的时候，刘莹红着脸拿出手机，能给我你的手机号码吗？王宇则也没有想什么，直接给出了电话号码。而程鹏露出了意味深长的笑容。和刘莹告别之后，王宇则来到吴泰龙的办公室，发现房门没关，便推门走了进去。没想到吴泰龙弯腰蹲在那，口中流出了鲜血。王宇则跑了过去，泰龙哥你怎么了？我拼尽了全力，也只能伤到他的皮毛，到底是谁把他伤成这样？中毒了还是被人攻击了？吴泰龙艰难地说道，是协会长打了我。王宇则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王宇则找来治疗内伤的药水，吴泰龙喝下之后很是气愤，那个老头子还真敢打我，迟早有一天我要告他。王宇则询问他为什么要打你，吴泰龙气呼呼地说道，他想我去相敬，我说我想跟我自己喜欢的人结婚，他就直接打了我一顿。王宇则很是好奇，这不会是政治联姻吧？无愧是官二代。吴泰龙手托腮帮，也不是了，就是他不想我继续单身了。说什么老大不小了，
还玩纯情这一套，甚至还问对方喜不喜欢我。王宇则问道：泰隆哥最近很忙吗？因为我担心正义联盟对我家人不利，所以我想您来保护我的母亲。原本还垂头丧气的吴泰隆瞬间站了起来，我不忙，我现在闲得很，就算没有我协会也能正常运转，实在不行我就把假全请了，就算那个老头子打死我也要去。王宇则看着吴泰隆这激动的表情，那就拜托您了。还有您能不能冷静一点？关于上一次我们讨论正义联盟的事情，既然他们在国内设立支部，那现在有没有新的消息？吴泰隆坐回椅子上，今晚他们就会向公众宣布这件事。王宇则觉得已经无法阻止了。国际协会那边怎么说？吴泰隆表示没有发生任何纠纷，国际协会那边没有任何干涉。而国内第一工会安吉拉他们突然支持正义联盟建立支部，但是他们表示后续他们不再进行干涉。就连吴泰隆也很是好奇，他们明明没有任何交集，甚至曾经还有反目的经历，他们到底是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交易？王宇则默不作声，他接下来就要好好准备对罗杰斯的复仇了。距离支部的建立还有3个月，他要把那些不确定因素解决掉了。当天晚上，正义联盟要在新柏建立支部的消息传遍网络，顿时有人欢喜，有人愁。王宇则看着网络上的评论，程鹏凑了过来：精英执法者王宇则先生，您在看什么呀？王宇则表示：你不要强调那几个字啊，那个男人真的是要求在这里见面吗？程鹏看了看手机，确实是这里，但他好像迟到了。王宇则察觉到了什么，他已经来了。有一个人悬浮在他们的后方，缓缓降落到地上。抱歉，我来晚了，我是高洪哲的联系人，为了对付罗杰斯，王宇则需要知名狗仔前精英执法者高洪哲的帮助。虽然王宇则因为假面的事情对他很不满，但现在王宇则实在是需要他的情报。你是联系人，我需要和高洪哲本人谈谈。男子摇头表示：对不起，高洪哲先生只通过我来接手委托。王宇则说道：事关重大，危险性也很高，请让我见到他本人。男子表示：不行，决定权在我的手中，请说吧。程鹏在王宇则的耳边说道：太危险了，要是您的计划暴露。王宇则表示自己有办法，先说下报酬吧。定金3000万，拿到情报之后再加6000万，调查关于正义联盟设立支部时跟安吉拉工会做交易的可能性。男子一听到安吉拉工会和正义联盟，顿时就慌张了起来。你是疯了吧？我拒绝这个委托，就算报酬丰厚，没有命花有什么用？直接飞了出去。王宇则瞬间抓住他的脚踝，既然你都听到了，就别想轻易离开，不想死就给我下来，你也别再演戏了。猛然将他扔到地上，直接在地上炸起巨大灰尘。因为上次的事情我本就对你不爽，所以你最好乖一点，高洪哲先生。在王宇则狠狠将高洪哲摔到地上之后，他挣开了王宇则的束缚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再打的话我就要反击了。这都没事，不愧是精英执法者，你可骗不了我的高洪哲先生。在1天前路完全觉醒，成为魔道之主。王宇则这才想起来，话说当时没有觉醒好吗？陆，你现在的感觉怎么样？陆提示王宇则得新的能力，您获得了魔眼，你的左眼就是因为魔眼才变色的。王宇则这才知道是魔眼太瞳孔变色的原因，他一直以为这只是魔王搞的鬼呢。话说魔王到底是何方神圣？魔眼可以看穿对方的名字，王宇则这跟死亡笔记好像。同时陆也升级到了98级，可以赋予黑影魔道之力。王宇则顿时想到了那副手套，使用魔力束缚对方，魔道之力化作一只大手抓住了高洪哲。我奉劝你一句，别再演戏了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警告了。被王宇则束缚的高洪哲居然认出了魔眼，你果然跟魔王有关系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再隐藏了。王宇则的魔力手掌瞬间被震碎，高洪哲也换回了他本来的模样。王宇则笑道：还是你本人的样子看得顺眼。高洪哲说道：我们再谈谈报酬吧。两人坐下之后，我们不是已经谈好了吗？高洪哲觉得自己可是冒着生命危险在做事，这也太便宜了。不过如果你给我一个情报，我们便抵消了。告诉我你和魔王的关系以及魔眼的能力。王宇则坦然地说道：我是魔王的弟子，而魔眼可以看透事物的本质。高洪哲眼泛红光，看来你没有说谎，那我就接受这份委托了。拿到情报之后我会联系你。说完话之后，高洪哲便消失在了原地。王宇则没想到这么顺利，我们去下一个地方吧。来到协会长的办公室，你的事情我已经听说了，就算你是佣兵，我也帮不了你什么忙，顶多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协会方面也对建立支部的事情头疼不语。王宇则觉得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足够了。我拜托您一件事情，撤离正义联盟支部附近的所有百姓，并封锁道路。吴太恒立马察觉出王宇则打算在闹市中攻击正义联盟支部，他们的实力可是相当于国内10大工会啊，就算是协会一手遮天也不一定能做到。只是没有传送门出现，我们师出无名。王宇则说道：只要传送门出现就可以了吗？吴太恒说道：听你的口气仿佛在说自己可以召唤传送门，毕竟我们尝试了无数次也没有成功，那是只有神才能触碰的领域。王宇则摸摸头，我倒是可以创造一个。吴太恒当即就脸黑了。在和吴太恒协会长商量好之后，王宇则来到卡因工会，他现在需要一个坚定盟友。推开刘昊天的房门，他的房间内堆满了文件。天啊，你怎么这么忙？刘昊天笑道：抱歉，让你亲自跑一趟。王宇则调侃：毕竟你是天下第一大忙人啊。刘昊天将眼镜取下：你找我谈什么？在听完王宇则与正义联盟的冲突之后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们工会可是欠了你很大的人情，所以在力所能及的情况下，我愿意帮你的忙。王宇则表示
这次事情的危险性很大，我今天不是来求你的，而是想和你做一个交易。正义联盟支部被消灭之后，大部分的收益都会归于卡因工会，同时我可以免费帮卡因工会一个忙，不管是什么事情哦。刘昊天骂道，居然拿自己当条件，真是不要脸。你的提议不错，你是想让我们对付正义联盟支部的普通成员吗？王宇则表示这就足够了。两人高兴地握了一下手，就这样说定了。距离正义联盟支部的建立还有53天，在彭州地渊的一个传送门外，程鹏和一个协会男子焦急地等待着。耀星先生怎么今天这么慢了？男子看了看手表，他不过才进去了1个小时啊，而且这可是 B 级传送门。可他的话音刚落，王宇则就浑身是血的从传送门走了出来。男子很是震惊，他真的是一个人进去的？这种传送门一个工会的人都要打好几天。程鹏笑道，他可是佣兵啊。王宇则看着二人在闲聊，你们是来接我的吗？程鹏立马走向前接过王宇泽身上的包裹，这次收集的水晶也不卖吗？王宇泽表示任务的奖金他也会拿来买水晶，然后喂给布尔哈特。好了，我们去下一个传送门吧。程鹏却笑道，协会负责的传送门已经被您打完了，现在这个国家已经没有危险系数极高的传送门了。王宇泽很是惊讶，而布尔哈特哭丧起来，那我以后是不是吃不到水晶了？王宇泽只得无奈先回家好好洗个澡。王宇泽和程鹏来到兰江边，还剩下2个多月的时间，您准备在这段时间做些什么？王宇泽不想因为水晶跑到国外去，现在只能去魔塔里看看了，而且他还没有熟悉自己的力量。反正我忙完之后2个月也过去了。程鹏想起那个人今天要过来，王宇泽笑道，他不是喜欢悄悄靠近吗？估计已经到了吧。他的话音刚落，高洪哲就出现在了他们的身后。你这次居然直接看穿了我，每次你都能给我带来惊喜。高洪哲接过王宇泽递过来的可乐，你的魔力感知也太变态了，就连超级执法者都无法识破的隐身技能都被你识破。王宇泽直接问道，所以你有没有找到什么情报？高洪哲告诉王宇泽，迪恩斯的腿被魔王斩断了，同时那可是世界有名的大公会，我又不能想去就去。这次给你情报之后，我们的交易就结束了。在最近的魔塔攻略行动中，李明浩身受重伤，所以他急需万能药水。最近出现万能药水的迷宫只有莫克斯迷宫，如果我和魔王的情报没有出错，正义联盟这次也拿到了万能药水，也就是说他们私下里做了交易。听闻最近爆出的3瓶万能药水都被使用了，看来这次交易也与魔王有关。到底是什么伤需要万能药水？陆说道，估计是他的本人出了问题，不然其他伤病使用万能药水太奢侈。就在王宇泽的前面，2个骷髅在往传送门内产水晶。布尔哈特突然说道，主人，我吃不下去了。陆说道，就说你不要贪得无厌。王宇则笑道，那我们先处理其他事情吧。2个月后的一天中午，在新柏的康川国际机场中，正义联盟的人浩浩荡荡的来了。正义联盟浩浩荡荡的来到了新柏，他们刚一下飞机就被记者们团团包围。请问你们打算如何在新柏发展？严斯大人在忙些什么？更是有许多罗杰斯的脑残粉在尖叫，而罗杰斯本人却气坏了，真以为我是和你们一类人吗？我可比你们更加优越。这是一个小女孩拿着花圈跑了出来，请您守护新柏吧。她却嫌弃极了。小女孩不自觉地退了几步，这时协会长从后面走了过来，将小女孩抱起。罗杰斯支部长不要那么严肃嘛，接个花环又不会掉块肉。罗杰斯阴沉地看着协会长，就算是他也不能随意得罪。你们新柏协会到底想干什么？为什么让百姓凑过来？协会长笑道，罗杰斯支部长在怕什么？小孩子又能造成什么威胁？罗杰斯一把夺过花环，狠狠地说道，谢谢了。协会长笑道，您应该谢谢他。协会安排了欢迎仪式，也请各位务必参加。上车之后，罗杰斯直接将花扔到了地上。这群蠢货！司机问道，我们真的直接去支部吗？罗杰斯嚣张地说道，我们没必要听他们的，告诉他们我要先去视察支部。不过太奇怪了，怎么就查不到任何关于王宇泽的情报？算了，和魔王有关的人查不到也正常。不过我早就查到了他的家人，不知道他看到他家人的尸体后会是什么表情。罗杰斯一行人来到支部大楼，这不是商业街吗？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这时广播响起，警告警告，传送门出现，请各位市民立即逃难。程鹏在某处通知王宇泽，疏散和封锁工作已经完成，我们可以开始了，并立即切断了通讯。我们要开启干扰结界了。王宇泽挂断电话之后，现在不用担心目击者，那么就开启吧。一道传送门出现在道路的正中央，无数的骷髅整齐地走了出来。古王弯腰向王宇泽跪下，见过主人。王宇泽看着这个场面很是满意。大家都准备好了吧？手臂上绑着红绳的是友军，其他的人便是敌人。见到他们杀无赦。卡因工会的成员们看着王宇泽的骷髅大军，这些骷髅都很强啊，巫妖和无头骑士都要赶上精英执法者了。王宇泽的实力完全超出了想象，他们也不再废话，朝着正义联盟的成员冲了上去。就连耀星工会的王浩然都来了。他虽然没有知道这次要对付的敌人就是正义联盟，但看着骷髅士兵的战力之后，他们相信王宇泽肯定能带他们一飞冲天。王宇泽率领无数的骷髅大军开始狙击正义联盟，这一次他可谓是全副武装，右手路左手艾尔，同时将苍狼给黑影具象化。天空开始下起小雨，让我们开始复仇吧。在某处高楼顶部，协会长和吴泰龙看着楼下的骷髅大军，你真的有自信控制住他吗？吴泰龙抖掉烟灰，我可不管这些，只要他幸福就好了。协会长脸色阴沉地说道，如果他以后变成我们的绊脚石，我会亲手处理掉他。这时一名黑衣人走到他们身后，协会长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。吴泰龙说道，
不管进来的是谁都要阻止他们。在全速朝着正义联盟冲过去的刘昊天察觉到了一股气势，跟普通执法者不一样，格力高里出动了。虽然他们表面隶属于协会，但实际上是协会长和本部长的私人卫队，这个组织太过神秘了，我也是偶尔才听到的。这时他们遇到了正义联盟支部的第二组成员，刘昊天停了下来，准备出其不意。你们好，我是新白卡因工会的会长刘昊天，这次前来是来增援你们。可他的话还没有说完，杰瑞斯直接出手了，居躲开了。没想到新百的执法者实力还不错嘛，他挥出无数剑，全飞出了冰道，我才懒得管你们是谁。罗杰斯早已经下令，拦路者死，所以来战吧。刘昊天很是无语，没想到遇到这个疯子。王宇则骑着苍狼站在屋顶，他穿着崭新的布尔哈特，主人我是不是更帅了？王宇则看着下方爆发出响声，看来战斗已经开始了。正义联盟支部的上层人员有支部长罗杰斯，第一组长查理卡特，第二组长杰瑞斯，而我的目标就是打散他们的部署。苍狼直接蠢话，从楼顶跳了下来。我们虽然占据人数优势，但毕竟是个临时组成的联盟，不能大意了。耀星工会王浩然他们很不幸运的遇到了查理门特，虽然他们的人数众多，还是被对方压着打。查理门特仿佛狼入羊群般大杀四方，王浩然他们只能拼命施展土墙抵挡。查理门特很是无语，就这种实力也敢来偷袭，除非有精英级执法者，不然你们休想打败我。可是他的话音刚落，王宇则从后面跃起，如你所愿，只身一招就直接干掉了查理门特，开始使用同类相石，开始黑影化查理门特。不过最终还是失败了。王宇则看着一旁的耀星工会成员，向龙你们没事吧？王浩然笑道，你怎么才来啊？王宇则直接从布尔哈特的空间中取来药水递给他们，而正义联盟的人吓坏了，没想到他们的队长居然被一招秒了。在他愣神之际，苍狼高高跃起，然后一口吞下。王海东很是震惊，怎么会有怪物？看到王宇则在对自己使眼色之后，这只狼是队友，大家不要攻击他。看着苍狼在正义联盟的人群中大杀四方，有一个人问道，我们要不要去帮帮忙？王海东说道，不用啊，这样我们反而会被误伤。查理门特的尸体好像被什么吞噬掉了，当时在讨伐守护者时也发生了同样的事情。算了，就当我们什么都没看到吧。在战场的另一边，罗杰斯肆无忌惮地嘲笑，这种垃圾传送门居然还要别人帮忙，果真是未开化的民族。在高空之中的古王看着下方的战斗场面，主人可是吩咐过要尽量拖住他们的，而且他的那把武器好像天生克制我们。古王权杖高高举起，一个超位魔法就被召唤了出来，无数的箭雨悬浮在正义联盟的头顶，随着古王权杖的挥下，箭雨朝着下方激射而去。罗杰斯察觉到天空中的异样，直接朝着天空一剑劈去，顿时一道绿色剑光在吞噬掉箭雨之后，势头不减地朝着古王冲去。罗杰斯笑道，白痴，我可是有烙印之力。卡丽娜，你去支援其他小队，这里交给我。卡丽娜一边对方骷髅一边说道，没那个必要吧。罗杰斯虽然很少气，但他总觉得不对劲，这些怪物跟平时传送门的不一样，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另一边，苍狼很快清理了属于查理门特的小队。耀星工会的成员们看着天空中一闪而逝的绿芒，那是正义联盟搞出来的吗？精英执法者的实力果然和我们不一样。王宇则心中向黑影们询问，艾尔说道，那是圣剑，只不过不是那么纯粹。这时布尔哈特说道，骷髅士兵全军覆灭了，这可比王宇则预想中的要快。他骑上苍狼在各栋大楼之间快速飞奔，在协会大楼内，几大工会的首领聚在一起，明明有传送门出现了，为何不让我们进去？我们赫菲斯托斯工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青龙工会的会长李文龙说道，协会至今都没有做过这种事情，现在确实有些奇怪，偏偏现在刘昊天会长不在，于是他们只得听听联合会长李明浩的意见。王宇则还在赶去的路上，就算布尔哈特吃了那么多水晶，也很难对付所有敌人，也就是说现在卡因工会可能是腹背受敌，我得快点赶过去，毕竟吴泰龙大哥可是只给他留了3个小时的结界，在3个小时之后其他工会的人就要来了。而在大楼顶部，协会长却突然说道，我再等1个小时就会打开结界。吴泰龙很是震惊，父亲您怎么变卦了？协会长说道，我已经尽力了，安吉拉工会的李明浩马上就要过来了，叫上格力高里的所有成员，1个小时之后开战。在战场的另一边，卡因工会被2支正义联盟的小队包围，战斗更加的吃力。刘昊天一人面对2个小队长，虽然卡丽娜和杰瑞斯口头上不对付，但是2人配合默契。刘昊天被一路压着打，他只得退到一边之后释放了自己的劲，一道冰墙朝着对方席卷而去。卡丽娜身法敏捷，直接躲开了，而杰瑞斯却被冰墙冻住了双腿。看了一眼身后的卡丽娜，他心领神会，直接朝着杰瑞斯的手和双腿斩去。杰瑞斯失去双腿，直接向后倒去，可是还不等他落地，他的双腿就长出来。他可是拥有的特殊天赋再生，刚才的攻击好像没有伤害。而刘昊天在和2人缠斗之下，体力越来越不支，得赶紧找机会解决他们。杰瑞斯作为肉装塔克，卡丽娜则是辅助塔克的角色，我必须把他们分开才行。就在这时，卡丽娜察觉到有什么过来了，一道人影从刘昊天的冰墙中飞出，从杰瑞斯和卡丽娜2人之间飞过来，人正是穿着神行辅助的王宇泽。在路的帮助之下，神速真的更加方便了。卡丽娜看着王宇泽这个没有在情报中的人物，这种地方怎么还有这么厉害的人？而杰瑞斯的身体上浮现无数道血痕，然后他的身体直接爆散出血花，有点意思。但这种伤口再来100次我都不怕。王宇则知道他的特殊天赋再生，但他脖子上凋零的特殊技能伤口恶化，刚好可以破解它。刘昊天看着王宇则笑道，你来的可真快。卡丽娜脸色沉重地分析场中的情形，杰瑞斯的特殊天赋被克制了，难道说对方也有特殊天赋吗？杰瑞斯却笑道，
我好久没有受到这么严重的伤了。我承认，无论是实力还是特殊天赋，我都有点不如你。但你以为我没有提前做好准备吗？只见杰瑞斯眼冒红光，整个人直接巨大化。就在王宇泽吃惊的时候，原地只留下杰瑞斯巨大的脚印，他整个人迅速来到了王宇泽的面前。这一下子我们就扯平了，一剑朝着王宇泽的正脸劈下，哪怕是下着大雨，也升起了巨大的灰尘。卡丽娜看着这个场面，看来那边已经结束了。杰瑞斯可以使用再生能力获得狂暴的力量，不过就是短时间不能使用这个技能了。刘昊天问道：“你到底在看哪？”他身边的冰块直接悬浮了起来。我还没有倒下，你可不要大意了。无数的冰块朝着卡丽娜击射而去，卡丽娜直接利用自己灵活的身法躲避。难道你还不知道你的攻击对我无效吗？他快速来到刘昊天的背后，正打算一击得手的时候，刘昊天直接使用了自己的特殊技能绝对领度。我刚才被你们压制，那不过是防止意外罢了。宇泽已经来了，那我也没必要压制自己了。卡丽娜迅速退到远处，你刚才没有看吗？你的队友已经被打成肉饼了。可是当卡丽娜看到灰尘散去之后，是王宇泽双剑插在了杰瑞斯的背上，这是在开什么玩笑？而刘昊天不再关注王宇泽那边的情况，你有本事就接我这一招吧。冰墙二字刚刚吐出，一道比大楼还高的冰墙出现在道路中央，卡丽娜直接冻在了冰块中。在刘昊天解决掉卡丽娜之后，他转头看向王宇泽那边的战斗，路和艾尔居然插进杰瑞斯的肌肉中拔不出来。杰瑞斯也是够疯狂的，居然用巨剑自己的身体将王宇泽逼退。他狞笑道：“我还以为这个国度只有魔王和李明浩能拿得出手，没想到还有你们这两位高手，那就让我们好好打一场。”这时程鹏赶了过来，我们得速战速决。李明浩他就要过来了，在结界的入口处，协会长和吴泰龙带着格力高丽拦在这里。李明浩带着联合协会的人赶过来，协会长，你们在里面干嘛？杰瑞斯很是气愤，李明浩这是要过来坏我好事，我可正打得正兴。他一剑朝着程鹏劈去，眼看程鹏就要被杀，王宇则使出了魔力手掌，束缚住了杰瑞斯。程鹏，你赶快走，我这边很快结束啊。杰瑞斯看着胸口处的魔力手掌，真是雕虫小技，他猛一用力就将其震碎，再次逼近王宇泽的身边。既然没有人来打扰我们，那就由我好好打一场。可是当他一剑劈下，只留下一道沟壑，而王宇泽则来到了路灯之上。我现在可是很急，只能速战速决。在结界入口之处，李明浩说道：“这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格力高丽组织你们气势逼人，难道是想动手吗？”协会长笑道：“怎么可能？协会已经向你们发出了邀请，大家不是同意了吗？”李明浩说道：“怎么感觉你是在威胁我们？赫菲斯托斯工会的总部就在这里，你们不是强制他们离开了吗？我们也只是想帮助协会解除危机吧，你们应该没有理由拒绝我们吧？”协会长笑道：“我们的人还在里面浴血奋战呢，你们没必要怀疑我们吧？”李明浩笑道：“我们强行进去，您不会阻拦吧？”吴泰龙直接说道：“会。”他直接召唤出了自己的比蒙之矛，顿时气氛就紧张起来了。李明浩传音向协会长道：“放心吧，阿修罗大人，我不会把真相公布于众，而且我还会站在协会长这边，就让我一个人进去吧。”而另一边，王宇则不打算再拖延，他直接动用了鹿的死亡之力，漆黑如墨的魔力疯狂向杰瑞斯涌去，一瞬间就将杰瑞斯给束缚了。他还嘲笑道：“这种技能刚才不是没用吗？”可是他话还没有说完，他整个人就被王宇泽的死亡魔力提了起来。王宇泽看着杰瑞斯靠近，鹿直接朝着杰瑞斯的额头刺去，同时施展了同类相式，他的巨剑掉落在地，而他本人也被王宇泽黑影化。黑暗元素对身体负担太大，但情况太紧急了也没办法。看向另一边的战斗场景，似乎也解决了。他从路灯之上跳了下来，然后骑着苍狼朝着某个方向掠去。布尔哈特、乌托骑士和古王还在苦苦支撑，他们三个的面前正是王宇泽的仇人罗杰斯。罗杰斯也很是震惊，区区的乌托骑士和古王不可能是圣剑的对手。看着古王骑着骷髅俯视着自己，猛然挥出了一剑，古王勉强躲过，而他身下的骷髅却灰飞烟灭。罗杰斯呼着气，这两不是普通怪物，当我用完大招之后，他们居然不肯扑杀过来。乌托骑士还在等古王恢复生命值，但我总觉得他们在拖延时间。这时高楼上王宇则骑着苍狼终于赶到，好久不见。罗杰斯先是一愣，便是狂喜。罗杰斯看着王宇则出现在自己的面前，陷入狂喜，手中的圣剑散发出绿色光芒，猛然朝着空中的王宇则斩去。面对王宇则斩击下来的两剑，他想起了迪恩斯的嘱托：罗杰斯，你要小心他的剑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他的剑可以吸收圣剑的力量。于是他急忙躲开了王宇泽的攻击，难道被他发现了吗？看来迪恩斯已经警告过他了。看着身后的古王和无头骑士，你们俩先回去吧。他们跪下行礼之后，便化作光芒飞入了胸中的布尔哈特中。罗杰斯看着这一幕很是疑惑，难道是他召唤的传送门吗？不过现在不是想这个的时候，他为何在短时间内变得这么厉害？王宇泽笑道：“我们开始吧。”刘昊天和程鹏也赶了过来，我还怕这小子打不过罗杰斯呢。罗杰斯为了避免圣剑的力量被吞噬，整个人有点畏手畏脚的。王宇则趁机刺中他的大腿。你也太菜了吧！王宇则用当初的口吻回应了他。路催促道：“如果你玩够了，就快点干掉了。”右手的艾尔猛然蓄力，一剑朝着罗杰斯刺去，他根本躲不开了，只得用手中的圣剑进行抵挡。而在美国的正义联盟大楼中，迪恩斯问道：“罗杰斯应该到了吧？我已经提醒过他，对方的武器可以吸收圣剑的力量，但是吸收了又会怎么样呢？那又不是普通的圣剑。”看到艾尔和罗杰斯的圣剑发出奇异光芒之后，王宇则迅速跳到远处。怎么回事？虽然我确实吸收到了力量，但跟圣剑卡列恩不一样。这时艾尔说道：“主人，那不是普通的圣剑，应该算是堕落的圣剑，也就是说，
那相当于魔剑了。罗杰斯见到圣剑的力量没有流逝，变得疯狂起来。我看你也没有什么了不起吗？我要好好折磨你一番。王宇泽看着罗杰斯那疯狂的表情，艾尔，你还可以吸收他的力量吗？罗杰斯看到王宇泽在那嘟嘟囔囔，我怕我一刀抹了你吗？那命来吧！面对罗杰斯疯狂的攻击，程鹏想上去帮忙，而刘昊天却伸手拦住了他。我感觉这家伙好像变弱了。王宇泽直接一脚将罗杰斯踢飞了出去。艾尔解释道，主人那把剑削弱了他的力量，一旦使用者给予他强大的力量，最终使用者的身体将会被吞噬。同时迪恩斯也说出了自己的目的，他之所以送罗杰斯圣剑，罗杰斯是他在复仇道路上的第一块垫脚石，不过最少半年内他不会那么重度使用圣剑吧。罗杰斯口吐鲜血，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他气急败坏地冲向王宇泽，但此时的他那里还是王宇泽的对手，只是轻轻一剑就斩断了罗杰斯的右臂。他撕心裂肺地朝着自己的手臂爬去，王宇泽走在他的身后。我精心准备了好几个月，你竟然这么轻易被击败了。路艾尔和布尔哈特催促王宇泽快点解决他吧，没想到王宇泽居然拿出了疗伤药水倒在罗杰斯的伤口上。罗杰斯笑道，你终于知道了正义联盟的可怕，放心，我会饶你一命的。王宇泽嫌弃地看着他，你还是看看自己的属性窗吧。罗杰斯急忙唤出自己的属性窗，他自己的属性和等级都归一了。他开始撕心裂肺地大喊起来，我怎么会变得像废物一样？王宇泽一拳打在他的脸上，妈的，你还有完没完？等级低就真的是废物吗？一级怎么了？超级执法者也是从一级开始的。就在王宇泽暴揍罗杰斯的时候，结界被打开了，李明浩叫进来了。王宇泽直接打开自己的传送门，反正罗杰斯现在也是一级了，把他丢进了传送门之中。这时一道强大的魔力降临到大道中，当金光散去，李明浩的身影显现出来，看来是很奇怪啊，你就是王宇泽吧？王宇泽很是疑惑，你怎么认识我？李明浩笑道，我们安吉拉公会的情报能力也是数一数二的，但对这里发生的事情倒是一无所知，你能告诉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吗？程鹏说道。李明浩会长，我是协会所属的程鹏，这里的事情已经解决好了，只是损失了些正义联盟的成员。李明浩直接说道，没关系，其实我知道是你们杀了他们，但是我跟他们做了交易，他们说会给我想要的东西，所以不想你的继承人被我生吞活剥，就快点现身吧。魔王，一道紫色的光芒在王宇泽和李明浩的中间亮起，魔王和巴尔走了出来。我好不容易来见见自己的弟子，你这也太煞风景了。程鹏和刘昊天看到魔王居然现身了，两个人顿时紧张起来。魔王笑道，你的朋友们被吓了一跳。王宇泽看着他们两个，明明就在我的身边，可是我竟然都没有发现，他的隐身能力可比高洪哲强多了。魔王看向李明浩，听说你在找万能药水，你的本源是遭到了严重的污染，但我们两个的关系没好到我要给你万能药水吧。再说万能药水也不能治疗你的问题，顶多就是延缓污染素，所以给你用真是太浪费了。李明浩也不废话，直接召唤了自己的盔甲。王宇则看着李明浩手中的白剑，艾尔说道，那也是圣剑，而且比自己的等级都还要高啊。魔王居然来到李明浩的身前，就算你再强也无法打赢我和巴尔，这里也会变成焦土。我记得你不愿意杀上啊。李明浩说道，我的时间不多了。魔王回到巴尔的身边，从巴尔的手中拿过了万能药水，既然要做交易，那你要拿什么做交换？李明浩说道，我会放过你继承人的性命。魔王笑道，你这是在要挟我吗？再加上一个条件，1年内你不能动他。他刚同意，魔王就得到了万能药水。李明浩转身就准备离开，魔王说道，拿你的神来发誓。没办法之下，李明浩小声的嘟囔了起来。看到李明浩离开，程鹏直接扑通坐到了地上，这压迫感也太大了。这时魔王走向他，你是我徒弟的朋友吗？剩下的事情就交给你们了。随着一道紫光闪烁，便带着魔王消失在王宇则从昏迷中醒来，他已经被魔王带到了自家的地下室。他们突然出现就算了，居然连自己家的地址都知道。魔眼不是一种联络工具吗？难道你一直在用它监视我？魔王回应道，我可以通过魔眼看到一切东西。王宇则直接大叫起来，你这是侵犯隐私。魔王玩味的笑道，你这是害羞了吗？王宇则恶狠狠地问道，你突然找我到底是什么事？魔王笑道，我来看我徒弟怎么了，就当来为你庆祝了。王宇则站起来看着魔王，他可是欠了魔王好大的人情，魔王居然为他前后花费了3瓶万能药水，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而且李明浩是……魔王直接出言打断了他，虽然你心中有很多疑惑，但暂时先不要问那么多，我会慢慢跟你解释的，我们还是先谈重要的事。王宇则有点惊讶，比万能药水还要重要的事情吗？魔王突然说道，我要在你家住一晚。王宇则直接无语了。魔王见到王宇则的母亲，伯母的皮肤好好啊。王宇则的妈妈笑道，雅莲姑娘过奖了，你叫凌云对吧？看来你和你母亲一样都是个美女。妈妈顿时觉得王宇则的眼光不错，而王宇则看着其乐融融的家庭气氛，很是懵逼。凌云问道，哥哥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？王宇则的想办法挽回一下局面，不能让母亲和妹妹被魔王洗脑了，可是一旦弄不好他们肯定要刨根问底。神啊，你救救我吧！王宇则突然站了起来，选择转移话题，我要收养一只小狗，就直接跑开了。来到屋外，王宇则看着项链凋零，你能变小吗？凋零变成了一个小奶狗，母亲和妹妹走了出来。真的有小狗啊！凌云抱着小狗高兴地举了起来，它叫什么名字？王宇则说道，它叫凋零。凌云举着凋零乱转，哥哥你好棒！魔王走了出来，算你小子聪明，原本想今天好好休息的，看到你小子这么拼命，我们就好好谈谈吧。来到一间咖啡厅，王宇则向程鹏打去电话，善后的事情就交给你了。走进咖啡厅，就看到了已经坐着的魔王和巴尔。魔王说道，你是不是在想自己闹出那么大的事情，却不能亲自善后，很内疚？放心吧，他们可是很擅长做这种事的。王宇则坐了下来，到咖啡厅谈事情没事吧？魔王说道，
巴尔亲自设下的结界比魔塔都要好多了，除了声音之外，别人都无法发现我。好了，你拭目以待的提问时间到了。王宇泽虽然很想问很多事情，再次相遇时他就有种奇怪的感觉。你叫巴尔对吧？你不是执法者，你是人类吗？魔王笑道。没想到你居然会问这个，看来你的眼力不错。原来刚才路已经告诉王宇泽，巴尔不是人类，而是大恶魔之一。巴尔直接弯腰跪下，很荣幸见到您恶魔之王。魔王直接笑了起来，真是太好玩了。你现在叫路对吧？王宇泽很是惊讶，你居然能听到黑影的声音。魔王笑道，我还能听到阿尔和你胸口那个小屁孩的声音。路说道，没什么大惊小怪的，你不是还能跟他共享视野吗？王宇泽站了起来，你真的会读心术吗？魔王说道，怎么可能，我只是读懂了你浅层的意思，并不能看穿你深层的想法。王宇泽捂住自己的脑袋，我们还是慢慢谈谈吧，一下子接收那么多信息，脑袋转不过来。魔王看着头疼的王宇泽，巴尔下跪的对象并不是恶魔之主，而是你。路解释道，这个名叫巴尔的混蛋是曾经背叛我的恶魔之一。巴尔之前跟其他大恶魔一起流放了恶魔之王，对他来说，路之是曾经的王，而你现在才是他的主人，所以巴尔才会向你行礼。路骂道，真是晦气。魔王说道，以前的事情就不要谈了，虽然你刚觉醒魔眼没多久，但是我很好奇你是如何觉醒魔眼的，毕竟那可是恶魔的象征。王宇泽直接惊讶了，难道魔眼不是魔王给予他的力量吗？王宇泽摸着自己的脸颊，难道这是我与生俱来的力量吗？艾尔说道，虽然那个女人给您种下了因结出了这个果，但魔眼确实是属于您的力量。魔王说道，一开始我就没想过你会觉醒魔眼。路问道，你不会是恶魔的子嗣吧？王宇泽急忙说道，我的母亲可是普通的人类。可是对于自己的父亲，王宇泽已经没有印象了，他也不是很清楚。魔王笑道，虽然说魔眼看起来很唬人，但它是很常见的能力了，只要实力达到一定境界，每只恶魔都能觉醒，偶尔也会觉醒非常特别的魔眼，而你的紫色魔眼就是其中之一，并且恶魔会按照魔眼来判断阶级，绿色是最低级，而你的紫色属于王族，而魔王本人可以使用所有的魔眼。王宇泽问道，那你还是人类吗？魔王笑道，我的情况有点特殊。他拉起自己的衣服，在他的胸口处有一颗猫形宝石，我把恶魔移植在体内了，也就是巴尔的另一面，所以我变成了半人半魔，两方都无法接纳的存在。巴尔的猫宝石也跟鹿一样具有吞噬能力，不过有很重的副作用。我也没想到你会觉醒魔眼，看来你比我想象的还要特殊，所以我断定你能帮我实现愿望，杀死真正的魔王。正义联盟新百支部全员覆灭的消息传遍网络，虽然网民们不相信协会抵出的解释，但在国内第一执法者李明浩的解释之下，同时正义联盟总部那边也没有做出强烈反对，键盘侠们也没有发挥的余地，事情的热度就这样慢慢的降下来了。王宇则回到自己的家中，没想到魔王留在了自己的家里，你这是打算长期住在我家了吗？魔王含糊不清的说着什么。王宇则骂道，你就不能吃完再说吗？魔王说道，我又没住的地方。在那天王宇则想要得到更多的情报时，魔王要求王宇则先通过魔塔的第50层。凌云和我妹妹呢？他俩和比蒙出去吃饭了。王宇则在换着衣服，突然他发现异样冲了出来，你该不会再用魔眼偷看我吧？魔王笑道，你的身材真好，其实我也身不由己，在不接触你的情况下，只能靠这种方法获得情报。王宇则说道，既然如此，你帮我解除一下吧，反正现在也没必要了。魔王笑道，你不会后悔吧？解除共享视野之后，你会损失掉我的那部分魔力。在得到王宇泽的确定答复之后，魔王居然吻上王宇泽。王宇泽急忙后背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魔王笑道，这不会是你的初吻吧？魔王看着害羞的王宇泽，这不会是你的初吻吧？王宇泽捂着自己的脸，算是默认了。魔王只得换了一个话题，我解除了共享视野，你的瞳孔也会慢慢变成原来的颜色，但并不意味着你失去了魔眼，只是失去了我力量的加持罢了。同时我现在也听不到黑影在说什么了。王宇则听着他的话是生气，我好想打他啊。魔王转身笑道，我们走吧。王宇则来到自己家的地下室，这里已经被巴尔给改造啊，变得宽阔无比。王宇则问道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路说道，这是空间放大结界，虽然我很不爽巴尔这个叛徒，但不得不说他很有能力。魔王说道，这上面有吸收冲击波的结界，就算我们在这里打得魂天地暗都没问题。王宇则看向魔王，我跟你打吗？一道紫色的魔虎出现在魔王手指上，最终化为了一把宝剑。其实我现在也教不了多少东西，在你通过50层的试炼，你就有资格挑战2转，对于特殊天赋者极具意义。到时候你能强化自己的特殊天赋，甚至还有机会获得第2种特殊天赋，就像你那个朋友一样。王宇则冷汗直冒，他果然听到了我和昊天的话，我来教你一些绝招吧，徒弟。说10000句还不如打一场来的实在。王宇则也不再废话，直接朝着魔王冲了过去，双剑斩过之后却毫无作用。魔王直接来到他的身后，用剑架在了王宇则的脖子上。路点评道，其实他并不是很快，只是做出了最准确的判断而已。他从死角展开了攻击，所以速度才看起来那么快。魔王笑道，现在我把我的战斗经验和技巧全部传授给你。瞬间就来到王宇则的身前，一剑斩去，之后又快速辗转腾挪，平静地说道，一山难容二虎，我和李明浩必有一战，但两虎相斗必有一伤，所以我们才会克制。只是你和迪恩斯的介入打破了这个平衡，你现在还是太弱了。如果你1年内无法打败迪恩斯，那就去死吧。魔王直接施展自己的天赋技能黑眼，宛如一个邪神冲向王宇则。王宇则压力大更，只得使用了鹿的死亡之力，顿时爆发出了巨大声响，不过都没有伤到巴尔分毫。原本开裂的墙壁也快速恢复。看着王宇则倒在地上，
魔王笑道：“你这招也太狠了吧！”在布尔哈特的传送门内部，罗杰斯在吃力地拉着石块。古王从天空中降落下来，罗杰斯该吃饭了。随后扔出一个肮脏的面包，罗杰斯捡起来就狼吞虎咽。古王问道：“有这么好吃吗？看来你这混蛋还不想轻易死去。这都是主人大发慈悲，如果不是主人，别说你那条手臂，就连你的小命在这里都保不了。”随即一鞭子抽在罗杰斯的背上，快继续工作吧！罗杰斯被抽倒在地上。迪恩斯，我一定要将你千刀万剐！古王看着罗杰斯的背影，这小子的怒火已经转向其他人，无愧是我的主人，居然把他变成了自己的棋子，拿出一副图纸。不过主人要罗杰斯见到这个东西干嘛？王宇则看着罗杰斯在那拉着石块笑了起来，看向身后的巴尔：“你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”布尔哈特说道：“主人，这东西亮晶晶的，真好看。”几天前，巴尔表示王宇则的传送门很有价值，能让我进去观摩一下。魔王也夸赞巴尔的魔法造诣非常深厚，他肯定能帮你的忙。不过就算如此，我还是不太信任这个人。巴尔在王宇则愣神之际已经完成了操作，明的传送门浪费了大量魔力，就像电脑散热严重一样，所以我把浪费的魔力聚集在了一起，制造了一些水晶，一道光芒闪烁。王宇则心中纳闷，不过相当于自己消耗的水晶，我现在也不缺钱嘛。巴尔看着自己的作品，只是获取水晶提升效率外，并没有其他作用，但我想要更特别的东西。王宇则拿起那块透明的水晶，艾尔解释道：“这颗水晶没有任何魔力。”巴尔笑道：“稀有极珍贵，如果能经过鉴定想买它的人，估计排成一条长龙。如果大家得知它的价值，到时将有市无价。不过现在不能告诉我。”王宇则和巴尔在传送阵旁边坐了下来。传送门属于被遗弃的领地，虽然领地都应该有自己的领主，不过王宇则很是好奇，那为何他们要放弃自己的领地？而且这个传送门为何突然出现？巴尔站了起来，这也是无可奈何的事情。不过我得等到你攻略魔塔50层之后才能告诉我。王宇则家的地下室中，他又和魔王开始对练。魔王笑道：“我这么美丽的女子都开始主动了，你还要逃到什么时候？难道我被甩了吗？”死亡之力确实很强，但并不是必杀技。如果你不能一击必杀，那后续该怎么办？王宇则的死亡之力又一次被打破击飞，只靠外力你很难有任何长进，这样你可打不败迪恩斯。王宇则也不见犹豫，快速的朝着魔王冲去，同化等级又一次提高。轰隆隆的死亡之力席卷整个地下室。魔王看到这一幕，也不仅笑了起来，他又进步了。而王宇则感觉自己的熟练度提升了，有一种言语无法难言的满足感。魔王见状，不对，一手抓住王宇则的衣领，直接将王宇则扔了出去。“你给我清醒点，我不知道该不该夸你，你小子差点就被黑暗吞噬了。”王宇则倒在地上看着魔王，这是什么情况？魔王笑道：“你小子差点被黑暗吞噬了，刚才那特别满足的感觉全人类都被你踩在脚下。这就是魔道，所以你要找到魔剑执法者，比如迪恩斯的圣剑卡利恩，罗杰斯得到的圣剑烙印就是出自他手。你要弄到那些圣剑来强化你的艾尔，不然你的魔道之力过于强大，就会打破你体内的魔力平衡。而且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我和你的年龄相仿。好了，我们去吃饭吧。”王宇则从传送门拿出自己的手机，妹妹凌云和妈妈去买菜了，而且铁匠铺的老爷子打来电话，他这是第一次主动给我打电话，不知道有什么事，可是接通之后却没有声音。巴尔不是说这个结界里可以打电话吗？这时老爷子艰难地说道：“快来铁匠铺，我快不行了。”王宇则直接呆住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在协会总部，程鹏正在高兴地吃着午餐。程鹏，执法者是不是不能在大街上使用技能？程鹏说道：“对的，那会有危险。”而王宇则作为佣兵，他只要报备一下就行了，然后直接从自家的院子中消失，快速的在各个楼顶上飞掠，很快便来到了铁匠铺前。王宇则直接将鹿和艾尔召唤出来，铁匠铺里面只能感应到老爷子一个人，但王宇则还是很小心，推开房门看见老爷子倒在地上，王宇则急忙跑了过去：“老爷子，你没事吧？”王宇则检查一番，发现老爷子手已经被废了，这到底是谁？老爷子醒了过来，王宇则递上了药水，而老爷子则是表示不要浪费啊，我已经快要不行了，我的时间不多。你听我说完，我是你们口中的先驱者，在魔塔出现之前就成为执法者的人。刚开始探索未知之地的时候，就是杀死一只哥布林就要耗费9牛2虎之力。虽然我们的很多同伴都死了，但为了守护人类，他们无怨无悔。其实我对变强没有多大兴趣，所以我选择离开团队，选择当了一个铁匠。要不是那场奇遇，我依然是个普通的执法者。我为了达成2转，进入了魔塔第50层，但当时我却产生了疑问：为什么我们这些人要去攻略魔塔？魔塔的上方才有我们想要的答案吗？那魔塔的下方呢？我们认为的第1层真的是魔塔的底部了吗？铁匠铺的老爷子在魔塔第1层晃悠了很久，他连没人踏足的区域都去涉足了，估计到现在都没有魔塔第1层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通往地下的路。王宇则听到这里，大脑一阵疼痛。您无权得知这个情报，现在给予你最严厉的惩罚。王宇则感觉自己都要扭曲了。艾尔焦急地问道：“主人你怎么？”王宇则回想起了魔王说过，你现在没资格知道，通过魔塔50层再说，并且巴尔也说要王宇则通过50层。王宇则顿时明白了很多，抬起头看着老爷子：“我没事，你继续说吧。”虽然无尽的痛楚席卷了王宇则的全身，但我不能失去这次机会，必须听老爷子说完。老爷子说道：“你不用勉强自己，魔塔的地下并不是什么好地方，大地被烈焰烧红，荒凉的沙漠遍布全域，那里完全不适合人类生存。”鹿说道：“我有可能知道，但还是先听他说吧。”老爷子在那里徘徊了很久，并没有找到什么，只感觉进入了一个永无止境的传送门。所以当我准备原路返回的时候，某种怪物出现在我的身后。虽然我在先驱者排名也靠前，但也完全被他玩弄在股掌之中。而当我万念俱灰的时候，
我遇到了一个女人，她后来成为了我的老婆。她给我的第一印象很是强烈，她并不是执法者，她是……老爷子的话也说不出来，仿佛什么在限制他的话音，整个人摔倒在地。我的口袋里面的东西你拿走，一定要救下小豪。王宇则从他的口袋中拿出一幅地图和一个金色小锤子，去魔塔第一层跟着地图，你就能找到通往地下的门。王宇则将老爷子扶了起来。布尔哈特说道：“主人，您不是能把人变成黑影吗？我们可以用这个办法复活他。”但艾尔表示这个方法的成功率很低啊。王宇则看向老爷子：“我现在有一个方法可以复活您，不过成功率很低。”老爷子笑道：“可以的话不用再想了，不然我找您过来做什么？”王宇则将鹿切换成长剑形态，施展了同类相式，但最终还是失败了。老爷子变成了黑影碎片，看来也没有完全失败，说不定以后有其他办法。鹿，你刚才是不是要说些什么？鹿说道：“我怕你像刚才那样吐血。”王宇则摸着头：“是啊，我也没想到别人一句话差点要了我个命。”鹿骂道：“废话，要不是多亏了你的魔眼，正常情况下你死了都正常，反正我只能透露一点，老爷子说的那个世界确实存在，而且还有很多个。在魔塔的第一层某处角落中，一个戴着鬼面具的人大喊，等仪式结束之后，传送门就会开启，到时众神就会降临这个世间，而神使大人将会成为神王。下面的人激动起来，神使大人快开始吧。鬼面具男子看向神使说道：“您还有什么顾虑？”被称为神使的人说道：“看来你不知道解封传送门后会发生什么呀。”就在那个神使准备开启仪式的时候，一道闪电降落在他背后的人群中。王宇则终于赶到了这个地方，他可是无比的熟悉，是他的秘密角落，这里每天都会刷新一个哥布林。王宇则伸手在前方探去，没想到这里居然有一个结界。陆夸奖道：“没想到你小子还挺有能耐的，居然发现了结界。”王宇则问道：“我们该怎么办？”靠蛮力好像破解不了它，每道结界都有自己的钥匙。他想起了从老爷子那里拿过的金色小锤，将锤子触碰到结界之后，马上就出现入口，直接来到了那群神棍之中。小豪在那看着对方的服饰，他们隶属于卡班公会，而这些人好像是利用身为守门人后裔的小豪开启传送了。他们跟王海东会长一样，都拥有准执法者的实力。最危险的人就是那个神使，他的实力跟王宇则差不多。看到众人包围上来，王宇则直接开启了布尔哈克的传送门，召唤出无数骷髅士兵。那些人都吓坏了。这个人也是神的特使吗？鬼脸男子骂道：“他肯定是施展了障眼法，率先冲了上去。放肆！你居然敢假扮神使！”王宇则轻松躲过他的攻击，然后迅猛出剑，一剑就解决了他。鬼脸男子倒了下去。安德拉斯大人，一定要把仪式完成。听到安德拉斯这个名字，鹿直接火冒三丈。王宇则很是震惊。鹿即使在遇到自己的肉身都没有那么生气。鹿说道：“以后再告诉你，先解决眼前的对手。”看着对方没有任何动作，王宇则问道：“你的目的是什么？难道你不是他们的同伴吗？”没想到男子说道：“我也不想自己的儿子变成所谓的祭品啊。”王宇则都无语了：“您是小豪的父亲吗？”小豪的父亲就是老爷子的儿子。男子抚摸着那个石棺，就是我害了自己的父亲，并把自己的儿子绑架到了这里。其实我也不想跟这些家伙合作，不过王宇则有点怀疑，魔塔不是才现世23年吗？你应该和我差不多大吧？小豪的父亲笑道：“你知不知道还有其他世界，那里跟地球的时间流速不一样？”王宇则这才理解了魔王和自己同岁的话。小豪的父亲并没有出生在地球，所以他强行来到这个世界，也遭受到了极大的惩罚。所以我必须为了回去做一点事情，但我的父亲一直阻止我回到自己的世界，甚至还和我断绝了关系。虽然很是痛苦，但为了儿子，我选择了忍耐。只是安德拉斯对我说了，人要为自己而活，甚至我还可以成为那个世界的王。我是不是不要心了啊？真的可以当王吗？他的脸上显现出黑色纹路，整个人燃烧起来，最终化为了一个火焰巨魔。小豪的父亲经不住恶魔的诱惑，居然变成了一个火焰巨魔。王宇则面对巨魔，那是大力沉的一拳，急忙使用布尔哈特的冰属性能力，但只能说是勉强挡了下来。对方真是太强了，王宇则快速掠到他的身后，挡在了装有小豪的石棺面前。火焰巨魔完全不顾小豪的安危，一个火球飞了过来。王宇则在躲开之后，才意识到小豪。就在他担心之际，路说道：“装小豪的那个石棺上固有结界。”王宇则这才放下心来，他可以安心对付这个火焰巨魔。他将布尔哈特的冰元素属性切换成火元素属性，身上泛出火焰，一剑劈中了巨魔的脑袋，同时施展手套上的术，然后快速向着巨魔的后脑勺一剑刺去。听到火焰巨魔爆发出惨叫声，王宇则从巨魔的脑袋上跳了下来。路说道：“敌人的实力比你都强，为何要心软？”王宇则说道：“他毕竟是小豪的父亲。”艾尔也说道：“他早就变成了十恶不赦的恶魔。”火焰巨魔那里在乎这些，他一掌就把王宇则拍飞了。他看着火焰巨魔，虽然魔王从王宇则的身上抽走了自己的魔力，但是魔眼并没有真正的消失。王宇则通过他可以清楚的看到火焰巨魔不是人类。我现在只要干掉小豪父亲体内的火恶魔就好了。他高高跃起，一剑朝着火焰巨魔劈下，火焰巨魔直接被劈成了两半。没想到的是，魔塔的第一层居然完好无损，这里可是太神奇了。小豪的父亲变成了一个黑炭一样，您清醒点了吗？小豪的父亲艰难地说道：“我是拜蒙的后裔。”路说道：“我就知道是这样。你问问安德罗斯的事情。”王宇则向小豪的父亲做出了询问，他缓缓地说道：“去找卡板工会的人，小豪就拜托你了。”王宇则说道：“你还是自己照顾他吧。”直接用路刺穿了他的身体，施展同类相时，小豪的父亲被成功黑影化。
王宇则看着鹿和艾尔变成了借人，没想到我居然亲手杀死了小豪的父亲和爷爷。艾尔说道：“主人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，您还是看看如何将小豪从那口石棺中弄出来。”王宇则又想到了那个小金锤，不过鹿说道：“每个钥匙只能开启对应的结界，估计你要去找巴尔帮忙了。”这时，乌托骑士和捕王跪在王宇则的身后：“主人，已经没有落网之鱼了。”王宇则吩咐他们可以回去了，同时也把装着小豪的石棺抬了进去。这时，那个固定刷新低哥布林出现了，王宇则看着他开心的笑了起来。而哥布林转身就逃，王宇则从地上捡起一颗石头，轻松一弹，哥布林死在了树林之前。虽然不知道为什么，总觉得很开心。看到树林中传来一丝亮光，艾尔说道：“那是黑影的气息。”王宇则赶紧找了过去。王宇则朝着黑影的气息寻找去，便看到了一个山洞。这个洞口就是老爷子说的那个通往地下城的入口吗？鹿说道：“估计短时间内不会开启了。”王宇则在洞中坐了下来。现在我们就好好谈谈吧，说说你知道的东西。安德罗斯和拜蒙究竟是什么东西？鹿说道：“他们都是恶魔，也是72魔神之一。与自称魔王的郑雅莲不同，他们是仅次于真正魔王的大恶魔。巴尔那个家伙就是位于第一的魔神，虽然安德拉斯排在后面，但却是最邪恶的魔神。而拜蒙那家伙可是地狱的守门将之一，同时还是地狱最伟大的铁匠，所以老爷子才会有那么厉害的装备。”说了这些信息之后，鹿就没有再说了，表示自己已经把还能记起的都说完了。王宇则回到家后，魔王居然要和王宇则去约会，可王宇则直接戳穿了他：“你不过就是想要我请你吃饭吧？”魔王嘲笑道：“不愧是单身狗，你那么着急去干嘛？”于是王宇则跟他说起了小豪的事情，表示自己已经将小豪交给了巴尔。魔王思考了一下：“我带你去见个人吧。”没想到的是，魔王带着王宇则找到了协会长和吴泰龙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魔王笑道：“你很是意外吗？我们认识很正常吧？”协会长笑道：“其实我们关系还很好，只是我不知道你不知道我们的关系。”魔王露出了自己手指上的佣兵戒指：“我也是个佣兵啊。”指了指协会长。其实这个老爷子为了变强不择手段，我们是互助互利的关系了。王宇则看着魔王对协会长毫无礼数，难道他和协会长一样的年纪吗？他不会是个老婆子吧？魔王看到王宇则露出那样的神色，就知道他想歪了。我只是嫌弃他罢了，并没有他那么的老。一巴掌就把王宇则拍倒。废话说到这里，卡班工会开始行动啊！吴泰龙明显一愣，卡班工会是什么鬼？魔王很是好奇，看来你儿子不知道卡班工会啊，我还以为你们两个都是先驱者呢。王宇则暗中想到，他还以为先驱者都是一波老头子呢。协会长想摸摸吴泰龙的头，却被他打开了，他也快触及到这个领域了。吴泰龙表示自己也不能原地踏步吧。话说卡班工会怎么这么耳熟？他和王宇则突然意识到莱奥去了卡班工会，我不会在刚才不小心将他杀死了。不过我清理尸体的时候确认了没有他。王宇则问道：“魔王和协会长，你们好像很了解卡班工会啊，他们到底是什么来历？”协会长说道：“你们觉得自己了解魔塔吗？魔塔对于无数的世界来说是互相链接的纽带，也是互相之间的束缚，它在慢慢的蚕食这些世界。”系统提示音又响起：“您无权得知这个情报，现给予最严厉的惩罚。”王宇则又头痛欲裂。协会长和吴泰龙都很是意外，难道你还没有通过魔塔50层完成2转试炼吗？王宇则抱着头很是担忧，他们不会以为自己很是垃圾吧？协会长笑道：“你的成长速度太惊人，我还以为你早已攻略了50层了。”魔王笑着点了一下王宇则的脑袋，烙印已经发动，执法者王宇则临时成为执法者郑雅莲的眷属。王宇则看着这突然弹出的信息很是疑惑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魔王笑道：“你不要误会，这是我的第2个特殊天赋，它除了能分担惩罚带来的痛，并没有其他效果，而且你的实力也没有弱到会被我烙印控制。”鹿在王宇则心中说道，他并没有说谎，这只是某种协议，反而对那个女人更无力。协会长看着吴泰龙说道：“你能不能提前跟我说一声？”魔王笑道：“你放心吧。”谈话结束后，为救解除烙印，想到魔王之前解除烙印需要接吻，他老脸一红。协会长说道：“魔塔的无数支配者盘踞在魔塔的高层，他们是魔塔真正的建造者，曾经还是异世界的支配者。虽然在地球上他们的实力大打折扣，但在链接各大世界的魔塔内部却截然相反，这也就是很难征服魔塔上层的原因。”看到王宇则很是担心，魔王笑道：“你不用担心，大部分的支配者已经被封印了。虽然在魔塔中连李明浩都不是他们的对手，不过他们来到地球之后就不是李明浩的对手了。”王宇则问道：“那李明浩到底有多强啊？”魔王想了一下，如果他在全盛时期的话，我们几个人一起上，估计能和他打个平手。协会长和吴泰龙连连点头。王宇则本以为自己变强了，可是他却遇到了无数的强者，不知道以后还要克服多少障碍。协会长说道：“现在最重要的是安德罗斯，我也没有想到他居然是卡班工会的首领，这样我们必须要尽快弄清楚卡班工会的目的了。毕竟安德罗斯的目的可是解放魔塔支配者，毁灭整个世界。”在得到情报之后，王宇则一个人上了乘鹏的车，回家之后他可还有的忙啊！进入自家的地下室之后，看着已经被巴尔解开封印的石棺，王宇则推开石棺，看见小豪，他怎么还没有醒来？巴尔使用自己的技能查看小豪的状态，这孩子的身体没有任何异常，露出言提醒。用药水在喝下治疗药水之后，小豪缓缓醒来。王宇则问道：“小豪，你没事吧？”小豪呆呆地看着王宇则，喊了一声爸爸，他将小豪带回了客厅。妈妈和妹妹凌云看着小豪，直接震惊了：“哥哥，这小孩是谁？难道我这就有侄子了吗？不过雅莲姐姐才来几天啊，这也太快了吧！”王宇则直接抓住他的耳朵：“你有完没完？”妈妈问道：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”王宇则轻声向妈妈诉说了小豪的遭遇，他于是弯腰看向小豪：“小豪啊，叫我一声奶奶吧。”王宇则带着小豪在家里面吃过晚饭之后，又带着他来到了自己的传送门内，总感觉他的心理年龄变小了。鹿说道：“
那是当然了。他亲眼看着亲人自相残杀，心里出现了阴影也是正常。王宇则觉得让他看到与他爷爷相关的东西可能会恢复记忆，于是拿出了那个金色小锤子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小豪拿着金色小锤笑了起来，举着锤子跳了起来，没想到锤子直接变大，小豪居然还能轻松的挥舞。陆说道，无愧是拜蒙的后裔，所有装备都亲近他。小豪走到那块石棺前，狠狠的一锤挥下，爆发出恐怖的气浪。小豪直接使出了乱披风锤砸，这是在没有用锤子雕刻石棺。王宇则看到陆一直在夸奖他，毕竟拜蒙可是为数不多没有背叛我的恶魔。小豪整整雕刻了9个小时，他最终累倒在王宇则的怀中，虽然他失去了记忆，但还是凭着自己的本能雕刻出了自己的爷爷。陆说道，不管怎么样，都已经准备就绪了，你可以拿着这个雕像当做容器，这样就有50%的可能性复活老爷子。不过王宇则很是疑问，老爷子不是黑影化失败了吗？艾尔说道，只要没有魂飞魄散都有希望。王宇则触摸那个雕像，已成功签订契约，这是一件没有自我意识的装备，或许注入黑影真的可能复活老爷子，不过要把老爷子的黑影碎片进行合成，王宇则不知道怎么办呀。这时巴尔突然出现，我知道怎么做。王宇则将小豪放回自家的房间之后，巴尔说道，您毕竟是个异类，所以我也不能进行保证。陆说道，如果他没有把握的话，肯定是不会说的。巴尔看王宇则同意了自己的建议，现在先恢复老爷子的黑影，我手上有所需的全部材料，只要将老爷子的碎片和您手中的黑影碎片合二为一。王宇则突然问道，你是怎么知道黑影碎片可以合成的？巴尔表示魔王告诉他的，不过就算成功合成黑影，也不能保证老爷子能够回归本质，所以我们需要圣剑烙印和透明水晶。巴尔开始叙述这2个物件的功效，听得王宇则都有点头疼，不过他还是相信陆的。他拿起圣剑和水晶合成老爷子和黑影的碎片，让圣剑吸收这些东西之后，就这样老爷子和黑影碎片以及圣剑之中的生命之力融合在一起，然后将透明水晶靠近圣剑，圣剑中的材料就被水晶吸收了。巴尔见状露出了兴奋的表情，终于大功告成了。王宇则捧着发着光芒的水晶，如果成功注入容器中，这不仅仅是制造了一个黑印，让死人找回自我意识，等于展现了神迹。当水晶靠近雕像之后，便融入其中，雕像便快速破碎。系统提示音响起，成功制造出守护人。而在 M 国的正义联盟总部，过不了多久之后，新版就会出现无数传送门，而我们正义联盟就可以拿这个借口进入新版。如果按照你的计划，我就可以向魔王报仇了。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从黑暗中走出一个头长犄角的男子，我是卡班工会的会长，你就叫我拉斯吧。23年前，地球出现了魔塔和传送门，从中蜂涌出无数的魔物，同时也觉醒了拥有强大力量的执法者，他们就像游戏的角色一样，不断的提高自己的等级。而曾经不能升级的我，如今也能大杀四方了。王宇则轻松清理一个传送门后走了出来，门口的执法者们都惊呆了，这也太快了吧！耀星大人你辛苦了，水晶这边都交给我吧。虽然王宇则拒绝别人这么叫自己，但还是没有办法阻止。程鹏笑道，既然无法避免，就好好享受。对了，你妹妹来电话了。王宇则接上电话之后，就听到凌云的怒吼，你把凋零带哪里去了？王宇则说道，我带她来接种疫苗了。凌云骂道，你上周都说带她去接种疫苗了，你当我是白痴吗？王宇则很是无奈，我就不该说凋零是买来的，哥哥现在有点忙，我们等会再聊，便直接挂断了电话。程鹏笑道，接下来你去哪？王宇则说道，就在我家隔壁停车吧。程鹏很是疑问，你不是做传送门实验，怕被别人发现，都把附近的房子都买了吗？难道是你想和魔王生活在一起？王宇则走进隔壁房子，没想到走出来的是老爷子。我现在是不是要叫你主人啊？原来老爷子成功复活之后，系统提示音就响了起来，请您选择要守护的区域。看着面前的魔法地图，这不就是我家附近吗？系统提示，守护范围越小，安保力量越大。王宇则于是选择了他家半径500米的地区。在王宇则选择好守护区域之后，老爷子也反应过来，我这是复活了吗？虽然是我拜托的你，但没想到你真的复活了我。小豪他怎么样了？王宇则说道，放心吧，老爷子，小豪他正在我家睡觉。回到现在，王宇则和老爷子走进屋内，很感谢你救下小豪，又复活了我，甚至还给我们安排了住处。王宇则问道，小豪怎么样了？老爷子说道，小豪还在睡觉，毕竟他昨晚可是雕刻了10项，并且他已经恢复了关于我的记忆，不过好像是忘记了自己的父亲，不过记不得也没关系了，如果不是他贪婪成性，能被恶魔诱惑吗？陆说道，老爷子说的没错，虽然安德罗斯在72魔神中排在末尾，可是身为拜蒙的混血后裔也不会那么容易被他洗脑。老爷子说道，没错。王宇则很是好奇，你能听到鹿的声音吗？老爷子表示自己也是黑影了。布尔哈特马上喊了起来，父亲，我是布尔哈特，我一直想跟您说话。老爷子笑道，我也没想到自己有一天能跟自己的装备聊天，我们等下再聊天吧，先跟主人说点正事，我现在无法制作特殊装备了，塔班工会来我的铁匠铺是有目的吧，他们想夺走我一直在守护的拜蒙遗产。王宇则意识到老爷子就是守护人，难道这些东西都被卡班工会带走了吗？老爷子表示这些东西只有自己和小豪才能使用。王宇则笑道，老爷子你没事就好，以后您只要保护好我家人就行。老爷子神秘兮兮的笑道，不过我现在可以给你绝对心动的绝世宝物。过了一会，王宇则来到门口，魔王得知安德拉斯最近到处搞事，他也不能坐以待毙啊。王宇则嘴上表示想留魔王再住几天，
而嘴上却笑开了花。他拿着老爷子给的仓库钥匙，这就是装有绝世宝物的钥匙吗？不过这仓库也太简陋了吧。当他打开仓库大门，没想到仓库里面摆放着10几辆限量版跑车。在魔塔的第34层，王宇泽在击杀邪眼魔物，鹿吸收了邪眼的血液之后，精神抗性又一次提升，想到自己获得了20辆限定版跑车，王宇泽的嘴角就不自觉翘了起来。过尔哈特笑道：“主人好可怕啊！”不过鹿却嘲笑道：“那堆破铜烂铁有什么值得高兴的？”王宇泽捡起掉落的水晶丢入传送门中。男人的浪漫你就不懂了吧？这个世界上也有钱买不到的东西。对了，那里除了一把钥匙就没有其他安保措施，万一被人偷了怎么办？鹿提醒道。那里可是老爷子的仓库，一般的小偷估计都进不去。不过王宇泽还是决定找个时间去把他们放进传送门探信。不过现在便要干活了。鹿前几天对王宇泽说过，安德拉斯擅长利用精神类魔法攻击，所以王宇泽想要对付他的话，要让鹿吸收邪眼的血液来提升精神攻击的抗性。王宇泽一瞬间秒掉好几个邪眼，喊出一连串的精神攻击抗性提升的细顶音。王宇泽觉得这就像砍瓜切菜那样，真的可以变强吗？除了对付安德拉斯，他还跟李明浩有1年制约，是不是爬魔塔更高层的效率更高一点？这时凋零吊着一个邪眼走了过来，他将邪眼击杀之后吞下其掉落的水晶，没想到他就这样变强了，虽然效率很低，但他很是开心。王宇泽见状叫他去把邪眼吸引过来，凋零撒腿就冲了出去，可是很快王宇泽就被吓傻眼了。凋零好像是捅了马蜂窝一般，无数的邪眼都冲了过来，王宇泽直接施展了鹿的死亡之力，一瞬间就将邪眼击杀殆尽。布尔哈克连忙夸奖鹿，没想到他居然喜欢上了布尔哈克的马屁，居然叫他多说点。就在这时，邪眼 BOSS 一口咬向王宇泽，他却没有选择逃跑，而是直接朝着邪眼跃去，没想到他竟然贯穿了邪眼 BOSS 的身体，仅仅只用了一击就将他击杀了。这时鹿到达了100级，散发出耀眼的光芒，并开始了进化。待到光芒消散之后，鹿有了红色纹路。王宇则问道：“你现在有什么感觉？”鹿表示自己现在并没有任何不同，可能过一段时间才能适应新能力吧。王宇则却想到刚才艾尔好像有话想说，不过艾尔现在却选择不说了。王宇则也没有在意。他从魔塔出来之后，就带着程鹏开着超级跑车去兜风了。程鹏笑道：“你怎么有这么好的车了？话说你为什么不自己开开？”王宇则笑道：“虽然我也有驾照，但我已经好久都没有开车了，正好我也可以陪陪你。”程鹏恶心的骂道：“我喜欢女的，你还是去找刘莹吧。”王宇则开着超级跑车来到一个工会前，最近几天耀星工会和查尔德工会刚刚合并，他来到会客室见到了王浩然，很是抱歉托人办事，还要你亲自过来，实在是最近合并的事情太忙了。王宇则接过王浩然递过来的茶水，我过来看看也好。王海东去那了。王浩然坐下之后，他带出外勤，最近我们工会刚收了许多新成员，我想借你的骷髅士兵练练工会的他们。王宇则想都没想就答应了。你们人手不够，我的责任也很大，上次正义联盟的事情，你们也帮了我很大的忙，而且你们做大做强对我也有帮助。10天后的魔塔第39层，一个恶魔冲向一群手足无措的执法者，王宇则轻松一剑就将其击杀。目击这一场景的执法者们呆若木鸡，他是精英执法者吗？太羡慕他了。这时艾尔也升级到了99级，到了100级艾尔也能进化啊，要不要等他进化后我再冲击魔塔第40层？鹿问道。你不是想隐藏自己的身份吗？怎么不戴面具啊？王宇则现在已经改变了想法，现在迪恩斯和李明浩知道了自己的长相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也没有必要隐藏自己了。他来到40层的入口之前，跟冲击第30层一样，王宇则现在也感受到非常不安。艾尔，你等着吧，只要通关40层之后，你就能进化。艾尔好像有话想说，谢谢主人关心，可能会事与愿违。您已进入第5考场，塔因工会内部，会长你看看这个，这上面说的无会是你那位朋友吧？原来有人在39层见到了精英执法者。刘昊天笑了起来，看来他已经下定决心了。而在协会总部，终于开始了吗？吴泰龙笑道，有了力量就想炫耀了吧？而协会长说道，虽然我跟他的关系没你亲近，但他不是那种锋芒毕露的人，估计他在为同伴们传达某种消息吧。而王宇则进入第5层试炼场之后，他马上将黑影们召唤了出来，看向艾尔问道，我们进来之后你有没有感觉到什么？可是艾尔却没有回应他，却在这时天空上悬浮了无数的白色长剑，他们飞快地倾泻而下。虽然王宇则做好了防御架势，却没有一把飞剑是攻击向他的。王宇则看到这幅场景，觉得艾尔的肉体应该就在附近吧。而鹿则马上提醒王宇则准备战斗，只见一阵金光闪烁，那些插在地上的圣剑变成了天使。在魔塔的世界里有恶魔，那同样也会有天使，不过出现在王宇则面前的天使却很是奇怪，完全和他想象的不一样。虽然鹿也不确定他们原本是不是这样，但他已经好久没有砍过天使了。与此同时，在王宇则家的隔壁，老爷子拿着那把堕落圣剑，原本他还想做些什么，可是他已经生命力耗尽，如果能得到一把真正的圣剑就好了。这时他居然发抖了，仿佛在怕什么一般。而在地球的某处，魔王解决一大批卡班工会的成员，巴尔我已经做好了，你帮我读取他们的记忆。不过巴尔却仰头看着天空，他缓缓说的魔塔在颤抖。而在某个训练室里的李明浩也感应到了，他终于醒了吗？而面对着无数天使的王宇则问道，天使的实力如何？鹿看着如同僵尸的天使，他们应该发挥不出全盛时期的实力，不过也比魔塔里普通的杂鱼强多了。王宇则看向艾尔，他今天格外的沉默寡言，
无数的天使俯冲而下，王宇泽施展急速快速冲去，没想到却被一个女性天使给挡住了。凋零见状也来帮忙了，他高高跃起，朝着女天使咬去，直接将她按在了地上，死去之后化为了一把圣剑。其他的天使飞来飞去，王宇泽拿他们也是没办法，要是我也有翅膀就好了。陆推荐王宇泽使用自己的新技能，于是王宇泽先将凋零召唤回来，利用布尔哈特反射对手的伤害，然后施展陆召唤黑影的技能，一个巨大的石怪从黑影中飞了出来，一手就抓住一个天使，简直就像拍苍蝇一样。更让王宇泽意外的是，他居然连方程和罗杰斯也召唤了出来。他也没想到陆能召唤出他吸收的黑影，那我们就快点动手吧。在他们的帮助下，王宇泽很快便将天空中的天使清理干净，看向艾尔说道：“我们是不是该谈谈了？身为圣剑之主的你，应该比陆更加了解他们吧？”艾尔沉默一会说道：“他们是普林斯丹的天使，身份卑微而被抛弃的全天使。”王宇泽看向四周说道：“这里是普林斯丹吗？”艾尔说道：“这里其实只是目的罢了。谢谢您能让他们安息，我终于知道自己该做些什么了。”艾尔直接光芒大作，没想到艾尔竟然化作了一个洁白的天使。王宇泽这才意识到，进入这里之后，艾尔再也没有叫自己主人了。你就是艾尔吗？原本作为王宇泽手中的白色圣剑，艾尔现在却变成一个绝美天使。他毫无感情地说道。测试开始，而在李明浩手中的圣剑开始不由自主地颤动。你很开心吗？毕竟你们的王醒了，他开始蜕变了。不过只有我才能侍奉神。王宇泽看着艾尔的眼神跟平时的完全不一样。测试又是什么意思？你先下来，我们好好谈谈吧。回应他的是一道粗壮的闪电。原来所有的天使都有自己的任务，而艾尔的任务就是制裁。王宇泽双手握住路。艾尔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他直接朝着艾尔跃去。艾尔将手中圣剑指向王宇泽，一道白色闪电激射而出，王宇泽只能使用路进行抵挡，整个人被轰飞出去。路骂道：“这个叛徒，我就知道他有异心。曾经被手下背叛过的路，现在已经火冒三丈。”艾尔将圣剑指向高空，无数的雷云在他头顶汇聚，无数的雷电激射而下。王宇泽只得施展急速快速躲避，陆恨不得将他生吞活剥了。眼见雷电再也无法躲避，王宇泽施展了反伤，顿时掀起一阵能量浪潮。王宇泽半跪在地上，艾尔在空中攻击，我没办法接近他啊。既然如此，王宇泽只能选择召唤克鲁瑟。那个巨大的石怪冲向艾尔，没想到艾尔直接一招圣痕，宛如黑洞一般将克鲁瑟吸了进去。王宇泽也没想到居然一招被秒了，而陆泽解释道：“我们的力量天生被他们克制，他可比刚才的天使强多了。”王宇泽大喊道：“艾尔，你冷静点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？”可回应他的依旧是一道粗壮的闪电。王宇泽直接被电得外焦里嫩。陆骂道：“白痴，该清醒的人是你，你不会真的以为我们可以唤醒他吧？”王宇泽问道：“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”陆直接说道：“那就杀了他。你心里也清楚，现在只有这个办法了，别犹豫了。如果连你都死了，我们会跟着遭殃。”王宇泽不再犹豫，施展露的死亡之力冲向艾尔，黑色的死亡之力朝着艾尔铲去。艾尔脸色平静，王宇泽仿佛听到了艾尔在喊主人，他明星的愣了一下，则被天使艾尔一剑洞穿在空中，同时老爷子整个人呼吸困难。我跟王宇泽的联系要断了。当天使艾尔的长剑从王宇泽的胸口拔出，他缓缓地掉了下去。脸上沾有王宇泽血液的天使艾尔这才有了神色，他急忙向王宇泽冲去。主人，你可不能死啊！掉在地上的路骂道：“你还有脸说这话？”而艾尔则是捂住胸口，我和主人的联系要断了。王宇泽被艾尔一剑刺中之后，整个人仿佛来到了死后的世界。陆和布尔哈特会因为自己而死吗？不知道大家怎么样了？早知道和大家多聚聚了。对不起郑雅莲了，我这个徒弟突然暴毙了，会不会给他带来大麻烦？昊天、浩然，我还想助他们一臂之力。迪恩斯、李明浩都可能会威胁到家人的生命，没想到还有很多事情没有解决。当王宇泽睁开眼之后，发现自己坐在一个王座之上，在他的面前站着无数的恶魔，与他们对抗的正是那群天使。王宇泽看向自己刚刚坐着的王座，这梦也太真实了吧！给我回去！一道陌生的声音响起，王宇泽睁开眼看着艾尔。王宇泽从他的身上起来，这里是那里？难道这里是天堂吗？艾尔说道，这里依然是魔塔。王宇泽摸了摸头，我这种人怎么可能上天堂呢？等一下，难道我还没死吗？他这才想到了圣剑之王吸收卡利恩得到的那个劲，可以抵挡一次致命攻击。王宇泽看向艾尔，多亏你我捡回了一条命，当然我差点死在你手里。艾尔看向王宇泽，主人，我当时已经背叛了你，您为何没有攻击我？王宇泽笑道，那不能怪你，我知道你被控制了，其实我知道你已经预见到这种事情的发生了，希望你下次提前告诉我。艾尔愧疚地说道，其实我也想阻止您，只要放弃40层的考验就能置身事外，但是我怎么敢阻止主人呢？毕竟主人还要继续爬塔呀。王宇泽笑道，你不用自责，事情不是已经解决了吗？其他的黑影去哪？艾尔说道，这里是独立空间，其他黑影暂时在别处。王宇泽问道，那你恢复记忆了吗？艾尔说道，恢复了一部分，我的存在就是为了贯彻那位的意志，但我奉使您之后，我变得越发混乱。至于那位是谁，我已经记不清了。我唯一记得的是，其实圣剑就是奉献了身体和精神的天使，而作为第一把圣剑的天使，就会成为圣剑之主，所有的圣剑也会听从我的命令。对不起主人，时间到了，谢谢你给了我第2次生命，您一定会爬上魔塔的顶峰，不管中途遇到天使、人类、恶魔，只要敢阻拦，您必须杀无赦，您一定要成为魔塔的主人。随着艾尔的话音落下，他慢慢化为了虚无。王宇泽回到魔塔空间中，
胸口也传来一阵刺痛。看到身边竖着把剑，王宇泽看过去，没想到是锈迹斑斑的艾尔。在协会的总部，刘莹在看着王宇泽和他的聊天记录，他和自己的会员告别之后，准备独自等待王宇泽，没想到被他的会员们给嘲笑了一波。就在他们嬉笑的时候，李明浩向着魔塔入口走去，而在魔塔40层的王宇泽看着通关掉落的艾尔的信物，王宇泽气呼呼的一拳打在面前的地上。路和布尔哈特急忙劝阻，王宇泽的拳头流出鲜血。路说道：“你给我冷静点，他不过是叛徒。”王宇泽骂道：“你给我闭嘴！”王宇泽疼苦地捂着眼睛，对不起，我不该向你发火的，就让我独自待会吧。他走在魔塔40层的大街上，没想到李明浩出现在了他面前。看到你这副模样，圣剑之主是不是已经……王宇泽急忙将路切换成剑，没想到李明浩转身就走。我不会违背承诺向你出手的，我只是想确认一件事罢了。不过你真是废物，连自己的剑都保管不好。王宇泽再也忍不住了，一剑朝着李明浩斩去。没想到李明浩只用双指就夹住了长剑，然后一弹就把王宇泽弹飞了。我答应过他1年内不会伤你，而我能接受这个可笑的承诺，是因为你对我不会造成任何威胁。没想到他的主人是这副模样，魔塔不会做无所谓的事，我只能告诉你这么多了。说完，李明浩便离开了。协会的门口，刘莹等到了夜晚，看着天空下起了小雨，他今天应该不会出来了。就在刘莹准备离开的时候，他听到后面传来一阵骚动，这个执法者怎么了？刘莹急忙挤开人群走了上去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王宇泽看到刘莹之后，整个人放松下来，倒在他的怀中。待到王宇泽缓缓醒来，他便看到了程鹏。很遗憾你在我家，刘莹已经回去了。当时我看到你倒在刘莹的怀中，就把您从他手上接了过来。经过协会医疗队治疗之后，我就把你带到了这里。您的手套和衣服我都收起来了。刘莹可是照顾了您很久，你有时间给他回个电话吧。睡了很久，王宇泽也饿了，两人吃起宵夜。王宇泽通过聊天得知，原来程鹏的母亲也在住院，而他之前看到自己得到万能药水治疗了自己的母亲，他一定很难受吧。王宇泽走到阳台上，母亲病重时，我觉得自己是全世界最不幸的人。而昊天他们在与正义联盟一战的时候，他们也失去了很多同伴。沃尔哈特问道：“主人，您没事吧？”王宇泽说道：“我没事了，我已经想好了，攻略魔塔吧。既然无法接受失去同伴，那就努力变强吧。既然无法接受失去同伴，那就努力变强吧。对了，路，我还有一个疑问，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复活艾尔？”路骂道：“白痴，你怎么现在才问？路作为魔剑之主，艾尔作为圣剑之主，而你成为他们的主人，必然不是个偶然。毕竟他们可是两个对立的存在。在通过30层的测试后，得到了路的肉身，并用它让路进化。在40层获得的艾尔的信物，说不定也是用来让艾尔进化的。魔塔不会做无谓的事。”想到这句话，王宇泽就觉得艾尔不会在升级的道路上突然死去。老爷子听到王宇泽的猜测之后，觉得很有可能。他通过烙印观察了这把圣剑，它可以修复圣剑的外形，但却无法让它真正恢复。王宇泽笑道：“没关系，这本就是我该做的事。”老爷子开口说道：“我能不能留在传送门内工作？那里的魔力更浓郁一点。”于是王宇泽开启了传送门，向着古王吩咐：“你要好好照顾老爷子，如果他有什么需要，就让骷髅们照办。”老爷子也很麻利，那我去奉命办事了。看到老爷子将自己的家当搬入传送门，路，我接下来该怎么办？路说道。导致艾尔死亡的原因是他彻底失去了根源，在卡利恩的特性下，你依然处于濒死之际，所以他选择牺牲自己，所以我们需要帮他找回根源。他们的根源就是那生命力，跟我的死亡之力正好相反，所以为了复活艾尔，你就学会控制生命之力，也就是说，你要同时控制生与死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这可不是件容易的事，这可是神才能踏足的领域，你就做好被我蹂躏的打算吧。王宇泽回到自家地下室，气沉丹田，守住本心，集中精神，神识内观，你要杜绝外界的影响。静静观察自己的脉动，从心脏到头部以及四肢的魔力流动，再感受跟黑影们的连接状态。简而言之，你要不断观察自己的一切。王宇则直接吐出血来。布尔哈特急忙问道：“主人，你没事吧？”而陆则是问道：“你看到了什么？”王宇则表示自己感受到了巨大的空虚。陆说道：“我让你简单观察自身，这才不到3周。你就达到这种境界了吗？”王宇则靠在墙壁上，那应该是我的本源吧？陆说道：“我以为最快也要2个月，没想到进展如此神速。”王宇则也没想到自己本源之内感受到了巨大的空虚，光是看了一眼就差点让我失去自我。每一个人的本源都是这样的吗？陆说道：“看来你不知道自己有多特别啊，也不知道那些强者为何会对你感兴趣，更不知道自己会得到别人望尘莫及的传送门。”王宇则都不知道自己是那么的与众不同，为何自己不能升级？还有那些，陆的话截然而止。如果他再说下去，王宇则就又会受到系统的惩罚，只能等王宇则自己强大了，就自然会知道了。如果我们要复活艾尔，就得抓紧时间了，毕竟夜长梦多呀。现在你要在那无尽的空虚之地找到那生命之力，只因艾尔为了复活你耗尽了生命之力，那你的身体里面一定会有生命之力的残余力啊，只要找到它就有可以复活艾尔。王宇则认真的进行内视，发现自己的本源宛如一团黑色的烈火，那就是陆的死亡之力，而死亡之力更是化为了一个巨大的眼球。传来陆的声音：“做得好，接下来就是依葫芦画瓢，寻找其他黑影。”王宇则向一旁看去，那里有一团弱小的火焰，这就是布尔哈特。王宇则看着黑影们的模样，好神奇啊，更是看到了朗星的凋零。
看到了在锻造的老爷子。就在王宇泽想要去触碰老爷子的时候，陆急忙阻止：“我们与你处于链接状态，随意触碰不知道会带来什么后果。”王宇泽冷汗直冒：“你怎么不早说啊？”他四处张望，却没有发现生命之力。陆说道：“好好感受。你能找到的，当你用烙印修复老爷子时，你就使用过一次生命之力，所以你要好好想一想当时的感受。”王宇泽已经逐渐摸清楚本人的构成，陆所在的死亡领域以及其他黑影的领域，他的意识向某处探去，那里闪烁着金色的光芒。找到了。王宇泽来到金色的小桌子前，我该怎么办？陆的大眼盯着王宇泽，你准备好了吗？现在你只要触碰它就行，只是连我都不知道会带来什么后果，所以你要做好觉悟。王宇泽觉得自己肯定是要做的，也就模样什么犹豫的了，伸手向金色小球探去。当王宇泽的手触碰到小球的时候，金色光芒照亮王宇泽的本源空间。现实世界之中，王宇泽直接掐住了自己的脖子。陆大骂道：“你清醒点，守住自己的意识，不然你真的会死的。”王宇泽只觉得自己的体内翻江倒海，这就是触碰到生命之力的代价了，千万不能失去意识。王宇泽将陆切换成长剑状态，直接刺进自己的大腿。陆说道：“真狠啊，不过你也清醒过来了，你听好了啊。我们现在要改变本源之力，迸发的生命之力会和死亡之力发生冲突，正是这两种水火不容的力量才会让你这样生不如死，所以我们要制作一堵墙来隔开它们。”王宇泽问道：“我该怎么做？”他就要坚持不住，直接就晕倒在地。陆急忙说道：“我已经开始动手了。”王宇泽不知道睡了多久，当他醒过来之后，陆说道：“你亲自确认一下自己的本源之力吧。”王宇泽内观自己的本源，黑色的死亡之力和金色的生命之力泾渭分明，仔细看去，凋零和奥伯伦负责死亡之力，布尔哈特和赫尔墨斯负责生命之力，正在拼命地往外推，而老头子正处于中央保持平衡。同化等级提升，您理解了生命的意义。同化等级 S 可以共享黑影 80% 的属性值，您可以使用生命的力量。黑影们齐心协力，加上王宇泽上次没彻底吸收万能尿水，保住了你体内的本源，甚至还逢凶化吉，扩大了自己的本源之力。王宇泽这才反应过来，自己大腿上的伤已经好了，那我现在该做什么？陆说道：“现在你要学习控制生命之力，可能很难办到吧？”没想到的是，王宇泽的右手金光闪烁。“是这样吗？”陆骂道：“你就不能给我点面子吗？”布尔哈特说道：“主人真是天才啊！下一步你要做到完全收放自如，起码要达到控制死亡之力的程度。”没想到两种力量分离，并没有发生我担心的事情。不过我们还有时间，毕竟老爷子还没有修好剑。陆叫布尔哈特，于是布尔哈特开启传送门，40层的那些圣剑掉落在王宇泽的地下室。现在你需要用你的生命之力复活这些圣剑。王宇泽家的客厅，他妈妈问道：“真的不用我帮忙吗？”吴泰龙说道：“没关系，就当我是在偿还你的人情嘛。放心吧，我的厨艺很不错。宇泽怎么还不上来？最近我想见他一面都很困难。”吴泰龙脸色沉重，要打起精神，这是绝佳的机会。我可是为了今天跟王宇泽说了很多好话，甚至还向拥有绝对味觉的执法者学习了好久的料理。现在就是考核的时候，当一堆食材落入锅中，他舀起来尝了一下，完蛋了，到底是出了什么问题？就在这时传来一阵晃动，真蕊，交给我处理吧。他一溜烟就跑到了地下室门口，没想到3名天使用剑指着自己：“天父，请您下令诛杀此贼。”原来在不久之前，王宇则将生命之力灌入圣剑，没想到圣剑直接化为齑子，又碎了。陆说道：“这很正常，毕竟死亡之力对你的影响太深刻，就算是你也很难很快办到吧。”王宇则将剑把扔掉，在破坏掉38圣剑之后，他终于发现了圣剑的内核。内核就像人类的大脑和心脏一样，必须让血重新在内核中流动起来。王宇则打算再试一次，拿起一把圣剑，生命之力灌入圣剑之中。我好像要成功了，不过生命之力被圣剑吸收的速度太快，这样下去会失败的。陆安慰道：“没办法了，这次就算了，下次再加把劲。”王宇则直接抓向旁边的2把剑，既然一把剑吸收太快，那就3把。然后王宇则就失去了意识，醒来之后，他身边就出现了3个天使，3名天使跪在王宇泽的面前。陆却嘲讽道：“你可真厉害啊！我让你复国圣剑，没想到你居然弄出了天使。”而王宇则抱歉说道：“我当时没来得及阻止他们。”吴泰龙抖了抖灰尘：“没关系，反正他们对我造不成威胁。”这可把3名天使气坏了。没想到王宇则一句闭嘴，3名天使居然乖乖闭嘴了。吴泰龙说道：“真是的，生命之力，天使，你每天都给我带来无限的惊喜。”王宇则叮嘱道：“希望您不要告诉任何人，包括协会长。”吴泰龙笑道：“虽然我和他是父子，也没好到交换命。”王宇则也打算多说这件事，开启传送门，打算让天使进去。毕竟3座石像跪在他后面，很是不自在。没想到一名天使说道：“您能不能给我们取个名字？”王宇则摸了摸下巴，一个天使叫夏米尔，一个叫卡米尔，女性天使叫阿纳尔。他们3个得到名字之后，顿时泪流满面。王宇则看着他们，居然感激涕零：“你们满意就好。”于是便让他们走进传送门，看向吴泰龙：“你想说什么呀？”吴泰龙说道：“我相信你也很好奇卡班工会的事情吧？虽然我们也调查了很久，但是他们抛头露面的地方在世界各地，这次还得是靠魔王联系了世界各国势力，才得到了关于卡班工会的情报。他比我厉害多了。”王宇则笑道：“您也别这么说自己。对了，听说您最近开始登魔塔了。”
吴泰隆扳了扳脖子，最近发生了太多事情，如果我一直停滞不前，只会拖大家后腿。他原本坐办公室就是为了照顾无法升级的王宇泽，但现在没有这个必要了。不过最近有些事好像与你有关，出现了几个特殊传送门。王宇泽想到了特殊传送门可以升级布尔哈特。泰隆哥，这些特殊传送门就交给我吧。吴泰隆尴尬地说道。好吧，这个没有问题，那我先走了。送走吴泰隆后，王宇泽走进了自己的传送门，没想到传送门打得天翻地覆，画面一转，古王和3名天使跪在王宇泽的面前。夏米尔，古王，你们解释一下吧。夏米尔说道，我看到天父的领地里有亵渎之物，就想替您清理一下。而古王则是说道，我看到这些伪善者入侵了主人的领地，就直接动手了。王宇泽顿时无语了，怒嘲笑道，体内蕴含死亡之力的亡灵肯定会仇视天使，你们起来吧，这也是怪物。第一道命令，以后不许闹冲突，毕竟你们都是我真实地方眷属。夏米尔说道，天父啊，他们可是邪恶的亡灵。王宇泽说道，就算你们做不了朋友，你们也不能互相敌视，毕竟他们也算是你们的前辈。没想到3名天使痛哭起来，虽然我们受到了污染，但是天父的命令我们会听从的。王宇则看着古王的神情，你也别在那边阴阳怪气了。却传来老爷子的心声，你能听到吗？得到王宇泽的答复之后，老爷子询问传送门内怎么了，刚才传出了很大动静。王宇泽笑道，就是打闹了一场，没什么事情。老爷子说道，好吧，不过我终于派上用场，它已经被我修好了。王宇泽握住崭新的圣剑，修复的不错啊，这次的作品对于老爷子来说堪称完美了。老爷子于是问道，你接下来怎么做？陆说道，传送门内充满了死亡之力，我们还是回到你家地下室吧，并叫上了老爷子和那3名天使，万一出现什么状态，他们也可以帮忙。王宇泽带着3名天使来到地下室，夏米尔、塔米尔、阿纳尔，你们在这待命，如果有什么事情，你们要听从路的命令。作为天使的阿纳尔上前道，天父啊，这把剑看起来很邪恶，我们不能听从他的命令。王宇则很是头疼，你们就当他是为了我吧。而在后边的老爷子再也忍不住了，你不用在意我。王宇则就要羞愧死了。布尔哈特说道，波帅啊，我以后能不能叫你天父啊？看着布尔哈特也来添乱，当即大喊，你们以后不许叫我天父。3名天使说道，是您创造了我们啊，我们不应该叫您天父吗？王宇则很是头疼。陆解释道，这些天使失去了所有记忆，并且是你创造出来的生物。王宇则想了一下，你们直接叫我主人吧。处理完这个棘手的事情之后，那就开始吧。特殊传送门的内部非常混乱，是一种违背常理的传送门，所以很多执法者不愿攻略特殊传送门，但在王宇则的眼里，这些都是布尔哈特的食物，在他的面前，他的眷属们正在和传送门内的狮鹫们大战。虽然很多执法者不喜欢空战，不过对于拥有精灵融合的王宇则来说，他直接将黑暗元素化为翅膀，飞入了空中战场，配合眷属大杀四方。一声巨大的响动，狮鹫王掉落在地上，空中的狮鹫们也纷纷化为了水晶，证明那个狮鹫王也死得透透了。王宇则看向自己的右手，战斗中没有武器还有点不习惯呢。不过他笑着看向一旁化为人参的艾尔，站在狮鹫王的尸体之上。王宇则当初复活了艾尔，没想到的是他居然也获得了肉体，不过因为材料残缺，艾尔还是少女模样，做得好。艾尔变成圣剑形态，又化为了戒指，回到王宇则的手指上后，艾尔说道，抱歉，我还不能维持太久时间，是我太没用了。布尔哈特夸奖道，艾尔你好美啊。而陆则吐槽，不就是个叛徒罢了。王宇则骂道，陆你也是够了。艾尔不必自责，维持时间尚短，不过你的潜力不是巨大吗？估计等他进化了就好多了吧。唯一一个黑影化的灵魂是黄红瑞，这东西很珍贵，我不能乱用，只要努力打怪肯定能解决这个问题吧。现在最大的难题就是圣剑了，我总不能把那些圣剑当祭品吧。看来只能去找那个拥有百把名剑的执法者。这时古王和天使齐齐跪在王宇则的身后，王宇则笑道，辛苦了。清理好掉落的水晶，王宇则开启传送门将他们收了进去，他则是来到了狮鹫王尸体的前面，是时候吸收新传送门的时候了。在复活艾尔的期间，他所在的城市出现了3座特殊传送门，虽然王宇则很想把它们全部吸收，但其中2座出现了裂痕，只能把它们交给其他工会了。为了避免出现上次那样的骚动，王宇则还利用自己佣兵身份封锁了附近。最终王宇则吸收掉了这座传送门，只不过成功吸收了就代表结束了，跟上次那样我必须狩猎怪物提升支配率，只不过现在不再用王宇则自己出手了，他自己悠哉的在一边喝着茶。当支配率达到100%之后，这个新的传送门变得更大了，变成了附属传送门。选择谁来当这个管理员呢？看向了候补1号夏米尔，又看向了候补2号无头骑士。传送门升级之后，他也有了神智，可以开始说话。主人只要您下命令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还有那候补3号，一头巨大狮就飞到王宇则的面前，这是传送门的 BOSS 狮鹫王，没想到他居然是个嘤嘤怪，朝着王宇则蹭去，只是他还无法与王宇则沟通罢了，好像只能选择前2个了。而一旁的古王看着这一幕笑开了花，不管是谁来当这个副传送门的管理员，级别都比我低，如果那几个天使加入我的麾下，也能出一口恶气了。陈氏好期待啊！不过最终结果令古王顿感意外了。夏米尔说道，你不必伤心，这可是主人的决定，不管怎么样你能当这个副管理员已经很好了。而管理员则是被王宇则定为了老爷子。在 M 国的正义联盟大厦内，迪恩斯看着手机里面的消息，简直难以置信。你真的可以随意制造传送门？拉斯，你到底是什么神圣？拉斯笑道，这个问题很无聊，只要双方目的一致不就可以了吗？迪恩斯点了一根烟，是我失礼了，不管他是谁，
只要这个人能帮上我的忙就可以了。拉斯邪恶地笑道：迪恩斯，你不必担心，这只是前菜罢了，真正的主菜才刚刚准备上桌。在传送门内部，老爷子作为新的管理员，他发现了许多新功能。这是传送门的地图，他发现传送门内有3座矿脉，虽然对现在的王宇泽来说不值得一提，不过对于老爷子还是有很大的作用，而且还有免费的工人。除了罗杰斯在建造的金字塔，剩下的地方老爷子建议王宇泽建造监狱和狩猎场。监狱可以关押未来抓获的敌人，而狩猎场可以用来锻炼自己的盟友，甚至还能收点好处。我们慢慢来吧。而在一旁的古王更是伤心了，老爷子真是有能力啊！王宇泽的传送门升级之后，传送门内的怪物变强了，出现了不同的兵种，甚至还出现了几个无头骑士。为了区分他们，又到了取名字的环节。那个最先出现的无头骑士，王宇泽给他取名为哈尔。没想到王宇泽的话音刚落，那个无头骑士居然长出了脑袋，无头骑士变为恶魔。恭喜您拥有了骑士团！哈尔带领其他无头骑士当即跪下，属下愿永远追随您。王宇泽很是震惊，没想到这次自己居然创造了恶魔，就连鹿也很是惊讶。你到底做了什么？不行，我得好好查一下了。你使用一下自己的魔眼。当王宇泽努力看向哈尔的本质，鼻血直接喷了出来，然后直挺挺地倒了下去。埃尔马上化为人形抱住王宇泽，主人你快醒醒啊！顿时传送门内慌乱起来，快点护卫主人，不能出现半点差池。7天之后，王宇泽终于醒了过来，探向头顶的帐篷。这是那里，埃尔说道，我们在临时营帐。王宇泽想坐起来，却发现自己动不了了，鹿居然可以悬浮在空中。他说道，没想到你调用魔眼的时候，体内剩余的生命之力和死亡之力发生了冲突。王宇泽艰难地坐了起来，怪不得现在我体内翻江倒海呢。不过他也发现了周围的异常，这是什么情况？鹿说道，他们在你不省人事的时候一直陪在你的身边。王宇则笑道，多谢了，不过也没必要这样吧。全体解散。在无头骑士、天使等眷属解散之后，鹿说道，这次生命之力和死亡之力爆炸的位置有点问题，你自己使用魔眼看吧。王宇则问道，我在晕倒怎么办？鹿说道，不会了，你放心看吧。不过王宇则并没有发现什么，你看不到自己的模样，不如让艾尔变成圣剑，用它健身查看吧。当艾尔变成圣剑回到王宇泽的手上，他惊奇地发现自己有一只眼睛变成了灰色。虽然魔眼发生了变化，但王宇泽也只能慢慢摸索了。他来到罗杰斯的面前，听说你找我呀？罗杰斯跪在王宇泽的面前，请您给我一个机会，我想找迪恩斯报仇。王宇泽觉得古王调教的不错啊，他的仇恨已经转移到迪恩斯身上了。但是你这个废物能做什么呢？罗杰斯抓紧王宇泽的衣服，我重新升级就可以了。不过王宇泽发动魔眼，他已经知道罗杰斯的本源被当初的圣剑烙印破坏了，他已经不可能再升级了。罗杰斯急忙说道，我可以告诉你迪恩斯的情报啊，这样你就可以轻松扳倒他。可是王宇泽直接推开了他，这个方法倒是可以，不过我不相信你的话。不过看着罗杰斯那落寞的神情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不过你要付出一切。罗杰斯高兴起来，没想到王宇泽却是一剑将他拦腰斩断。鹿发动了同类相识，这样他才可以真正的听从命运。不过现在罗杰斯已经不重要了。没想到哈尔和3名天使跟在王宇泽的身后，他们居然想跟着王宇泽去往现实世界。哈尔说道，作为骑士，我们应该随时侍奉主人。王宇泽顿时头疼不已，难道你们不相信鹿和艾尔能保护好我吗？虽然哈尔作为王宇泽创造的恶魔，他不知道鹿的身份，但他已经觉得鹿很是可怕。而天使也知道了艾尔作为天使之王，那可是自己的前上司，于是才放下心来，让王宇泽自己走出了传送门。当王宇泽走出自家地下室，看到天空中居然下起了鹅毛大雪，最近都待在地下室，时间过得好快啊！就在王宇泽感叹人生之际，妹妹凌云抱着凋零走了过来，看着那可爱的凋零，哥哥你能不能别玩失踪啊？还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王宇泽接过凋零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凌云说道，今天是圣诞节，哥哥不会连一起吃饭的女孩子都没有吧？我可是很担心你的终身大事。王宇泽反问道，那你呢？凌云大义凛然地说道，我可是学生，首要任务当然是学习了，我和妈妈今天都要出去吃饭，你也找个人和你过吧。王宇则表示怎么可能没有，这可把凌云震惊了，真的假的？就算有人找哥哥，我觉得你也会把天聊死。王宇则很是尴尬，这怎么可能？算了，你还是去忙你的吧。对了，上次我过圣诞节是什么时候啊？王宇则拿出手机联系了刘莹，约好了见面的时间和地点。正准备出门的时候，凌云问道，你不会穿这身就直接出去吧？看着他那寒酸的样子，你跟我来吧。一身帅气的王宇则来到约定的地点，我不会迟到了吧？都怪凌云那家伙使劲折腾。这时刘莹走了过来，那时尚的穿搭显得她更加漂亮了。王宇则的老脸直接就红了。王宇则急忙说道，上次在协会门口真是多谢你了。刘莹笑道，没关系，你不是要给家人买东西吗？我们先去百货店吧。刘莹带着王宇则走进了百货店，没想到里面居然有着金碧辉煌的店面。看着王宇则那惊讶的表情，这里是 VIP 专区，只有富豪和执法者才能进来。看着展台上的东西，这些道具普通人也能使用，所以价格有点昂贵，要不我们换一家？王宇则笑道，没事，我只是不知道该选什么。刘莹指向一边，那是我推荐的店铺，豪尔萨。王宇则走进店铺，这不是名牌吗？刘莹说道，原本他们一年才做几件商品，没想到最近店铺有了大量货物。王宇则看着展柜中的道具，这不就是老爷子的作品吗？怪不得老爷子有那么多名贵跑车。在王宇则选好礼物之后，他们两个来到了饭店。刘莹拿出手机拍照打卡，这里的食物不错啊，你平时经常来吗？王宇则说道，这是我朋友推荐的，自己吃了一块牛排，很不错，
下次我带家人一起过来吃。在吃完晚餐之后，刘莹问道：“你有什么兴趣爱好吗？”王宇则仔细想了一下，我好像没有什么太喜欢的东西。刘莹说道：“我感觉你好特别爱，您不用在意我说的，是我喝多了。”听到刘莹的话，王宇则这才意识到自己一直以来都没有为自己而活。刘莹看到王宇则沉默了，宇则哥，你不要误会，之前听父亲说过你的事，而且我今晚喝多了，不小心说错了话。王宇则笑道：“谢谢你关心我。”刘莹害羞地问道：“那宇则哥明天有时间吗？我们一起去看电影吧。”可他的话音刚落，饭店外传来呼救声，没想到特殊传送门居然出现在市中心，虽然没有造成什么伤亡，但是王宇则的圣诞夜被毁了。协会的成员说道：“谢谢各位执法者的帮助，作为奖励，我们将通过抽奖的方式决定传送门的攻略权。”王宇则看向自己的手表，精英执法者就算不参加抽奖，也可以直接进入攻略名单。刘莹看到王宇则那块老旧的手表，就在他想要询问的时候，程鹏穿着圣诞服装走了过来，突然发生情况，我连换衣服的时间都没有。悄悄靠近王宇则，没想到今天你出来约会了，不愧是我的偶像。王宇则和刘莹打算各自回家，程鹏又追了上来，您怎么关机了？王宇则说道：“可能是没电了。”怎么了？程鹏喘息着说道：“刚刚得到消息，传送门的判定等级出来了，这个传送门被判为未知，危险程度在 S 级之上。”看着那奢侈的名牌礼物，妹妹凌云夸张地流下了眼泪，这真是给在下的吗？王宇则看着妹妹那副表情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妈妈看着桌子上的礼物，这些东西很贵重吧？而且泰隆先生也给我买了同样品牌的东西，是让我情何以堪啊？王宇则笑道：“您只要请他吃顿饭就好了。”王宇则回到自己的房间，往往 S 级传送门的出现都会带来腥风血雨，而这次居然出现了未知等级的特殊传送门，肯定十分危险。王宇则问道：“陆，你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吗？”陆表示他有些猜测，不过也要去验证一番才行。我先和艾尔商量一下，你先睡觉吧。王宇则表示自己那里有心情休息。陆则表示总不能一晚上的时间就发生天翻地覆的事情吧。于是王宇则便放松了下来。第二天，特殊传送门的事情已经传遍网络。看着电视新闻的王宇则突然想到一件事，他急忙走出客厅：“程鹏，你来我家接我一下。”没想到程鹏那家伙已经到他家楼下了。在前往传送门的路上，王宇则表示自己要去确认一件事。来到传送门的附近，这里已经停满坦克，被列为了军事禁区。不过王宇则依然轻松走了过去，他使用魔眼看向那座传送门。陆，你能看出什么吗？陆表示自己猜对了。得到陆的消息之后，王宇则急忙问道：“程鹏，你知道其他的传送门在那吗？我们过去确认一下。”程鹏放下电话：“可是协会长在找你啊。”王宇则却表示传送门这件事很重要，我必须去确认一下。而在协会的会议室中，几名佣兵坐在会议桌上，第11名佣兵怎么还不来啊？傍晚，王宇则和程鹏终于回到协会门口。程鹏表示完蛋了，那些人肯定生气了，明明是早上就通知过来开会的。王宇则笑道：“我不是已经打电话跟协会长说了吗？不必担心。”程鹏沮丧地说道：“您不知道职场的残酷。算了，这次您是以佣兵身份参加这次会议，这次还要隐瞒身份吗？面具我带来了。”王宇则说道：“我不想隐瞒身份了。”可是当王宇则靠近那个会议室，他感受到了强大的魔力气息。当他走入之后，众人齐齐看了过来。协会长笑道：“你终于来了。”刘昊天示意王宇则坐在他身边：“你怎么迟到了那么久？”王宇则尴尬地说道：“有点事情耽搁了。”对面的小孩问道：“你的称号叫什么呀？”王宇则看着他那副学生装扮，这孩子是谁？最讨厌别人问我那个问题了。使用魔眼查看他的魔力，没想到他居然很是强大。这个会议室里藏龙卧虎啊！国内10大工会，地院工会的会长方地院说道：“没想到今天会遇到第11位佣兵，这里加上吴泰龙和协会长，一共才有7人，除开魔王郑雅莲没来，还有3个人没到场。”协会长说道：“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开会。我这次召集大家过来，是因为我国境内出现了5座特殊传送门。”方地院问道：“如果您要攻略传送门，不是应该召集10大工会的成员吗？”虽然方地院是佣兵，但他并不想让其他佣兵参加攻略，毕竟10大工会本就是一体的。刘昊天说道：“现在不是勾心斗角的时候，方地院会长应该知道这次的情况很特殊。”通过一番讨论之后，协会长决定派出先遣队去调查，其中有一对双胞胎姐妹表示她们愿意去。王宇则通过魔眼观察他们的魔力仅次于协会长，同时那个小屁孩也举手了。王宇则和刘昊天自然不会缺席，最终方地院也加入了进来，这样5人调查小队就凑齐了。协会长看到人员凑齐之后，刚想宣布散会，王宇则举手说道：“我今天调查了国内的全部特殊传送门，过程中我调用了自己的特殊天赋，这些不方便告诉你，不过我可以肯定的告诉你们，我靠近他后感应到了恶魔。”众人都是一惊，明显他们也知道恶魔的事情。方地院问道：“你是说这次特殊传送门的出现与恶魔有关吗？”王宇则说道：“我估计全世界出现的传送门都是恶魔的领地，传送门是被恶魔废弃的领地，而特殊传送门则是为被废弃的领地，那里面住着比魔塔守护者还要强大的恶魔领主。”待到商业好了之后，其他的佣兵都起身离去。王宇则顿时觉得开会好累啊，但却没有丝毫的进展，最终变成了一个人负责一个传送门。王宇则还失去了进入传送门的机会。王宇则向陆问道：“独自前往真的没关系吗？”陆骂道：“你刚才是睡着了吗？”那个老头子说了，与其让一群乌合之众前去，不如让一名精英负责。之所以王宇则被换了下来，是因为吴泰龙阻拦了他。明天你带好行李来协会找我，到时候我跟你解释。当王宇则走出会议室，没想到刘昊天在等着他，是不是不甘心？要不咱们喝一杯？王宇则笑道：“你这个大忙人今天居然转性了。”刘昊天说道：“
这次的委托跟平常不一样，我心里也没底。王宇则便答应了下来，同时把程鹏也叫上了。三人来到餐厅，几杯酒下肚，三人就活络了起来。程鹏好奇地问道：“你们二人是怎么认识的？”刘昊天笑道：“他之前做过新手教导，每天皱着的眉头，感觉就像天要塌了一样。那时候刘昊天亲自教导王宇则，看着辛苦杀怪的王宇则，你怎么还没有升级啊？”他思考了好一会也没有答案，最后弯腰说道：“明天之后我很难再来指导你了。”虽然之后刘昊天隔一段时间还是来看一下王宇则，但王宇则自己并不喜欢自己的状态，他是来显示自己的优越性嘛。直到某一天，王宇则告诉吴泰龙，他不想再做执法者了。感觉一身轻松的王宇则回到当初的家，没想到刘昊天找了过来，他领着刘昊天走出家门。你不觉得招呼都不打找过来是件很没礼貌的事情吗？刘昊天说道。不好意思，因为你不接电话，就只能找了过来。王宇则说道。你找我什么事？提前跟你说一下，我今天开始决定不当执法者了。没想到刘昊天拿出一摞资料，这是我花了1周从国外找来关于升级的资料。王宇则很是好奇，你为什么跟我说这些？刘昊天说道。我不擅长安慰人，所以只能帮你找来这些资料，希望你不要放弃。还有就是我的小算盘，我希望拥有未知可能的特殊执法者站在我这一边。就是这样，王宇则被刘昊天忽悠，最终成长到了现在。其中王宇则可是在一级徘徊了5年，当全世界都在认为王宇则无法升级，他身边只有刘昊天支持他。王宇则看着笑道：“这么大的人情，我还你不就行了吗？比如救你一命。”刘昊天笑道：“看蛮牛的。”2天后的康川国际机场，在一片聚光灯下，王宇则和吴泰龙走进机场，他要和吴泰龙去往 M 国参加会议，讨论这次特殊传送门的事情。王宇则走在这闪光灯下，整个人都懵逼了。吴泰龙站在记者面前，我们此次去总协会，会讨论传送门事情，我们将拿出解决方案，还请国民们不要担心。记者们问道：“您旁边的男士是谁？是一同参加会议的协会成员吗？”吴泰龙说道：“这是前不久公布的新精英执法者，代号狼牙棒。”王宇则直接就懵逼了，这是什么？王宇则头晕目眩地走向飞机，这次他可是够出名了。眼看要走上飞机，王宇则脱去了鞋子。吴泰龙好奇问道：“你为什么要脱鞋啊？”王宇则问道：“坐飞机不要脱鞋吗？”王宇则来到 M 国酒店，他看着与妹妹凌云的聊天，他居然敢骗我，等我回去就把你大卸8块。他仔细感应，这座酒店内有受到强大的气息，难道是全世界的强者都聚集在这里了吗？艾尔变为人身，主人有何吩咐？王宇则说道：“没有什么事，只是想到你都得到肉身了，就出来透透气。你的翅膀太显眼了，能收起来吗？”艾尔直接摇身一变，身上穿了一套骑士服。王宇则看着艾尔的服装，等会我们去逛逛街，给你买点衣服。在一座特殊传送门内，刘昊天轻松躲过一只螳螂的攻击，轻轻一跺脚，出现大量冰块将其冻住。看到蔓延4周的冰块，我真不适合潜入工作啊！他往前走去，一个巨大的深坑出现在他面前，他感觉地下气息不同寻常，先回去汇报吧。没想到坑中飞出无数蛛丝，他们迅速将刘昊天缠绕。刘昊天幻化出一把冰刀，轻松将这些蛛丝斩碎。我就算再疲惫，也不会怕这些雕虫小技。却没想到深坑中飞出更多蛛丝，一瞬间将刘昊天牢牢困住，更是捂住了他的口鼻。他顿时使不上劲来，直接被蛛丝拉进了深坑。在 M 国的酒店内，程鹏也跟了过来，他为了给王宇则一个惊喜，特地准备了一个隐藏气息的项链。看到王宇则出来之后，王宇则先生，你没想到吧？可是王宇则并没有多少惊讶，你怎么来了？而程鹏则是死死盯住了穿着可爱衣服的艾尔，这是你的女儿吗？王宇则带着可爱的艾尔和程鹏一起来到了酒店的餐厅。程鹏好奇地问道：“这个孩子就是那个黑影吗？犬能化为人形，真是太神奇了。”而且程鹏丝毫感受不到艾尔身上的魔力，或许这是机制的问题吧。程鹏靠近王宇则，悄悄说道：“你应该感觉到了吧？这里到处都是怪物，所有人都是全球屈指可数的强者。”陆提醒道：“你别想激活魔眼，这帮人当中或许有人能察觉到。”程鹏左顾右盼，这么多强者聚集一堂，真是不可多见。那个人是中东的超级执法者，代号石油王。那个是超级执法者素歌屋。就在王宇则观察众人的时候，一个高大男子走了进来，他的身上散发出不同寻常的魔力，虽然不知道他的具体实力，但应该和魔王一个等级的强者。他看向王宇则的方向，整个人散发出金色的光芒，这股气势直接压得程鹏都喘不过气来。王宇则也释放自己的魔力，和男子的魔力进行对撞。男子说道：“很不错哦。”王宇则站了起来：“你这是挑衅吗？”艾尔说道：“大胆，竟敢对主人无礼！”他直接捏碎手中的水杯，他要爆发了。男子大喊道：“为什么圣女大人会和散发恶魔气息的人在一起？”王宇则和艾尔明显一愣：“艾尔，你是圣女吗？”艾尔无辜地摇摇头。王宇则虽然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不过他应该感受到什么了。一个老者走了进来：“米卡尔，住口！”名叫米卡尔的男子看到来人，直接跪下参见教皇大人。这个老者居然是教皇。陆说道：“这个老者的实力不比场中的任何人差。”吴泰龙也走了进来，什么情况？王宇则看到吴泰龙之后，你怎么和教皇在一起？吴泰龙笑道：“我毕竟是国家代表，和教皇在一起很正常吧？”看向跪在教皇面前的米卡尔，整个人散发出恐怖的威压，场中的人都是一惊。米卡尔指着吴泰龙说道：“教皇大人，此人是……”还没等米卡尔说完，教皇大声阻止了他：“我都说了，开会前别惹是生非，居然还敢对他国贵宾指手画脚。”他又指向王宇则：“教皇大人，你难道感觉不到吗？他身上的恶魔是……”教皇再一次阻止了他。会议之前必须禁足反省，这是命令。
米卡尔最终只得黑着脸离开了。王宇则完全不知道是怎么一回事，看向艾尔，没想到艾尔低声念着米卡尔，然后整个人倒在餐桌上。王宇则急忙把他抱了起来，然后把他抱回了房间。艾尔突然昏迷，肯定和那个米卡尔有关。陆说道，他从那个人的身上察觉到了天使的气息。王宇则看向吴泰隆问道，那个米卡尔是何方神圣？吴泰隆说道，具体身份我也不清楚，不过他是巴蒂教国最顶级的执法者。吴泰隆告诉米卡尔的情况之后，他便离开了王宇泽的房间。他明天还要参加会议，吩咐王宇泽明天不要闹事。第二天，王宇泽来到会议的休息室，吴泰隆再次叮嘱，这里面都是这次陪同过来的超级执法者，你可千万不要闹事。王宇泽走进休息室，他看到了几个熟悉面孔，一个长须大汉走了过来，年轻人，你很特别，是有特殊能力吗？还是单纯的比我强？王宇泽还是第一次碰到探查不到任何气息的人。长须汉子握住王宇泽的手，我叫陶健，来自华国，代号美髯公。王宇泽正经地说道，我叫王宇泽，来自新柏，代号狼牙棒。这个美髯公可是华国家喻户晓的超级执法者。布尔哈特说道，胡子真帅，要不主人也留一个。这时素歌舞走了过来，我们昨天在酒吧见过，就连石油王也走过来跟王宇泽打招呼。王宇泽看到众人纷纷和自己握手，大家都这么友善吗？怒骂道，傻瓜，他们是昨天见识到了你的实力。王宇泽一一和他们握手，没想到那个米卡尔又阴魂不散地问道，圣女在哪？只是碍于教皇的面子罢了，我今天不会跟你闹事。可是当他从王宇泽身边走过，没想到王宇泽散发出了恐怖的杀气，吓得米卡尔急忙转身，而王宇泽则是看着门口笑道，终于见面了迪恩斯。两人的气息疯狂的碰撞，这可把在场的众人吓坏了。迪恩斯问道，你是怎么在短期内变得那么强的？王宇泽笑道，罗杰斯的那件事很遗憾，还有你的脚好帅啊。迪恩斯顿时气坏了，你这家伙。这时一名协会成员喊道，狼牙棒先生在吗？协会大人叫你，希望您赶快前往会议室。王宇泽走迪恩斯的身边走过，算你走运。王宇则向外走去，突然感觉到迪恩斯身边的男子有着恶魔的气息。陆说道，他是个恶魔，为什么迪恩斯会跟恶魔在一起？王宇则带着疑问走进会议室，他站在大厅中，总感觉自己像是个罪人一般。坐在中央的初代5大执法者血帝问道，狼牙棒，你可知道我们为何叫你来？王宇则小心地说道，我不知道。顿时会议室一片寂静。血帝说道，我们之所以叫你来，是听说你知道了些内幕。王宇则看到吴泰隆点头之后，你应该听说了，此次传送门事件当时我就在现场，也调查了新柏的其他传送门，发现了个事情，这些传送门的背后可能是安德拉斯，不过他肯定有帮凶。欧洲理事会会长宙斯骂道，胡说八道，你的意思是传送门是人能操控的吗？王宇则淡定地说道，您就这么确信吗？您知道所有执法者的能力吗？谢帝说道。宙斯坐下，此人说的有道理，你的根据是什么？王宇则说道，我不方便透露我的特殊天赋，另外我还要澄清，犯人不是人类，对方应该是恶魔。可当王宇则说出恶魔的时候，没有看到有任何人惊讶，而且血帝作为北美代表，正是他带着迪恩斯来的，他不可能不知道迪恩斯身边的人就是恶魔，这群人早就默许了恶魔的存在。王宇则和吴泰隆回到酒店，吴泰隆很是好奇，我还是第一次看到你这么激动，是因为迪恩斯吗？王宇则表示自己很不理解。吴泰隆问道，是因为迪恩斯带来的那个恶魔吗？王宇则一愣，你也早就知道了吗？吴泰隆坐在王宇则的床上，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但并非所有恶魔都是敌人，魔王不就跟恶魔在一起吗？我最近听说恶魔也是一群可怜人，他们原本是地狱的掌权者，但魔塔和地狱合并后就被边缘化了，他们的权力被剥夺，所有部分恶魔投靠了人类，各国领导人默许了能成为助力的恶魔，为他们提供庇护所。当他看向王宇则的时候，王宇则已经被系统的惩罚弄晕了。第二天，王宇则从自己的床上醒来，这一幕又是那么的熟悉。艾尔坐在王宇则的床前，艾尔，你也醒了？艾尔说道，对不起让你担心了。王宇则说道，你晕倒的原因以后再告诉我吧，我怕又被莫名其妙的惩罚了，光是听到情报就有这么大的杀伤力，这也太变态了。艾尔说道，想要被惩罚也要满足3个条件，首先是听者要对情报好奇，第二是听者拥有足够的潜力，往后有机会获得情报，第三是对说者没有任何敌意，任何一个条件不满足，惩罚也不会生效。王宇则从床上坐了起来，现在是几点了？看到吴泰隆的消息之后，今天的会议已经开始了，他要去处理一下自己的事情了。既然见到了迪恩斯，就这么回去了实在太可惜了，他准备去正义联盟做些安排。布尔哈特吸收传送门之后，出现了一个新的能力，可以开启2个固定的传送门，只要在北美开启一个传送门，他就可以自由来往于北美了。于是他悄悄来到正义联盟附近的厕所，因为入侵顶级工会的难度太高了，于是他打算另辟蹊径，整个人元素化成水流进管道中。王宇则来到正义联盟下方的下水道，王宇则开启了自己的传送门，老爷子从中走了出来，麻烦你隐藏这座传送门。老爷子笑道，放心吧，实在不行把小豪叫过来帮忙。王宇则回到公共厕所，正事总算搞定了。一个不合时宜的话音响起，你去哪了呀？王宇则急忙将路和艾尔切换成常见。米卡尔出现在王宇则的面前，离得这么近，王宇则都没有察觉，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跟踪我的？我干的事情都被他发现了吗？既然如此，只能动手了。米卡尔笑道，杀气这么重，是打算杀人灭口吗？不愧是恶魔的走狗，别那么紧张，我不是来打架的。王宇则质问道，
你一直在跟踪我吗？米卡尔说道。你误会了，我没跟踪你，只是正好来正义联盟有事，跟你一样。王宇泽很是惊讶，难道他都发现了吗？陆说道，直接杀了吧。王宇泽爆发出恐怖杀气。米卡尔笑道，我没打算和你动手，具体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，不过看你这反应，貌似动机不纯。王宇泽身上的杀气满满消散。米卡尔说道，我刚刚也说了来这办事。王宇泽问道，是因为圣剑吗？米卡尔直接炸毛了，你居然连这个都知道，还把恶魔带过来。王宇泽感受着米卡尔的杀气，你这种层次应该知道，有些恶魔也是恶魔的援军吧？米卡尔的杀气更盛了，你这是在挑衅我吗？你不知道我们巴蒂帝国是被恶魔灭国的吗？王宇泽表示自己很无辜。米卡尔直接长出6双翅膀。王宇泽看到这一幕，这家伙居然是天使，难道他比魔王还强吗？在酒店中，吴泰龙在拨打王宇泽的电话，宇泽到底去哪了？着急要回国呢。米卡尔一瞬间来到王宇泽的面前，两个轰然撞在一起。王宇泽说道，你不是说自己不想打吗？甚至还在这么显眼的对方闹出那么大动静，你到底是在想什么？米卡尔笑道，这里已经被结界覆盖了，也就是说谁也不会妨碍我们了。当米卡尔再次攻击而来，王宇则使用了布尔哈特的反伤，他也趁机飞到了空中。米卡尔嘲笑道，你都没有翅膀，飞在空中不就是待宰的羔羊吗？布尔哈特开启传送门，王宇则借力冲向米卡尔，刚才恶魔的事情是个误会。米卡尔笑道，我知道，因为你身上没有散发任何恶意，我不过只是单纯想和你打一架罢了。两人在激烈的碰撞之后退到一边，貌似不会动真格的了。他的目的好像是为了试探什么。市中心突然出现特殊传送门，军队已经将附近团团包围。青龙工会会长李文龙吩咐作战概要，先斗部队由我们战力最强的青龙工会负责，等我们清理不确定因素之后，卡因工会和乌花工会再一次进入内。王宇则觉得这样安排很合理，但还是太慢了。既然连王昊天这种战力的人都没能逃出来，对方肯定不会给我们任何喘息机会。此刻他肯定命悬一线了。李文龙突然盯住王宇泽，希望你不是个累赘。王宇泽也瞪了回去，你是看不起谁呢？程鹏说道，不用太在意，他虽然有些刻薄，但绝不是坏人。想到最近这么出风头，泰龙哥我可得好好谢谢你啊。于是李文龙带着他们工会的人进入了传送门。虽然王宇泽觉得这样很是合理，可是昊天可能等不了了，看来只能单独行动。还好上次围剿正义联盟的时候，与卡因工会的副会长有过交情，布花工会那边也是刘莹当会长。等了20分钟之后，王宇则和他们一起进入传送门。可当他们穿过传送门之后，里面遍地都是执法者的尸体，死伤惨重。若提醒王宇则保持警惕，这道传送门是巴尔大恶魔级别的领地。王宇则可是记得巴尔在72位恶魔中排名第一，岂不是迄今为止的传送门都不能和他相比？陆进行解释，这个传送门还没有和这个世界完全连接，他还是徒有虚名，不过也不能掉以轻心。卡因工会的人看着这副惨况，幸好先进来的是青龙工会，我们朝着他们的方向前进吧。众人在峡谷中前行，一个老者拍了拍王宇泽，你就是刘英魂牵梦绕的小伙吧？听他经常提到你，所以我一直想见见。刘英红着脸喊了声奶奶。宇泽哥啊，这都是误会，奶奶她经常喜欢开玩笑，还请您不要太在意。刘莹的奶奶作为雾花工会的顾问，她看向了王宇泽手中的路，虽然我很想再和你多聊一下，但现在不是时候了。他的话音刚落，无数的怪物冲前方冲了出来，所有人做好战斗准备，坦克去前面。众多坦克们将盾牌插入地下，升起道道防御，无数的怪物撞击在防御墙之上，而飞行怪物则是越过了防御，地上的法师们则是使用魔法弓箭进行攻击。王宇泽也加入了战斗，只是一个瞬间，王宇泽从众人之间穿过，无数的怪物都被干掉了。他爬上山崖，看向源源不断冲来的怪物，虽然这些怪物实力一般，但这样下去大家的魔力都会被耗尽的。这时一道金色闪电落在场中，只见米卡尔漂浮在空中，我来帮你了。而王宇泽则是不怀好意地看向他，这可真是天上掉馅饼啊。李文龙问道。王宇泽执法者，那人是谁？王宇泽说道，他是巴蒂斯教国的援军，人品不知道怎么样，但是实力挺强的。王宇泽看向刘莹，接下来我要单独行动了。听到这话，他急忙阻止，这也太危险了。可是再这样下去，昊天可能等不及了。卡因工会副会长童俊也是劝说，很感激你担心会长安危，但是单独行动真的太危险了，只要不是一个人行动就行了吧。王宇则执行米卡尔，我会带着他一起去。而在击杀怪物的米卡尔左看右看，顿时有种不祥的预感，没给其他人继续劝说的机会。王宇则直接高高跃起，龟五路和艾尔光明和黑暗两种力量疯狂翻涌，随着王宇泽的麾下，直接在前方造成了100米长的通道。米卡尔转身准备出发，王宇泽问道，虽然钱多啊，但是掉落的水晶不能不捡吧？米卡尔说道，你不是很急吗？还有空捡这些？王宇则表示很快的。他开启自己的传送门，无数的骷髅从中走出捡起水晶，这可把米卡尔吓坏了。同时拥有恶魔之力和神圣之力就算了，还能制造传送门，这家伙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两人来到王昊天坠落的大洞，就是这里吗？路表示这里连接了其他空间。王宇则用剑刻下标记之后，两人就跳了下去，已进入波蒂斯领地，开启领地战。王宇则看向米卡尔，你能听到系统声音吗？米卡尔很是疑惑，什么系统声音？路进行解释，主人和这家伙的立场不一样的，您拥有自己的领地，所以才能听到。这居然是波蒂斯的领地，他可是不亚于那个的存在。他当初仅靠战力就登上了排位。米卡尔看到王宇则在那里嘟嘟囔囔，我们出发吧。
可没走几步之后，王宇则突然头痛欲裂。陆进行科普，这里恶魔之力强盛，他体内的平衡被打破了。过了一会，王宇则调整了一下状态，便站了起来，他的眼睛也变了颜色，看着米卡尔那好奇的眼神。王宇则急忙解释这是自己的美瞳。米卡尔反问道：“你真当我是四肢发达的傻子吗？”就在青龙公会艰难奋战之际，龙国的超级执法者陶剑来了。看到青龙公会许多成员负伤，你们应该和王宇则执法者一起走更稳妥一点吧。李文龙叹息一声：“我没心思带些累赘。”陶剑心中十分纳闷，但也没有说什么。李文龙随即吩咐：“做好准备，10分钟之后出发。”他可不想和一个靠着协会的狂妄小孩来跟他分战果。而在波蒂斯领域中的王宇泽和米卡尔，你那不是美瞳，而是恶魔之眼吧？你这家伙越来越摸不透了。这个方向正确吗？你就一点不犹豫？王宇泽表示自己能感受到昊天的气息就在前方，他施展神速朝前面冲去，而米卡尔也不甘落后，奋力的追击。王宇泽跑了一会，突然停下，在他的前面出现无数的茧，感受到刘昊天就在里边。王宇泽将陆和艾尔切换形态，他要上了。陆急忙阻止，这里面可是波蒂斯的老巢，里面布满了机关和陷阱，你不要忘我刚才的系统语音。王宇泽随即向前方大喊：“波蒂斯，我正式向你宣战！”王宇泽和米卡尔直接就被传送了。而在洞穴上方，青龙公会和凯因公会的人碰面了，在人群中没有发现王宇泽，他就这么快战死了吗？这时有人发现王宇泽留下的印记，他是先下去了吗？独断专行的家伙真令人反感。陶坚问道：“你说的那个人是狼牙棒吗？”李文龙好奇地问道：“你认识那个累赘吗？他可不会因为王宇泽的提示就贸然跳下去。”刘英还想上前争论一下，却被他奶奶拉住了。就在这时，领地战开启，众人都被传送来到一个新的空间。在这里，他们遇到了王宇泽。陆进行介绍，这可是为了避免领地受损开辟的专属战场。刘英看到王宇泽很是高兴，而李文龙则是质问道：“王宇泽身边的人是谁？气息很强吗？看来是他抱的大腿。”大声呵斥：“单独行动的罪责等会再跟你算。现在由我们青龙公会当主力进行领地战。”他的话音刚落，一大片怪物出现在视野的尽头。你们公会可能不太够吧？李文龙顿时压力大增，这少说也有500-600只，再加上3只军团长级别的，毫无胜算啊！王宇则喊道：“麻烦你们让下道。”他直接开启了自己的传送门，从天空中飞出施救，从众人的面前走过无头骑士，最后亡灵法师压轴出场。看到这密密麻麻的军队，这不是在做梦吗？艾尔也变成天使形态。王宇则宣布战斗开始吧。随着王宇则宣布战斗开始，骷髅士兵便和螳螂怪们战斗在一起。李文龙不肯服说：“我们绝不做打杂的活。”带领青龙公会的成员们也发起了冲锋。这时艾尔展开自己的翅膀：“米卡尔，你应该不会妨碍我吧？”米卡尔弯腰行礼：“当然了，圣女大人。”艾尔看了一眼他：“别叫我圣女，我有主人赐予的名字艾尔，我只是在执行主人的命令，想帮忙的话随你。”他瞬间朝着怪物冲去，他只是一剑挥过，一只军团长级的怪物就被斩断了利爪，然后将手中圣剑举起，粗壮的金色雷霆就击打在怪物群中。陶剑很是震惊，这是天使吗？这下你应该相信了吧？他可以操控天使和恶魔。陶剑还想对李文龙说教一下，没想到他居然泛起花痴。陶剑也是久违的体会到了累赘的感觉。随着米卡尔的帮助，艾尔开始大杀四方，亡灵法师顿时压力大增，这也太嚣张了！吩咐骷髅们快点撤退，这些力量对我们十分克制。艾尔再次打下一道闪电，没想到这次居然被军团长级别的螳螂怪挡开了。这时底下的怪物继续朝着公会成员们冲去，大家做好准备，他们要来了。艾尔见到怪物们朝着王宇泽冲去，谁允许你们靠近主人的？只是一瞬间就斩杀掉无数怪物。就在艾尔松懈的时候，军团级螳螂怪的利爪攻击而来，公会的成员们也在奋力战斗，可是他们很快发现这些螳螂怪们对他们不感兴趣。陶剑马上反应过来，保护狼牙棒，对方的目标是他。原本以为这只是跟怪物们的战斗，所谓领地战本质上是指挥之间的厮杀，既然召唤兽众多，对方肯定想擒贼先擒王。可是随着王宇泽挥动手中的鹿，天空中的怪物都被瞬间斩杀了。陆询问道：“主人，你为什么一直不用死亡之力呢？弄得我比艾尔弱一样。”王宇泽看向鹿：“你可是我的秘密武器，艾尔也快到极限了，我们该上了。”王宇则穿过人群冲入怪物群中，陶剑直接就震惊了，拥有战斗能力的召唤术师吗？李文龙也陷入震惊，青龙公会给我上，不能让别人瞧不起了。就在王宇则开始大杀四方之后，艾尔朝着王宇则飞了过来，我的力量快耗尽了，很难继续维持这个形态。在得到王宇则的允许之后，就变成了圣剑形态。与此同时，波蒂斯终于苏醒了，一道利爪瞬间朝着他刺来，没想到他根本挡不了，波蒂斯又射出无数尖刺，将空中的狮鹫们打得个措手不及。而地上的骷髅们倒是无所谓，只要王宇则还有魔力，他们都不会消亡。战局不容乐观啊！继续拖下去对王宇则没有好处，特别是公会成员们被米卡尔的圣之领域所保护，不知道他还能坚持多久。王宇则当即使用死亡之力朝着波蒂斯冲去，没想到只是刺出了一小个窟窿。陆说道：“没想到体积那么大还坚硬，如果他暴走这一带，就会被夷为平地。一旦传送门内的人类全灭，完全踢的波蒂斯就会出现市中心。”而王宇则体内黑暗之力暴涨，整个人喷出无数鲜血，体内平衡已经被打破，若再使用死亡之力可能会死。可是波蒂斯的利刺就要刺来，必须要想其他办法。讲到波蒂斯进入市区，妹妹和妈妈就会受到伤害。陆大喊：“
如果你没有任何胜算的话，就用力把我扎进你的身体。王宇泽最终将鹿插进自己的身体，与黑影魔的连接正在提升，特殊存在正在降临。在米卡尔快要坚持不住的时候，螳螂怪们急忙调转方向，向外逃去。而在波蒂斯的利刺之上，王宇泽怪异在蹲在那，连王座都沾不上的蝼蚁，竟敢在我面前上蹿下跳，跪地求饶吧！地狱之王回来了。此时的王宇泽脸上张满黑纹，头顶更是长出了2个犄角。李文龙看到王宇泽这副样子，恐怖的气息已经压得他浑身颤抖，无数的黑暗之力开始汇聚，波蒂斯的身体开始剧烈膨胀，发出剧烈的爆炸，将地面上的工会成员们都吹飞了。当陶剑降落之后，看向身边的众人，大家没事吧？可是当他看向前方，波蒂斯破茧而出，变成了一个巨大的螳螂。光是波蒂斯站在那里，讨伐队的成员们都站不住了。一旦他和王宇泽开打，社里的人都得死。不过也好，最起码能阻止那东西安然地离开传送门。波蒂斯高高举起利爪，然后猛然朝着王宇泽挥下，那剧烈的风压直接将地面的讨伐队压倒在地。而当利爪即将接触到王宇泽的时候，波蒂斯，你的警惕心是让狗吃了吗？他仅仅打了一个响指，波蒂斯的上半部身体就被轰飞了。下方的陶剑和李文龙完全懵逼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他们完全没有看到王宇泽是如何出手的。王宇泽看着波蒂斯的身体，有点小聪明啊，一瞬间就来到波蒂斯的巨大身体之上，扳住了一个缩小版的波蒂斯，以为用虚张声势就能逃掉吗？波蒂斯剧烈挣扎，要是知道你在这里，我绝对不会来的，我是被骗了，我把一切都告诉你，求你放了我。王宇泽笑道，没必要，我有办法知晓一切，唯一可惜的就是你太小了，只够塞牙缝，照我一命入息。可他的话还没有说完，王宇泽就张开血盆大口，使用技能同类相食，待将波蒂斯吃完之后，王宇泽提着刘昊天便从那巨大的身体上跳了下来，直接将他扔在地上。亡灵法师急忙跪下拜见小主人。王宇泽看了一眼亡灵法师的脑袋就爆了，小不死族竟敢如此称呼我，以为生命之河在传送门里面我就弄不死你吗？亡灵法师说道，您已经失去理智，请把身体还给大主人。艾尔凋零变成实体形态包围住王宇泽。鹿，请把身体还给主人吧。鹿捂住王宇泽的脸颊，你们还真是烦人啊，只是释放威压就将包围圈冲散。鹿很是震惊，没想到他居然留手了，那些胆敢敌视我的家伙不都是被我生动活剥了吗？这时王宇泽脸上的黑纹开始褪去，整个人摔倒在地。这时李文龙带着青龙工会的人包围上来，他必须被杀掉。就在王宇泽昏迷之际，李文龙带着他的队伍包围过来，必须趁他失去意识杀掉他，不然就没有机会了。你们没有看到他刚刚连自己的召唤兽都攻击了吗？死人活着绝对会成为祸害。美髯公陶剑也是面色凝重的看着，而艾尔大笑，你们的命都是主人救下的，却在这里忘恩负义，你们这帮人渣，这次我要杀光这些蝼蚁。艾尔展开天使之翼，绽放出无数道雷霆之力，众多强者震惊不已。当他们亲自面对艾尔，才知道他的恐怖。这时刘莹的奶奶越过众人来到艾尔的面前，人类，我不想对毫无敌意的人动手，不过你要继续靠近主人，照杀不误。刘莹的奶奶看了看王宇泽，你的主人再这么躺下去就真的死了，你拖得越久，他活下去的机会越小。王宇泽进入异世空间，鹿说道，这里是王者的世界，我会忘记今天回忆起的一切，你，我，还有……可是鹿还没有说完就掉线了。王宇泽从昏迷中醒了过来，刘莹的奶奶看着他，你醒了。王宇泽起身看了看自己的伤口，是你救了我吗？刘莹的奶奶说道，不是我救的，是你的手下和米卡尔。王宇泽看向身后的米卡尔，他身上的魔力已经低到了不可思议的地步，在自己昏迷的这段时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刘莹的奶奶转身离开，等这里尘埃落定你再来找我。当他走远之后，回头看了一眼，他就是王行的儿子吗？经过与米卡尔进行沟通，王宇泽才得知了他虚弱的原因。没想到米卡尔居然把自己的圣杯碎片给了王宇泽，只是他很搞不懂为什么刘莹的奶奶知道圣杯。原来在王宇泽昏迷的时候，刘莹的奶奶说服艾尔之后，将艾尔握在手中，他家要把艾尔也插进王宇泽的身体，同时还用到了米卡尔身上的圣杯碎片。那个老人到底是怎么知道圣杯碎片在我身上的？王宇泽也是第一次见到刘莹的奶奶。米卡尔对王宇泽更是好奇，迄今为止圣杯只对认可他，没想到王宇泽对圣杯的融合度比他还高。拥有魔眼代表你是恶魔，但你有同时能融合圣杯，你到底是什么存在？他也回答不了米卡尔的问题。看到讨伐队的成员在进入奖励房间，王宇泽触摸到波蒂斯的尖刺，系统提示响起，是否吸收传送门？但王宇泽将要进入传送门之际，李文龙和陶剑等人走了过来，他们都是深深的鞠了一躬，谢谢你救了我们，我代表青龙工会感谢。布尔哈特急忙提醒主人，你不要信他们，刚刚就是他们想要杀了你。王宇泽摆摆手说道，没必要那么隆重，我也只是为了攻略传送门而已，还请你们三缄其口，发生在这里的事情都请帮我保密。看着他们进入传送门，布尔哈特很是不满，主人你为什么要放他们进去啊？那帮人那么坏。王宇泽叹息一声，他总不能杀人灭口吧，况且对方可是有2名超级执法者，以他目前的状态也奈何不了他们。而在现实世界中，一群人在守卫传送门，突然传送门打开，攻略团队就从中走了出来。王宇泽回到工会总部，他还是没有从怪物口中问出绑架刘昊天是为了做什么。陆提醒王宇泽，你可以直接问他呀，在你昏迷的时候我已经吃了他，你
你直接黑影化就行了。而当王宇泽回到家中，他妹妹已经察觉出凋零不是普通的狗狗了，他应该就是执法者的召唤兽吧。他原本还想去教训王宇泽几句，不要老是说危险的地方，可当他推开王宇泽的房间，却看到王宇泽已经累倒在床上了。在王宇泽昏睡30多个小时之后，他被程鹏的电话给吵醒，于是急急忙忙的来到餐厅和程鹏、刘莹会面。这次攻略传送门塔因公会伤亡较大，正在和青龙公会一起举行葬礼。因为王宇泽的原因，这次他们还算通关了，但其他攻略团队还没有通关的消息。王宇泽当即就想到了吴泰龙。刘莹瞪了他一眼，你不会想去其他传送门吧？王宇泽急忙摆手，以他目前的状态，去了就是送人头啊。而刘昊天执法者虽然没有外伤，但还是无法恢复意识，不知道恶魔对他做了什么。陆说道，如果你想知道，直接问不就行了吗？当王宇泽回到家中后，便进入了自己的传送门。你们热火朝天，骷髅士兵和秃鹫们在建造一座恢宏的大厦。当他来到波蒂斯的尸体前，直接触摸波蒂斯的尸体之后，便赋予了波蒂斯黑翼，顿时巨大的尸体迅速缩小，最终变成如同人般大小，跪在王宇泽的面前。王宇泽虽然成功复活了波蒂斯，但还是很是气愤，他决定要好好教训他一番。很快波蒂斯就被王宇泽打得鼻青脸肿，缩在一团瑟瑟发抖。波蒂斯，我就不拐弯抹角了，安德拉斯到底是什么目的？波蒂斯毫无保留地说道，安德拉斯给我们出了一个主意，就是夺舍执法者的身体去侵略地球。路骂道，一派胡言，就算经历再长的时光，安德拉斯也不可能做到那种事情。波蒂斯解释道，这确实不是他能做到的，这一切都归功于拜农的遗产。路提醒王宇泽，这绝不是单纯的夺舍，就代表地球再也不能压制他们的实力，会导致他们能100%发挥实力。王宇泽很是好奇，地球还有魔王和李明浩那样的强者，你都被我打败了，那个机会的成功率不高吧？波蒂斯说道，我是不幸运遇到了主人，但是安德拉斯说过，人类当中有他的帮手，此人就在一个叫做北美这国家中。